香肠？什么是香肠？是一种吃食，很好吃，只有冬天才能做。乔小四很好心地给他解惑。对了，你们打仗时那些死了或者受伤的战马怎么处理的？自己的都埋了，敌军的都吃了，你怎么问起这个了？是不是有什么想法？我只是随便问问，马肉好不好吃？我还没有吃过呢。小四想吃，下次有我就给你留着。那多不好意思啊。没啥不好意思的，反正吃不完也坏了，最后还不是就扔了。啥？扔啊？傻呀，那可是肉啊，肉怎么能扔了呢？冬天还可以冻起来，多吃一段时间，夏天就不行了，没2天就坏了，只能扔掉。还浪费，真是浪费！处理肉的法子有很多，怎么能扔掉呢？小四有什么办法？可否告诉我？你们可以把马肉切割成一条一条的，做成肉干，放上1-2年都不会坏。也可以用冰把这些肉冻上，想吃拿出来解冻也可以。还有，把这些肉都做成坛子肉，密封好，放上1-2年也不会坏掉。再不济，也可以拿出去卖呀。你们吃不完，其他人可以帮着吃啊。小四，你怎么这么多办法啊？还有那肉干怎么做？坛子肉怎么做？你可不可以教教我？可以啊，我把方子给你写下来，你拿回去自己琢磨吧。其实用冰冷冻这个办法比较简单，也不容易坏，解冻后跟新鲜的没啥区别。理是这么个理啊，可是这边的冬天的时候才有冰，储存到夏天根本不够用啊，哪还有多余的拿去冻肉啊？你们不会自己制作吗？这一下楚伯康是真的愣住了。冰还能自己做？怎么做？行了行了，我还要回去处理家里的事情，这些你就拿走吧，过2天你再进来，我把方子写给你。楚伯康点头，两人各自分开。乔小四出了空间，屋里已经收拾好，大家都围在一起看地上的2头大野猪。这哪来的大铁锅？好大呀，肯定花很多钱吧？刚才送楚大哥出去，他的朋友正好拿着几口大铁锅上山，便给了我一个。这么大一口铁锅放在家里不保险，万一乔老太又跑来拿，我们可怎么办呢？对，那老太婆太坏了，肯定还会来抢东西的。不怕，我一会儿给他焊灶上，他就是想取也取不走。这2头野猪要怎么处理啊？这天气太热，到明天肯定会坏了。不怕，我有办法保存，保证明天拿到镇上去都不会臭。见他有办法，江氏他们就要回去了。江姨，你们别急，还有事情让你们帮忙呢。哎，好。他要做坛子肉，这样耐放。等把所有一切搞定，天都黑了。小四姐，你家哪来的这么多的坛子？看着跟镇上的不一样。当然不一样了，这些可都是于公子带来的。他干嘛给你们这么多坛子？不知道，反正就是他拿来的。他家不会是专门卖坛子的吧？要不然哪来的这么多？娘，二哥，你们把这2坛给洋洋他们抱过去，这是给他们的，快去快回。一会儿你们再把这几坛给祖爷爷和村长他们送去，一人1坛。这1坛我再去给宋大哥，他可是帮了我们不少忙。剩下的2坛就我们留着自己吃。不行不行，我们不要，今天已经吃了那么多，还能带回去吗？乔小四没多说，给乔春秋使了个眼色。乔春秋和柳氏一人抱着1坛朝他们住的地方去，根本不给他们拒绝的机会。宋李家，他们的伤怎么样了？可好些了？好多了，谢谢你小四。谢啥？你不也帮了我们家很多？这里面是野猪肉，已经处理好了，要吃的时候拿出来加热就行。不行不行，你帮了我们那么多，哪能要你的肉啊？我的肉可宝贵着呢，哪能给你？说着也不去管宋李是啥表情，没在这里多待就离开了。现在睡觉还有些早，乔小四就带着家人去了乔洋洋他们那里玩。小四姐，我们的病什么时候好啊？应该快了吧，这病得孙大夫来治才行。江姨，
西西姐的婚事你是怎么打算的？我们现在都这样了，哪还有人上门提亲呢？不躲得远远的才怪。做人哪能一帆风顺？俗话说，有舍才有得，说不定会有更好的等着呢。西西姐，你想不想招上门女婿？我们这样的家庭，谁会来上门？其实我觉得你们家应该有一个男人，顶门立户才行，这样就不怕被人欺负了。还要一个厉害点，家里兄弟多点的，别人才不敢随便欺负。乔小四没有再说，这件事还是慢慢来吧。他一个现代来的，挣钱的办法多的是，不急在一时。第二天，乔小四一个人去了镇上，到了极品轩，李掌柜已经坐在柜台旁在盘账了。嗨，小四呀，你都好久没来我这儿了，今天怎么想起了？我这不是给你送野猪来了吗？嘿呀，今天这野猪可真够大的，费了不少功夫吧？那是，要不是我们人多，还真拿不下他们。还没吃饭吧？我也没吃呢。来，咱们一起。乔小四正好肚子饿了，也没有客气。李掌柜，你们咋把铁锅放到那里？不怕弄脏了？那铁锅坏了，不能用，有一个大洞。你们不要了？不要就给我吧。你要就拿去吧。哎，小四呀，要不我给你一口好的吧，这口已经坏了。对，我去给你拿口好的。啊，不用，我拿回去给我一个妹妹家用，他们刚净身出户，家里啥都没有，给个新的反而还招人惦记。这样啊，我这里还有好多要淘汰的，要不要我叫人给你清理出来？要，怎么能不要呢？正好我有架子车，带回去也很方便。那行，我给你准备好，你先去忙，一会儿来拿。说好后，乔小四直接去找了崔掌柜，拿出一颗最小的递给他。崔掌柜，你帮我看看，这个值多少银子啊？你这年份有点短，你要是卖的话，我给你一个整数，100两怎么样？这个呢？一共350两，还有吗？您老以为这是大白菜呢。就在这时，外面传来一阵嘈杂声，还有哭声。走，出去看看出啥事儿了。让，快让，我们掌柜来了。一个17、18岁的少年，双手使劲捂着脖子，满脸涨得通红，这是被卡着了。看着李大夫还慢悠悠的在诊脉，乔小四不免有些心急。显然他们并不知道要怎么处理这种事。赶快给我拿一个凳子来。杜仲也来不及问他要凳子干嘛，立马给他顺了一个过来。乔小四踩在凳子上，一手搂着少年，一手一下一下的在他后背上推，只用了10几下，少年嘴里就滚出来一颗圆溜溜的鸡蛋。爹娘，我没事了，你们不必担心。哎呀，我的儿啊，你可是受了大罪了，娘差点就跟你阴阳相隔，没了你，叫娘怎么活呀？夫人赶忙擦掉眼泪，对着乔小四行了一礼。多谢姑娘的救命之恩，不知姑娘是哪里人呢？姓甚名谁？我们一定会好好报答。不用，举手之劳而已，哪能算得上救命之恩？话是这么说，但他知道，如果没有他相救，这个少年肯定没命。掌柜的，你们是不是不知道这个海姆急救法？我们真不知道什么是魔法，小四，你能不能教教我们怎么做？我把方法写下来，你们再画成图，贴到外面墙上，把这个办法推广出去，这样会避免很多抢救不及时的人。好，小四这个办法好。那劳烦您准备纸笔，我现在就写下来。他还有很多事情呢，得赶快处理好回去。你的嗓子受了损，尽量不要吃刺激的东西，多喝点温盐水，少熬夜，过2天就好了，不用抓药。乔小四写方子的时候，中年男子也进来了，站在一旁看他写。县太爷，您看如何？你是大夫，还是你看吧，我看不懂。此人正是四方镇的县太爷赵有进。你叫什么名字？今年多大了？
你的力气好像很大呀。乔小四可没有那种做好事不留名的习惯，老老实实回答了他的问题，看向崔掌柜，想说我可以离开了吧。想要多少银子？啥银子？你刚才救了我的儿子，我们还没有报答你。看你的穿着，家境并不好，所以我决定拿银子作为报答。你看你想要多少啊？你的意思是，我要多少你都给？我的家也不是很富裕，你要的太多，我也没办法给。几百上千两还是能拿得出手的。我刚才已经说过了，都是举手之劳，没必要认真。放心，我以后也不会嫌人图报的。如果我一定要给呢？你要是嫌你家银子太多，实在要给，我也会收下的。他可太了解这些有钱人了，就害怕他以后遇到麻烦找上门去，所以想来个当场断亲。正在这时，刚才的妇人进来了，塞了一把纸张给乔小四，一大叠银票，吓得他赶忙又塞了回去。夫人，你这是做什么？你救了我儿子的命，这些是给你的报酬。我知道这些有些少，但我身上只有这么多了。要不你告诉我地址，改天我给你送到家里去。不用的，我刚才已经说过了，只是举手之劳而已。如果你们懂得方法，自己就能做到，根本就轮不到我出手。我怎么能够要你们的东西呢？不行，你一定得拿着，要不然我心里不安。夫人，你放心，我这人做事还是比较有原则的，绝对不会做出挟恩图报的事情来。我知道你是个好姑娘，不会做出那种事情。这是我的一点心意，你必须得收下。没办法，拿出一张，将其余的塞给妇人。这100两已经很多了，我就托大收下了。其余的你还是拿回去吧，这件事情就两清了，以后也别再提，就当没有发生过。姑娘，你肯定是误会了，我没有这个意思。救命之恩当涌泉相报，这件事情怎么能当没有发生过呢？姑娘年纪小，心眼儿倒不少。我刚才的话不是你想的这个意思，我的意思是必须要报答，并不是你说的那样，给了银子就当没有发生过。难道真的是我理解错了？老四，这位是我们这里的县太爷，这位是他的夫人。刚才你救的公子是他们家的长子，你也许真的误会了，他们不是你想象中的那种人。既然是县太爷，那我更不能要银子了。说着就要将银子还回去，县太爷只是对乔小四笑了笑，没再说话。掌柜的，掌柜的，又来了一个搞不定的病人。小四，你赶紧出去看看吧，说不定你有办法。听到这话，崔掌柜一把拉住乔小四就往外走。阁老，你这是怎么了？发生什么事了？阁老是皇上的武术师傅，也是赫赫有名的阁老将军，退休在这里养老。我家老爷接到一封信，一着急就这样了。崔掌柜，快想想办法救救我家老爷吧。崔掌柜看向乔小四，快别转了，赶紧让他平躺着。李大夫，麻烦用一下你的银针。李大夫没有犹豫，赶紧将银针递给他。乔小四在他头顶两边的耳垂分别扎了一下，挤出2滴黑血，让杜仲给他拿了一杯温水，放了一些盐在里面，趁着没人的时候加了2滴灵泉水，亲自给他喂了下去。了大约1炷香的时间。别动，再躺会儿。小丫头，你会武功？懂得一点点。我刚才闻到你身上有血腥味儿。我今天早上给极品轩送来了2头野猪。小丫头没骗我，就你这小身板，能猎到野猪，还2头？不是我一个人猎到的，我们有很多人，只不过来这里的只有我一个。果然如我猜想这般。等我好了，我去找你，咱们上山打野猪去。对了，你家住在哪儿啊？到时候我去你家做客。年老还真是不客气。敷衍的点点头，反正是随便说说，不必当真。他也没有说住哪里。
你的武功怎么样啊？不怎么样，只是懂得一些而已。哦，这样啊，要不你拜我为师，我收你为徒，教你武功怎么样？我告诉你啊，我的武功还不弱，做你师傅还是绰绰有余的。此话当真？我提醒你啊，君子一言，驷马难追。我可是当你说真的，这么多人都可以作证，不能反悔。还是得先问清楚，如果他没这个本事，还是不拜了。老人家，你有没有内力？小丫头不简单啊，居然还懂得内力。只要你练好了，内力什么的不在话下。这么说你是有了？好，我要学，我拜你为师。师傅在上，请受徒儿一拜。好好好，我就喜欢你这样干脆的人。乖徒儿，快快起来，为师得送你一个见面礼才是啊。说着便在身上摸索起来，摸了半天也没找出啥东西。哎呀，出来太急，身上没带东西，改天给你补上啊。好啊好啊，随便什么时候补上就行。那个师傅啊，我也没有拜过师，不知道是怎么个流程，我用不用给你礼物啊？哦，你居然要给为师礼物？是什么礼物？快拿出来看看。这是我自己配制的药水，吃了包治百病。就你这浑身的明伤暗伤，保证不出7天，肯定药到病除。小四，还有没有？给我也来一瓶，我拿东西给你换。不好意思啊，崔掌柜，我真的没有了，要不改天我再做点送给你。好好好，我也给你准备东西，到时候给你换。小四，你是叫小四吧？我也要一瓶，这些银子都给你。夫人，我们也算有缘分，到时候也给你一瓶，不要银子。那行，不要银子，我也给你准备礼物。你们别忘了啊，这是我徒弟。这时一个老婆子挤到跟前，神医，求求帮我的孙子看看吧，求求你，求求你了。他什么时候成神医了？重点不是这个，他只会动手术，不会看病啊。一个年轻的妇人快速地抱着一个小男孩跑到跟前，一点也不给他拒绝的机会。奶奶，你快起来，你这样我会折寿的。小姑娘，求求你帮我孙子看看吧，他这病可折磨人了。说着挽起小男孩的裤腿给他看，只见小男孩腿上有2个很大的脓疮。这个病我看过，当时明明已经治好了，没多久又长出来了，治不断根，还会复发。为什么会不断根？你是怎么治的？我给他开了些外敷内服的药，起初效果还不错，过后又变成这样了。这样啊，这个病我能治。来，把孩子抱进去，我给他动个小手术。其他看热闹的立马就出来好几个，争先恐后的想要乔小四帮他们看病。我真的不会看病，你们别为难我了。怎么，是不是觉得我们没钱就不给我们看呢？放心，我们一定会给你诊费，不会少了你的银子。不是钱不钱的问题，我是真的不会看病。那你怎么给那孩子看病？这不是明摆着骗人吗？刚才你可是救了2个李大夫都治不好的病人，怎么这会儿又治不了了？分明就是不想帮我们看。我是说医者仁心，怎么能拒绝呢？乔小四跟他们也说不清，又让年轻妇人把孩子抱出来。我看病的办法有点特别，你们要是接受得了，我就给你们看；接受不了，那我就没办法。要知道，看病也是要分专业的，不是什么都在行。我最擅长的是动手术，治疗外伤。就像这小孩这样，就是我擅长的。扭头问崔掌柜：“崔掌柜，有没有麻醉剂？”“啥叫麻醉剂？”“麻沸散、麻药，有没有？”“没听说过。”想了想，趁着小孩挽裤脚的时候，快速地给他注射了一点空间里的麻药。小孩只觉得自己的腿刺痛了一下，随即就没了感觉。有什么感觉？痛不痛？小孩又摇头。
乔小四从怀里掏出一把小巧的手术刀。我要把你这个脓疮割开，怕不怕？怕的话就闭上眼睛，不要看。放心，不会痛的。我不怕，你割吧。一边挤压里面的脓水，一边对旁边的李大夫说道：麻烦帮我倒一碗温盐水。我去。乔小四把脓水挤干净后，又挤出来一些恶血，这才放手。怕不怕？姐姐，你真好。小四，他这伤口就这样，不包扎吗？当然要包扎，用一些消炎解毒的草药就行。哦，你看这几样能用不？乔小四挑选了几样，用布条松松垮垮地绑了一层。这样就好了？是不是太简单了？要不要再多缠几圈？不行，这大热天的，不能缠太紧，也不能缠太厚，要不然不透气，不利于伤口恢复。万一草药掉了怎么办？没事儿，只要今天不掉就行，明天也不用敷，等它晾着，记得用淡盐水沾着给它洗洗，尽量把周围也洗洗，别太用力。这就好了？好啦，孩子这条腿今天可能没有知觉，那是药性还没过，不必惊慌，明天早上起来就随便走路啦。老婆子和她儿媳妇也有些傻眼。怎么这会儿怕了？刚才让我医病的时候可不这样。放心吧，明天要是还不能站起来走路，你就到崔掌柜这里来找我，或者去极品轩找李掌柜，他知道我住在哪儿。那些还争着抢着想让乔小四看病的，这会儿也不开枪了，只想等明天看看这孩子怎么样再做决定。小大夫，这是给你的诊费。你先别着急给，等你孙子好了你再给也不迟，要是不好就不用给了。你就听他的吧，明天把你孙子带来再看结果。看病的人都离开后，崔掌柜像看宝贝似的看着乔小四。崔掌柜，你这么看着我干嘛？今天的事会不会给你带来麻烦？不会不会，不但不会带来麻烦，反而还会带来好处。小四啊小四，我是真没想到你小小的年纪本事这么大，不知师从何人呢？这个我还真不能告诉你，我发过誓不能告诉别人的，而且他本人也不在了，我得遵守承诺。小四，你说的麻药是什么药？可否告知一二？你们这里给人治伤不用麻药的吗？我们没有麻药，也没有听说过，包括麻敷散也没听过。那你们处理伤口怎么办？直接用药物？崔掌柜有些不解地问他是啥意思。你们不会就让他们忍着，然后那样吧？小四，咱们这里的确没有叫麻药或者麻敷散之类的东西。你说的这个药有什么效果呀？乔小四把麻药的作用说了一下。你能不能制作出来？当然能啦，这个药材很好找的，就是这个还有这个，多种药材制作而成。崔掌柜，你们这里有没有迷药，要强效的那种？你要来干什么？当然是防身呐。你想想，在山上要是遇到了凶猛的野兽，我又打不过它，撒一把迷药不知道有没有效果。不理会惊讶不已的崔掌柜，乔小四又自顾自地说：应该有效吧，牛都能迷倒，还不能迷倒其他的动物？只要把它们迷倒，还不是任我为所欲为？崔掌柜能不能给一点，以备不时之需？你都会制作麻药，难道不会配制迷药？会啊，但我没药材，去山上找也找不齐全，麻烦。这就是你要的迷药，全都在这儿了。不是吧，崔掌柜你这么豪横，我要怎么感谢你呢？嘿，别说感谢的话，刚才你不是给了我一个药方子吗？用这个来抵，你要是觉得实在过意不去，等猎到野味儿也给我拿来点儿。你以后需要的迷药都到我这里来取，免费的。我说你们有完没完呢啊！我肚子已经叫了好几遍了，今天是我收徒的日子，走，我请你们吃一顿，以示庆祝。啊，对了，小四，那个麻药方子也给我一份啊。给，当然给，师傅你老人家要的东西还能不给吗？话说师傅，
你请客在哪里吃啊？要不我们去极品轩吧，正好我还要去那里拿东西。你这个小猴子比我还不客气啊！不过这性子我喜欢。走，小崔、小赵，你们也跟着一起。李大福正当他笑眯了眼的时候，就听到乔小四的声音，赶忙抬起头，看见进了几个人，顿时一惊，把他们引到楼上的包间里。小四啊，这是什么情况？李掌柜，看到那个胖老头了吗？他是我新任的师傅，特意来你这里庆祝一番。李掌柜有些傻眼，这丫头怎么出去才半天时间就认了一个师傅回来？哎呀，极品轩的掌柜不行啊，居然傻乎乎的，还不赶快去把你们店好酒好菜拿来招待。李掌柜这才回过神来，连忙点头，亲自去后厨安排。等到吃饱喝足，乔小四推着架子车出来跟众人道别的时候，胖老头不淡定了。小徒儿，你拿这些烂东西干啥呀？师傅这里有银子，给你买新的。不，师傅，您老人家误会了，这些东西并不是我要的。我有一个比较好的亲戚，他们刚分家出来，不应该说是净身出户，家里啥东西也没有，我拿回去给他们用。葛小八递过来几张银票。小姐，我身上就带了这么多，你先收着吧。不用，我有银子。对了，你以后别叫我小姐，叫我小四吧。我在家里排行老四，所以大家叫我乔小四。哦，那你真名叫什么？我叫乔东，我姐叫乔夏，咱们是以季节来命名的。乔东，不错，这个名字很好听。告别几人，乔小四一路都推着板车，心里乐开了花。大河向东流啊，天上的星星参北斗啊，嘿嘿嘿参北斗啊，生死只交一杯酒啊。快到村子的时候，看见前面有一个身影，有点像村长。村长爷爷！小四，你哪里弄来的这么多的锅碗瓢盆？看着好像是用过的。对呀，是用过的，这是极品轩的大厨淘汰的，被我捡了个漏。村长爷爷有没有看得上的？拿几个回去用吧。不用了，你自己带回去用吧，我们家不缺这些。行，我带回去分给洋洋他们，他们家可是啥都没有。对了，他们怎么样？你有没有去看过？我可提醒你，别靠他们太近，要真的是天荒，免得被传染了。嗨，村长爷爷，我告诉你啊，他们那病不会传染，我跟他们都接触过好几次了，一点事儿也没有。小声点儿，你是想让整个村子的人都听到吗？哦，对，小声点。村长爷爷，我怎么有种做贼的感觉？小丫头片子，一点正形也没有。村长爷爷，就是我们住的那片山坡，卖不卖？你问这个干什么？难道你想买？对，村长爷爷，我打算把那一片都买下来，需要多少银子？你帮我算算。村长上上下下仔仔细细地打量了一下乔小四，没有说话。村长爷爷，我有银子，我跟你说啊，我今天在镇上救了县太爷家的公子，他们给了我100两作为酬谢，我就想问问那沙卖不卖？要是卖的话，我就买下来。小四啊，有银子是好事，得悄咪咪的，不能谁都告诉，要知道财不露白的道理。我知道啊，我只对村长爷爷你说，其余的我都没说。你买山做什么？又不能种庄稼，开荒还比较麻烦。你有银子，还不如买几亩地，到时候家里就不缺粮食吃了。村长爷爷，要不我回去跟我娘他们商量商量，不知道这土地多少钱一亩啊？上好的10两，中等的8两，次等的5两。乔小四跟村长分开后，发现乔小春站在路旁正等着他。小四，你哪里来的这么多东西？是谁给你的？是极品轩的掌柜淘汰的，
被我捡了回来送给洋洋他们。他们家啥都没有，这些正好方便他们用。小四，你今天又去极品轩了，有没有拿剩菜回来？去了，李掌柜没有给我剩菜。那你有没有问问他们，还需不需要请杂工？你看我去成吗？不好意思啊，小春，我问过了，他们不用，说是人手已经够了。你不会是忽悠我的吧？我们是好朋友，你帮我问问怎么了？难道这点忙你也不愿意？我是真问过，信不信由你。说完便推着架子车径直离去，没有再理会后面的乔小春。乔小四回到家时，江氏他们都在这边。小四，哪里来的这么多锅碗瓢盆啊？你打劫了谁家？啊，不会是老太婆他们给打劫了吧？你觉得老乔家用得起这样的锅碗瓢盆？是不是太高看他们了？也对，他们哪用得起这么好的东西？你这哪里来的？真好看，就是旧的也好看。小四，你有没有吃饭呢？要不我去给你做点儿。不用，我已经吃过了。你们还没吃吗？啊，吃了。夏夏说我们家东西不齐全，让来你们这里吃。桌子板凳做的怎么样了？还没做好，我们先做的床。江姨，这些东西都是你们家的，一会儿都搬过去吧。不行，怎么能给我们这么多东西？还是你们留着用吧啊！这些本就是给你们拿回来的。看看这大铁锅，这里原本有一个洞，李掌柜帮忙拿去铁匠铺补好了，随便用，不漏水的。江氏听说专门给他们拿回来的，没忍住哭了。江姨，你这是干什么？是不是嫌弃这东西是旧的？我是这么想的，你们刚出来，家里比较困难，再加上乔老太肯定会上门来闹事，要是看到有好东西，他铁定要抢。这些旧的，他要抢就抢呗，反正又没花银子。你要是看不上就算了，当我没说。不是的，小四你误会了，我很高兴，也很感激你们这样帮我们，你们真的是我们一家子的救命恩人，不知道要怎么报答。这些一会儿你们搬回去。来，我给你们讲一个好事情。小四姐，什么好事情啊？你快跟我说说，是不是捡到银子啦？我这比见银子还高兴呢。我今天在镇上救了一个人，他们给了我100两作为酬谢。那这是银票。小四姐，我还没见过银票是什么样子的，你可不可以给我看看啊？让我也见识见识。可以啊。说着就把银票递给他。原来银票是这个样子的，我还是第一次看到呢。咦，这几个字是不是写的100两？我怎么发觉这跟普通的图纸没啥区别？会不会泡水就烂了？啊，那要是烂了，这银子不就泡汤了？话说这张纸能买到东西吗？他们都不识字，不行，必须得让他们学起来，要不然以后被人骗了怎么办？再不济也得把银票认全呀。家说闹了一会儿，乔夏他们依旧去帮江氏他们制作桌椅板凳。乔小四掩上门去江氏他们那里，刚出去就碰到孙大夫。孙爷爷，你怎么来了？小四，我查出来了，江氏他们得的不是天花，应该是吃错了什么东西。孙爷爷，其实我也是这么想的，不瞒你，这些天我们也有去他们家，一点事儿都没有，也没有被传染，便猜测到了。走，我们去看看。江氏他们看到孙大夫有些惊讶，随后又有些感激，看了看乔小四，见他点头，这才老老实实的把事情经过说了一遍。孙大夫不但没有生气，反而还很替他们高兴，说他们终于脱离了苦海，现在的日子虽然要苦一些，以后会好的。小四姐，我现在可以给你上山挖草药了吗？放心，我早就给你们想好了挣钱的路子。可我还是想上山挖草药，要是挖到一颗人参，那岂不就赚大发了？你做啥美梦呢？还挖人参？人参这种玩意儿都是长在深山老林里面的，哪是能轻易挖到？
小四，你说说看，到底是什么路子？咱们做不做得了啊？是这么回事儿。这些天我也观察过，咱们这里虽然有卖豆腐的，但是却没有卖豆腐乳和豆腐干的。做这个比较简单，就是磨豆腐的时候有点累，所以我又给你们想了另外一个办法。咱们这里不是有很多种花生的吗？我教你们做一种新鲜的吃食，到时候拿出去卖，虽然挣不了太多的银子，吃个饱饭也是不成问题的。姜氏他们听到这话都高兴不已。咱们两家一起做，对外就说你们是我家请来的帮工，方子只有我一个人知道。不但你们不知道，包括我娘和姐他们都不知道。不管对谁都这么说，应该就没人敢打主意了。镇上有好几家卖豆腐的，会有人买吗？还有花生，家家户户都有，也很普遍，谁会买啊？所以我们就要做得与众不同啊！大家都很迷茫，觉得怎么想怎么不靠谱。你们先别说话，我找找，看能不能找到这些东西。说完便闭着眼睛，像是睡着了似的。不多时，乔小四手里就多了一块裹满辣椒面的红豆腐。你们先尝尝味道如何？说完又闭上了眼睛。乔春秋可没管那么多啊，伸手捏了一半塞到嘴里。秋哥哥，好吃吗？是什么味道？好吃啊，又咸又麻又辣，还有一股很特别的味道，我很喜欢，感觉到能吃很多饭。听闻此言，乔洋洋赶紧挖了一块品尝。好吃。当乔小四又拿出2种花生来时，姜氏他们再也不犹豫了。怎么样？这2种花生的味道好不好吃？好吃，好吃。小四，这真的是花生做出来的吗？你刚才没吃到花生吗？我吃到了，很香很香。那咱们就先做这2样卖，到时候能忙过来，咱们再多做几种口味。这花生叫啥呀？总不能就叫花生吧？那个麻辣的就叫怪味花生，白色有甜味的就叫糖霜花生。你们看怎么样？好啊好啊，当然好啊。这花生不但好吃，名字也好听。小四，还有没有刚才的红豆腐？再给点呗，我们都还没尝到味道就没了。好啊，今天晚上到我们家去吃饭，咱们好好尝尝这红豆腐的美味。你们拿回来的坛子肉吃完了吗？还没吃过呢，我娘舍不得吃。现在是热天，东西不赖放，你们还是尽早吃了吧，别到时放坏了更可惜。最重要的一点是得先藏好了。现在你们病好了的事情，孙大夫肯定已经说出去了，搞不好明天乔老太太们就要上门，要是被他看到，铁定会抢走。那要怎么办呢？要不小四抱到你们家去吧？那也不行啊，咱们家他肯定也要去光顾的。照我说，东西还是要吃到肚子里才保险。你看你们现在身体这么差，以后怎么有力气去挣银子啊？身体是革命的本钱，所以还是要好好保养。咱们挖个洞，把坛子埋在地下，这样他就不知道了。刘氏被饿怕了，听闻此言，一句话不说就往家跑。我娘肯定是回去挖洞埋坛子肉了，说着也跟着跑了。一会儿你们过来吃饭，咱们吃红豆腐。姜氏他们点头，都很期待这个他们没有尝到的红豆腐。我得意的笑，又得意的笑，笑看红尘人不老。姐妹俩高高兴兴地回到山脚下。姜氏，你别不识好歹，我可都是为了你好。为我好？就你们老乔家这样的好，我消受不起。你还是哪里来的哪里去吧，不要在这里胡搅蛮缠。一会儿小四他们回来，可不会这么好说话。他们回来又怎么样？我又没欺负他娘和哥哥，我是来找你的。乔老二虽然很害怕乔小四，但还是大声地反驳。找我？哼，我们已经没有任何关系了，以后也不要来，免得被人家说闲话。姜氏，你是不是打定主意不跟我回去？想想3个女儿，她们以后可还要嫁人的。
女儿？你眼里还有女儿？大丫二丫都被你们给卖了，现在又打上我三丫的主意。你是他们的亲爹，跟他们合伙卖自己的女儿，你还是人吗？就是畜生也干不出你这种事情来。你这样的人根本就不配为人父，只配打一辈子的光棍儿。行，我好心好意叫你回去，你不领情就算了，居然还这么说我。以后遇到啥事儿别来找我。你放心，我找谁都不会找到你，即便是找到你，你也没本事帮我摆平。乔老二还想说什么，发现身后不对，扭头一看，居然看到了回来的乔小四和乔夏。乔老二顿时有些慌了，红着脸赶紧离开，生怕被乔小四拦住。夏夏姐，小四姐，我娘今天可厉害了，一点也没给我爹好脸色。你们已经断绝关系，他不是你们爹了。对，你如果再叫他爹，说不定他哪天又把你们给卖了。瞧我这张臭嘴，咋这么不长记性呢？他现在是乔老二，不是我爹，我们已经没有爹了。你们都听到了，是不是我做的太绝情了？不，江姨，你做的很对，也很解气，以后就这么做，气死他丫的，让他没事找事儿。对，气死他丫的。瞧你这得意样，要是被别人知道了，肯定要骂你不孝。他又不是我爹，我们已经没有任何关系了，我干嘛还要孝顺他？以后我就叫他乔二叔，不知道他听到这个称呼会怎么样。会怎么样？肯定会七窍生烟。老四，怎么样？村长可有答应？咱们都已经买好了，这下面的15亩沙地全都是我们的了，还有那边山脚下5亩水田也是我们的。我们现在也有土地的啦，再也不怕饿肚子了。小四，你怎么选下面的沙地呀？这里面可种不出庄稼，你看现在都还空着呢。还有那水田也没人种，山上经常有动物下来糟蹋粮食，根本就没有收成。香姨放心，这都不是事儿。难道你还不相信我的本事吗？那你打算用这沙地种什么呀？我想把它种成土豆，到时候就有吃不完的土豆，而且这土豆的产量很高，咱们有了它就不怕饿肚子啦，还可以跟别人换成粮食，这可比种其他东西划算多了。我想想，咱们现在种一波，2、3个月后就能收获一茬，收了又接着种，明年2月份又能收一茬，哇，好多啊，吃不完，根本吃不完。不行，这沙地本就贫瘠又干燥，要是种成土豆，岂不是连种都收不回来？姨，你就把心放到肚子里去吧。我告诉你，这土豆最喜欢的就是沙地，别怕它贫瘠，咱反正没事儿，去山上多捡些树叶烧成灰，撒在地里，既能肥土，也能杀菌。再不济，咱们也可以到山上去收集腐叶，这可是正宗的肥料。姜氏觉得他说的有道理，看了看柳氏，要是咱家养了很多鸡鸭鹅、大肥猪，就有很多很多的肥料了。娘，你想不想养鸡鸭鹅？想，当然想了，养大了就有很多很多的肉吃。还有蛋，我最喜欢吃煎蛋了。小意思，赶紧做饭吃，说完咱们到山上找野葱，晚上就做野葱煎蛋，保证让你们香的舌头都吞到肚子里去。还有我，我也要吃。当然少不了你。下午大家都到山上去找野葱，找了很多。晚上他们终于实现了吃煎蛋自由。趁着大家都睡着的时候，乔小四终于有时间进空间了。你要不要这么无聊？干嘛用这种眼神看着我？快吓人的！楚大哥。啥？叫楚大哥。哦，楚大哥，你这副样子是想搞哪样？瞧这委屈的小眼神，难道是你女朋友有了新欢，把你给甩了？楚大哥，你这副样子是想搞哪样？瞧这委屈的小眼神，难道是你女朋友有了新欢，把你给甩了？停，我哪来的女朋友？以后不许这么说。那
你干嘛这副模样？那么多野猪不是都给你了吗？怎么，难道还不够？不够也没办法了，人家野猪的老巢都被我们端了，剩下的一些也得给人家繁衍后代不是？可不能给整绝种了，要是绝种了，咱们以后还打啥？你是不是忘了什么呀？忘了啥？哦，对了，野猪你吃了吧？银子呢？银子有没有带来？不可能这么一点你还要赊账吧？都在这里了，一共600两。我知道你喜欢真金白银，所以没给银票。楚大哥，还是你了解我，咱们可真是心灵相通啊！有好处就是楚大哥，没有好处就是楚伯康。乔小四有些不好意思地笑了笑，没理会。说说吧，你又是怎么啦？你不是说要给我房子吗？我都在这里面等你3天了。楚大哥，对不起，真对不起，我这几天有点忙，给忘了，我这就给你补上。说着，快速地拿出一个本子和一支中性笔，开始写起来。看着他那缺胳膊少腿的字，楚伯康简直是没脸看。你念，我来写。啥意思啊？这是看不上我写的字？你瞧瞧，我写的字可不差，在咱们那旮瘩也是中等偏上。很不情愿地把笔给了楚伯康。乔小四很大方的，不但说了2种制作肉干的办法，也说了坛子肉的做法，还说了制冰的做法，也把制作麻药的办法告诉了他。那小四，今天就到这里，我先回去了。楚大哥，你就放心吧，我既然答应给你，那就不可能要回来。只要你记得这些方法是我给你的，有什么好处不忘了我就行。你放心，绝对不会忘记你的，不但不会忘记你，还会给你很多好处。对了，你那土豆能不能给我些？这个可不能给你。为什么？我看你还有好几10袋的土豆，分我一点吗？那可不行，我刚买了15亩地，全都要用来种土豆，给了你，我拿什么来种啊？你不是还有好几10袋吗？分点给我呗。那些看起来多，说不定还不够呢。那等你这一波土豆收获了，给我一些种吧，我也想种土豆。你们那里不是打仗吗？还有土地给你们种？当然有了，咱们搞后勤的人也开了很多荒地出来，不但要种菜，也会种一些粮食。这样啊，不知道你们那里是怎么样的，要是可以，真想去看看。还是算了，听说古代的军营里是不能有女人的，是不是真的？里面还是有女人的，那些都是送来的女妓，由士兵发泄用的。楚大哥，野猪肉好吃吗？好吃。都吃完了吗？吃完了。那你还想不想要？啥意思啊？你还想去野猪窝？你刚才不是说要留着繁衍后代的吗？是啊，不过咱们这里还有另一座大山，这山上的动物可多了，就连老虎和熊瞎子这些也有。有没有兴趣跟我去逛一转？那么危险的地方，你可不许去哦！要是去了，说不定连命也得丢掉。想到那颗被他送给于子涛的灵芝，还有些后悔。下次碰到于子涛，让他还给他，不知道他愿不愿意。翌日，乔小四被响动吵醒，突然他想到了，古代没有翻土的机器，可是有牛啊！不行，他得去镇上买头牛回来。这丫头不知道去镇上干什么了，也不说明白，真是让人不省心。夏夏，你说小四去镇上了，他不是说今天种土豆的吗？他跑了，咱们去哪里找土豆种啊？对呀，我咋忘了问他呢？算了，咱们别管他，等他回来再说吧，早一天迟一天也不影响。话是这么说，可我昨天就跟你江姨他们说了，让他们今天都来帮忙的。对了，你有没有多煮点饭呢？把他们的也给煮上，人家来帮我们干活，总不能让他们饿着肚子吧？煮着呢，我煮了他们的饭。娘，你别操心这个，咱们早点吃完饭，还得去把土给整理一下。到了镇子上，这才想起他不会看牛啊，万一买到不能耕地的老牛可怎么办？小姑娘，你跟着我们干什么？是不是也来买牛的？
乔小四眨巴了一下那双闪闪发亮的大眼睛，点头。你一个小丫头能看懂牛的好坏吗？你家大人呢？怎么没让他们来啊？他们在家里呢，并不知道我要来买牛。我想给他们一个惊喜，可我看不懂，不知道牛的好坏，不敢随意买，便想着跟在你们后面学学经验。不知你买牛做什么？买牛当然是耕地，还能干什么？哈哈哈，牛的好处可多了，它不但可以耕地，还可以拉人，也可以帮忙运输货物。伯伯，你能不能帮我选一头牛？当然可以，只要你信得过我，帮你选一头也无妨。信得过，信得过。来来来，小姑娘，跟我说说，你想买多大年龄的牛啊？伯伯，我想买一头回去就能耕地的那种，但也不要太老了，要不然跟上2年它就耕不动，那岂不是太亏了？是这个理。你是要公牛还是要母牛啊？那伯伯觉得买公牛好还是买母牛好？公牛力气比较大，但是脾气也比较大。母牛要温顺一些，但相对力气就要小些，但是它可以生小牛仔。那我买一头母牛吧，我家没有多少地，就想让它帮着拉拉东西。中年男子得到答案，便认真地帮他挑选起来。看这牛的牙齿洁白整齐，一看年龄就不大。再看看它的眼睛，清亮有神，这也证明它是强壮的，不是病牛。还有你看它的脚底，磨损并不厉害，干活不多，而且这腿型也是相当健壮有力。我个人认为这头牛不错，你看行不行啊？行，就要这头。一口价12两。乔小四当然知道是价格的问题，也没说啥，跟在他后面。牛贩子见他们要走，连忙说道：等等，我的价格确实有些高，可是牛啊是真的好，刚才你们也看出来了不是？见中年男子没搭腔，这价格嘛好商量，这样10两如何？这个是最低价了，再少啊那就没得谈了。中年男子摇摇头，只顾往前走。哎呦，等9两，不能再少了，再少我就没有赚头了。8两，到处都是这个价，多1文我也不要。行，8两就8两，你们以后要是再需要用到牛，可得来照顾我呀，我给你们算便宜些。说着就要去牵牛。慢着，8两的价格包括牛车一起。行，牛车可是要好的，不能要那种质量差的，要是出了事儿，你可担当不了这个责任。放心吧，我们做生意的还希望有回头客，怎么可能做这种丧尽天良的事情？牛大叔，你这里可有耕地的犁和耙？牛贩子嘴角抽了抽，很想说我是卖牛的，但我不姓牛。有，当然有。你们瞧，这边就是，想要什么自己选吧。乔小四认认真真的选择犁和耙。牛大叔，你这些要怎么卖？我打算要买一个犁和耙。看在你们在我这里买牛的份上，给你便宜些，2样加起来1两5000银子。牛大叔，我都跟你买了牛，就不能再便宜点吗？那行吧，1两2000，这可再也不能少了，要不然我这生意真的没法做。牛大叔，能不能再便宜点儿？我这里总共只有这么多。说着，双手把银子捧到了牛贩子跟前。不行，太少了。可是我买牛回去是耕地用的，没有犁和耙，那我还买牛干啥？既然要买回去耕地，那你就得多加银子呀，没有银子是买不走这些东西的。可我全部的银子都在这里，没有了，我又很想买这些。行，我今天就做回好人，就这些银子卖给你们了。说着将银子拿在手里。我今天到现在还没有吃东西呢，肚子好饿。认命的拿出5个铜板放到他手里。小机灵鬼，
给你买馒头吃，总行了吧？谢谢牛大叔，你真是好人，好人有好报。希望你以后卖更多的牛，赚更多的银子。哎呦，小丫头，瞧瞧你这小嘴儿，还真讨人喜欢。乔小四在镇上没敢坐到车上，而是牵着牛往前走。刚开始大黄牛一点不听话，老是想乱跑，要不是乔小四力气大，还真的拉不住他。慢慢的有了些经验，大黄牛才老实起来。突然他的手被人给抓住了。杜仲哥哥，你怎么在这里？拉着我干嘛？小四，我可是看到你了，哪来的牛啊？我刚买的，怎么样，壮不壮实，好不好看？哎，好看好看。我说小四，你这几天怎么没来药铺啊？我好好的干嘛来药铺？我家里还有很多事要忙呢。哎呀，我的小姑奶奶，你在家里忙什么呀？咱药铺可都翻天了，等着你救急呢。啥？翻啥天？跟我有关？忘了你给人治病的事情了？那小男孩怎么样了？他们第二天有没有来？来了，当然来了，而且是蹦蹦跳跳跑来的，后面可是围着一大堆人观看呢。你不知道，他爷爷奶奶、爹娘都跟着一起来了，说要好好的谢谢你。结果等到下午都不见你的人影，那些来看病的可是闹腾的厉害。我不是说过我不会看病吗？他们来找我也没用啊。这话你还是去对他们说吧。走，快跟我一起去药铺。两人到了药铺，果然围着很多人。小四，你这丫头终于来了，赶快来帮帮忙，我都快被吵死了。崔掌柜，不是我不帮忙，是我真的不会看病。你也知道，我除了动刀子，其余的都不会。这人好好的，怎么可能让我在他们身上割一刀？好多人都受不了的。那怎么办？总不能一直这样下去吧？崔掌柜，这样吧，你告诉他们，如果谁愿意被动刀子，就来找我；不愿意的，就去找其他人。我只会这一行。掌柜没办法，点头出去了。没一会儿，又带了一个人进来。小四，你快帮他看看。小神医，我的肚子痛得厉害，他们都说我肚子里面有东西，没有办法治好。你看看有没有什么办法？乔小四看到捂的地方，便有了猜测，伸手按了按。别按别按，太疼了，太疼了。你这边疼了有多长时间？从昨天开始便疼了，也找了几个大夫看过，都说是肚子里面长了东西，他们没办法。你这是阑尾炎，我倒是能治，就是今天不行。啊，既然能治，为什么今天又不行？我可是痛得厉害，一刻钟也不想等了。现在不行，我一点准备也没有，做不了。你放心，只要你帮我治好，诊治费保证少不了你的。不是诊费的问题，是我根本就没有任何准备。这东西长在你肚子里，要把这里划一道口子，将里面坏掉的肠子给割了，然后再缝上，过几天就好了。还有，做这样的手术得做一些准备，我现在啥都没有，根本就不敢给你做。年轻男子听到他的话，吓了一大跳，那还能活吗？你放心，这也不是大手术，你那肠子现在只有这么一点坏了，如果不及时割掉，它就会越坏越多，导致死亡。啊，不剖开肚子不行吗？这不叫剖开肚子，只划这么大一个口子就行。你要不考虑考虑，我也做好准备。如果你要做的话，明天早上我来一趟镇上，要不做，打发人来药铺说一声就行。啊，那我回去想想。说着便捂着肚子要离开。等等，如果你痛得实在受不了，可以找大夫帮你开一些止疼的药，但是这个治标不治本，还是得动手术才行，还要尽快，不能拖，否则会出人命的。我这到底是啥病？你知道不？肠痈。乔小四说出了阑尾炎在古代的名称，好像就是叫这个名字。告别崔掌柜，牵着牛离开了。
到了镇子外面，乔小四终于坐在牛车上，任由大黄牛慢悠悠地往前走。乔家村，乔夏他们正在坡下面的沙地除草，有说有笑，心情很好。好你个柳氏，好你个姜氏，你们这群扫把星、赔钱货、疯子傻子，居然敢偷老娘的银子，还买了这么大一块地！我告诉你们，要是不把银子还回来，我就去县衙告你们，让你们坐牢，让县太爷打你们板子，看你们以后怎么见人。乔小四他们买地的事情知道的人并不多，不知道这件事是怎么传出去的。乔老太，你在这里瞎逼逼啥？谁偷你银子了？你拿出证据来啊！没有证据就瞎说，我还要到县衙去告你诽谤呢，诽谤也是要坐牢的。我呸！你个赔钱货，没人要的贱蹄子，翅膀长硬了，敢这么对你奶说话？信不信我把你嫁给一个爱打婆娘的老官夫，让他打死你？哼！我说乔老太，你是不是人老了记性不好？咱们两家已经没有任何关系了，我嫁给谁也不是你能做主的，趁早死了那份心吧，别每天想些有的没的，免得把牙齿长长了吃不了东西。那又怎么样？不管让谁来评理，你都还是我孙女儿。孙女儿居然敢顶撞自己奶奶，这是大逆不道，死了也要下地狱。错，我现在已经不是你的孙女了，你也没权利管我们家的事情，还是哪儿凉快哪儿待着去吧，少在这里瞎折腾。信不信惹毛了我揍你啊？乔夏，你这就不对了，哪有孙女打奶奶的？你这是大不孝，进了县衙是真要坐牢挨板子的。我呸！刘婆子，你少在这里搬弄是非，她算我哪门子奶奶？我们早就没关系了，全村人都知道，你不知道吗？你自己家的稀粥都没吹凉，还跑来吹别人家的，是不是盐巴吃太多了，咸得慌呀？刘婆子也有些诧异，这乔夏什么时候嘴巴这么厉害了？乔夏，我问你，银子呢？赶快把银子还给我！啥还给你？你哪来的脸说这话？我家的银子，你说是你的就是你的了，还是说不管谁家有银子，只要你开口都是你的？你脸咋那么大呢？你这么喜欢抢银子，是不是强盗偷生？这银子不是你的，是小四救了人，别人给的酬谢。哼，还救人？就乔小四那样的，谁敢让他救？还给100两酬谢，说出去都没人信。哼，你问问其他人，有人会信吗？对了，你说的那个是于公子吧？不是说只给你们20两吗？怎么又变100两了？你当是哄小孩呢，一天变一个样。上一次他根本就没拿乔小四他们的银子，生生被讹走了50两，那可是他的棺材本儿，直到现在还肉痛呢。王氏，你就别在这里胡闹了，这银子真的是小四救人得来的，这个我们家老头子可以作证。屁！你说你家老头子可以作证？他是亲眼看到的。救的谁？怎么救的？你倒是说出来呀！说不出来就是假的。你们随时都为着乔小四他们说话，他到底给你们什么好处？哦，对了，不就是打了一头野猪分给你们吗？还有极品轩的剩菜，这就把你们喂饱了。想着他说话，也不觉得自己良心亏不亏。别人良心亏不亏我们不知道，反正我们良心不亏。乔小四还不知道家里发生的事情，慢悠悠地坐着牛车到了村口，正好碰上村长。哪儿来的牛？你这是从镇上回来？村长爷爷，你快过来帮我瞅瞅，这牛怎么样？哪儿来的？哎呀，村长爷爷你咋这么问呢？当然是我买的呀，难道还是偷的不成？买的？你哪儿来的银子买牛？不是，
我是说，你的银子不都给我买土地了吗？哪儿来的银子？瞧村长爷爷说的，难道我就只有这些银子？不说整天挖草药去卖，就说上一次乔老太他们赔我的也有50两银子呢，还有于公子给了20两呢，买牛还是买得起的。哦，对，我咋把这给忘了？这牛买的不错，多少银子买的？这还买了犁和耙，是打算把地翻一遍？是吧？这牛不错吧？这所有的行当加上，总共8两800文。怎么可能？你这小丫头，别不是又在骗我？这么好的一头牛，加上这架子车和犁耙，才8两800文。乔小四把遇到刘地主的事情说了一遍，村长听后笑着点头。我就说嘛，你哪有那本事？原来是刘地主帮你的，这牛买的不错。村长爷爷要不要试试手？好啊，试试。说着坐上座位，一老一少就这样赶着牛车往山脚下去。对了，地契昨日就办好了，我腰疼，就没给你拿过来。乔小四看着这古代的地契，好奇的不行。两人正说着话，就听到一阵阵的吵闹声。我听到是我姐的声音，她肯定是跟人吵架了。你在后面慢慢来，我先去看看。说着便以极快的速度往家赶。我说老太婆，你是不是这段日子过得太悠闲了？不找点事儿干，你是浑身不自在，还我偷你银子？我呸！你有银子让我偷吗？那你倒是说说，我偷了你多少银子？你又有多少银子让我偷？你家什么样子，别人不知道，你心里还没点数。你们一大家子都靠2房3房养着，大房一家子懒户，4房一个填不满的无底洞，就你们这样的，还有什么银子让我偷？真是的，说这话的时候，你脸不红心不跳，就不怕被咬到舌头？我不管，反正你们买地的银子就是我的，大家都做证。他乔小四一家净身出户，才多久时间，居然就能买上地了？说出去谁信呢？怎么不可能啊？刚分家出去没几天，人家小四儿他们不是在山上猎到了几头野猪，一下就把借的债全都还清了吗？这都1个多月了，再猎几头野猪也是可以的。还有人家挖草药什么的，说不定挖到了人参呢，人参可是很值钱的。王氏，你就不要没人找事。这块地的银子的确是乔小四救人所得，跟你没有任何关系。你亲眼看见他救的人，还是你跟他串通好的？我知道你看不惯我，但也不能这样无理由的帮他瞎编吧。乔小四救的是县太爷家的大公子，你要是不信，可以去县衙问问。哟呵，这话一说出，本来还吵闹的场面一下就安静了。是啊，村长爷爷说的都是真的，我救的人就是县太爷家的大儿子。你说救的是县太爷家的大公子，就救的是县太爷的大公子？我还说我救皇子龙孙呢，你这摆明了就是说大话，想让我们不敢质疑罢了。是啊，你既然说你救的是县太爷的大公子，那你说说你怎么救的，在哪里救的，都有些什么人做见证？我为啥要告诉你？你算哪根葱，也配知道？小四，既然大家都想知道，那你就说说吧，让他们好闭嘴。我在百兴药铺救的大公子，他当时喉咙里被卡了鸡蛋，吞不下去也吐不出来，是我帮他弄出来的。在场的有县太爷和他的夫人，还有药铺的崔掌柜，他们都在。这些镇上好多人都知道，根本就做不了假。如果你们还不相信，可以去问问，话我已经说清楚了。乔老太，你如果再敢无事生非，来找我们家的麻烦，我真的会把你送到大牢里去。想想你的老幺儿吧，要是有一个坐牢的娘，会不会影响他的仕途？也许是他编出来的呢。乔小四这个人，啥事儿干不出来。乔小四是什么人？
我们大家都有眼睛，都看得出来，用不着你在这里提醒。村长，你家又买牛了？这大黄牛可真是健壮啊，花了不少银子吧？这牛可不是我的，是小四今天去买的，看看多健壮，还是一个年轻的母牛呢。小四，你们这块地打算种什么呀？劳烦刘奶奶惦记，我现在也没想好要种什么，等想好了再告诉你。众人见没热闹看了，纷纷往回走。没人注意到，在一个隐蔽的树丛后面，有一双充满算计的眼睛，眼睛的主人正是小老头。晚上，乔小四刚昏昏欲睡的时候，突然传来小池的声音：“主人，主人有新任务了。”“啥新任务？”“主人，只要你救下2个快死的人，就有1个大礼包哦。时间很紧迫，只有3天。主人，你可得抓紧喽。”乔小四困得厉害，懒得理他。知道了。第二天早上天刚亮，小四，乔小四，快出来，有急事儿！见到杜仲，立马明白是怎么回事。小四，快点儿！昨天那个人不行了，等着你救命呢。人命关天的大事儿，就着一旁桶里面的水，随便搓了2下脸。姐，我去一趟镇子上。马车到了百姓药铺，崔掌柜正在外面搓着手走来走去。小四，快去给罗公子瞧瞧吧，他快不行了。乔小四点头，跟着崔掌柜往里走。我马上给他做手术，你们都出去吧。我们不出去，我们就要在这里看着他。你们在这里帮不上什么忙，而且你们身上有很多的细菌，反倒会对他不利。你放心，这只是一个小手术，很快就完成了。是不是动了这个手术，他就没事儿了？得看他的情况，如果太迟了，我也没办法。你既然没有完全的把握，就不让你治了，咱们另外找大夫。崔掌柜，你另外安排大夫吧。他这么小，还是个女娃子，哪有那本事儿啊？罗夫人，你们也找了很多大夫看过，都没办法。我这里最好的就是李大夫，他都说过他也没办法。但是小四他很确定能治这病，要不你看。夫人，你如果再继续耽搁下去，我敢保证他一定会死的不能再死。夫人，咱们快出去，让大夫好好治，儿子都已经这样了，试试也无妨。在我没开门的时候，谁都不要进来打搅我，要是不听，说了什么差错，我可不负责。乔小四开始往外掏需要的工具，什么手术刀、镊子、剪子之类的。你要干什么？乔小四快速地拿出麻醉剂给他注射，觉得时间差不多了，就熟练地开始动起手术来。这会儿李大夫也过来了，崔掌柜也有自己的私心，便让他收拾一下放进去了。他进去的时候，乔小四已经做完手术，正在用针缝合伤口。李大夫，你来迟了。嗨，你不介意我进来看看吧？不介意不介意，有啥好介意的？这就是从他肠子上割下来的，你看看吧。这上面怎么还化脓了？正是因为化脓了，所以才会把它割掉。要是不割掉，后果很严重。你怎么把这伤口给缝起来？这样行不行啊？不会有什么事吧？不会，当然不会呀，这样才更有利于伤口恢复。小四，你可不可以教教我呀？当然可以，这有什么不能教的？哎呦，还好没拒绝，要不然丢脸可丢到家了。夫人，你现在还不能进去。我想看看他，我担心他不行吗？放心，你儿子没事儿，活得好好的。我给他用了药物，这会儿正昏睡着，你进去看不出啥，反而还会把病菌带进去，还是再忍忍吧。那要忍到什么时候？娘，要不咱们就听小神医的，再等等吧。乔小四指着李大夫手里的盘子，你们去看看吧。那是什么？那是从你儿子肠子上割下来的坏东西。你的意思，就这么一个小东西就能要我儿子的命？暂时是要不了命，如果任由他继续发展下去，那就说不定了。说完看向一旁的杜仲，
督众哥哥，给我点吃的呗，我现在饿得慌。督众点头跑开，没一会儿就拿了一个大油纸包。你放心吃，这水都是烧开后晾凉的。你们快来吃啊！我们已经吃过了。就在这气氛有点尴尬的时候，门外传来一阵吵闹声。让让，快让让！大夫，救命啊！救救我的儿媳妇，救救我的孙儿！你儿媳妇马上要生了，赶紧去叫产婆呀！抬到我这里来干啥？我不行的，我不会接生，别找我，别找我！话音刚落，又跑来一个满头大汗的老婆子。张婆婆，你这是……哎呀，崔掌柜，听闻你这里有一个神医，哎呀，赶快请他帮帮忙嘛！他这胎呀是双胎，又是难产，我也没办法了。崔掌柜有些为难，搞不好就是一尸两命，他可不敢随意的应承。保大人，只要把大人保住就行，孩子以后还会有的。婆婆，你说他是难产，怎么个难产法？孩子是脚朝下的，这不是难产是啥？而且现在宫口都没打开，羊水也破了。瞧我这都急糊涂了，跟你一个小姑娘说这些。我可以帮她，你们愿不愿意？小姑娘，这人命关天的大事儿，你就别在这里瞎掺和了，咱们这会儿也没心情说笑。就是你们说的小神医，让他试试吧，说不定真的可以。对，都这样了，就死马当活马医吧。咱儿子就是这样的，小神医说他现在还活着呢。夫人，这会儿场合不对，你就少说两句。见他还要说，连忙又说：你想想一会儿儿子醒了要吃点啥？对，我去问问小神医。别问，小神医这会儿有事情，你就坐在这儿慢慢想吧。意思就是叫他别去添乱。孕妇的家人们一起商量了一下，最终还是决定让乔小四帮忙。乔小四和接生婆一起剖腹抱出3个孩子。在这个时代，能顺利产下双胞胎的就很少了，3胞胎简直少之又少。这件事情很快就在镇上传开了。乔小四在这里一待就是3天，见大人孩子都很好，乔小四交代家属好好照顾，他得回家一趟。小姐，老爷叫我请你去见他。跟着葛小七到了一处3进的宅子里。师傅，你这是兰花吗？别乱碰，这花娇气得很，小心碰坏了。又不是豆腐做的，碰一下就坏了。花的确娇贵，老爷可宝贝着呢。不止老爷，很多名门高官都喜欢呢。有时候为了争抢一株兰花，甚至大打出手。这一株是神医他老人家无意得到的，跟我们家老爷打赌输了，就把这兰花输给我们老爷了。还真是兰花，这是什么品种？值多少银子啊？这叫素冠河顶，大概这么多。1000两。见葛小八摇头，1万两。什么1万两？丞相给我10万两，我都没卖。这么值钱？瞧你那没见过世面的样子，真丢脸。不行，小八呀，你得多给他说说外面的事儿，要不然我会很没面子的。老爷放心，我一定会给小姐多多科普一些她不知道的事。小八叔，你可不可以不要叫我小姐？听着浑身都不舒服。瞧你那出息，大户人家谁不是这样叫？就你特别。小八，以后就叫她四姑娘吧。师傅，你不会是叫我来看兰花的吧？要是这样，我……怎么，想要离开了？就这么不愿意见到我？我要是不叫你来，你是不是忘了还有我这个师傅的存在啊？师傅，你误会了，我哪能忘记您老人家的存在呢？这不是在医馆忙着呢吗？哼，别以为我好骗，要不是我打发小七来叫你，你是不是就回去了？不是的，师傅，您老人家想多了。我不是想着在医馆待了2天，身上满是药味嘛，想回去洗洗，换身衣服再来。葛老头可不是好骗的。
哼了一声，倒没再说啥。师傅，这兰花真有这么值钱？兰花的品种很多，也不是所有兰花都值钱。像我这株嘛，就是有名素冠河顶，要是养好了，在开花的时候卖出去，别说10万两，就是20万两也是有人要的。这几天由于歇在镇上有些不方便，乔小四就没有进空间。现在终于有空进去了，一进去就感觉到了不同，还以为出啥事儿了，赶紧召唤小池。主人，叫我有事。我好像感觉空间跟之前不一样了，是不是出了啥事儿啊？主人，你跟我来，有好东西哦。说完就跑了。乔小四跟在后面到了黑土地的地方。不同以往的是，光秃秃的黑土地已经是绿油油的一片。这块地终于长出庄稼了，我等的花儿都谢了。还不止这些呢，里面也变了。里面也变了？变成啥样？不会是把那些粮食都补齐了吧？当他目光扫向水塘的时候，啊，这里面怎么有鱼？哪里有鱼呀？我咋没看见？小花，你看见了吗？你什么时候给它起了个名字？好俗气！我也想给它起个好听的呀，可起了好几个，叫它都没反应，只有叫它小花，它才听得懂。不是，你跟它不是能说上话吗？咋会听不懂？哎呀，我的意思是，它不喜欢其他的名字，只喜欢小花。这时候小狼崽冲了进来，对着小池就是嗷呜嗷呜的一通乱叫。哎呀，瞧我这记性！主人，这是给你的奖励。说着，乔小四手里就多了一个精致的铁盒子。小池，这里面是什么呀？怎么打不开？主人，我也不知道啊，要不找个锤子把它砸开？不会被砸坏了吧？应该不会吧。我说小池，你做事能不能靠谱点儿？这都给他什么奖励呀？每次叫我做任务倒是积极，给奖励的时候一点也不干脆。现在更好，给了个铁盒子，打都打不开，拿来干嘛？说不定里面都是空的。主人，这不是空的，你听，里面有响动。我也听到里面有响动啊，可这要怎么打开？对了，小池，你认识兰花吗？兰花是什么？你不是系统吗？不会连兰花是什么都不知道吧？就是那种细细的叶子，开的花很漂亮，各式各样的，品种也很多，而且有的兰花相当的贵重，可以说是有钱也买不到的那种。主人，我只是一个小小的系统，第一次绑定宿主，好多事情都不知道哎。要不我找个时间问问其他的同行。你的意思是，你还有同行，可以联系他们？不一定，有时候也联系不上，这个得看时机。那你帮我问问，有没有关于兰花的书本，让他给送一本呗，最好是送一本《兰花大全书》。主人，这个我不敢保证，不过我一定会帮你问的。不急，你先问问吧。然后就离开了。到了镇上，率先去了药铺，查看产妇和孩子的情况，恢复得很好，他的家人也照顾得很好。如今他的名气是打出去了，都知道百姓药铺有一个小神医，治病手段相当的特别。出了药铺，乔小四又转去了葛老头那里。小四，来，自从拜师到现在，费师都还没教过你什么，今天先教你一套拳法，等你练好了，咱们再教别的。乔小四听闻此言，高兴得差点跳起来。葛老头教得很随意，乔小四学得很卖力，喜得葛老头不住地点头说好。学了功夫，乔小四就要离开了。葛老头知道他事情多，也就没留他。八叔，我问你个事儿呗。有啥事儿你就问，搞得这样神神秘秘的干啥？这样的，小八叔，那个兰花是不是真的很值钱啊？真的很值钱。你刚才从府里出来的，见过老爷子了？见过了。怎么了？你不会
把老爷子的那株兰花给弄坏了吧？没有啊，我连兰花都没看见。他得多缺心眼子才会对那株兰花动手，那可是20万两银子啊！哎呀，既然没弄坏，你问这个干嘛？这个啊，大叔，我是这样想的，咱们家不是离山近吗？山上肯定会有兰花，我听说好多兰花都是野生的，打算去山上找找，万一找到一株拿出去卖，岂不是就发财了？野生兰花的确在山上能找到，但是找到的几率很小。你确定你有这么好的运气，而且恰恰就找到一株很贵重的兰花？还有，你认识兰花吗？知道它是什么品种？所以我想问问你呀，要怎么分辨兰花？这个我还真不知道。啊，你也不知道啊？我还以为你跟着老爷子久跑4外，一定知道很多。如果你想知道兰花的事情，可以去书店买一本关于兰花的书回去翻阅。瞧我把这事儿给忘了，我这就去看看。看着他风风火火把大黄牛赶得都跑起来了，葛小八摇摇头，小孩子就是说一出是一出的。乔小四直接把牛车赶到了极品轩，这里离博学书店只隔一条街，倒还比较近。小童哥哥，你这里可有关于兰花的书籍？我想看看。在那边，你去看看吧。选了一本带有图案的书，选好后便排队等着付银子。他居然看到了一个熟人，乔老四也进来买书了。小四，你怎么在这里啊？你这是买书？帮谁买的？你认识字吗？原来是乔四叔啊，我是进来买书的。你说的很对，这书是我帮别人买的。这丫头打小就是一个不讨人喜的，以前是这样，现在还是这样。对，是可以学。我们家小四是个勤奋爱学的好孩子，要是有不懂的，可以来问四叔，四叔一定帮你解答。小姑娘，这2本书一共8两银子，是给你包起来还是？小童哥哥，这2本书你帮我包起来吧。对了，可不可以送一些赠品之类的？小童一愣，拿过2大提发黄的纸，又拿了2支很粗糙的毛笔，笑嘻嘻地问：这2样作为赠品怎么样？那就谢谢小童哥哥啦。说着掏出8两银子，抱着东西便离开。乔童生，这是你家侄女？是啊，这是我三哥的孩子。呀，这是你三哥的孩子呀。这小姑娘穿的不怎么样，手笔倒是挺大的。8两银子的书，眉头都不皱一下就买下了。我家侄女他们都不识字，这应该是帮别人买的吧。再说他们家也不是很富裕，又没人识字。原来是这样啊，我还说一个小孩子家的怎么可能随身揣着8两银子呢？乔小四一出来，没想到今天运气有些不好，出门没看黄历，碰到一个讨厌的乔老四不说，又碰到几个，真是晦气。乔小四，你怎么会在这里？你手里抱的什么？关你什么事？我说乔小四，你什么意思？我问你，你怎么不回答？别拉拉扯扯的，我们不熟。还有，我为什么要回答你的问题？说完，用怪异的眼神看了看乔夏雨和徐德才，直接走了。小四这是怎么了？我好心问他，不回答就算了，说话还这么冲，我又没有得罪他。哎呀，表姐，你就别跟他计较，他那人就是那样，你又不是不知道。走吧，咱们去前边逛逛。徐德才他觉得有些奇怪，乔小四怎么跟以前不一样了？德才哥哥，你在看什么？不是说他们一家跟你们老宅分家了？我怎么看着他的气色比以前好多了？想来日子过得不错吧？还有他怀里抱的书，起码得好几两银子吧？他哪来的银子啊？他家谁在念书啊？德才哥哥，你不会是想起乔夏了吧？是不是还对他念念不忘啊？他敢发誓，他真的没想起乔夏，而且早就把这人忘到九霄云外去了。乔小四直接去了极品轩，赶着牛车就要离开。小四，你这几天没有上山吗？没有，这几天都在镇上来回跑，你知道的。那行吧，
有了猎物记得送来我这里，我一定给你高价。行吧，李掌柜，你的为人我还不清楚吗？对了，李掌柜，问你些事儿。你问。要不进去谈？李掌柜这才问道。现在没人了，你想要说什么？是这样的，我想做一些小买卖，想问问李掌柜这里有没有卖的，我好心里有个数。你想做什么？说来听听。红豆腐有没有？只知道有白豆腐，没听过红豆腐。没听说过就对了。那怪味花生和糖霜花生呢？有吗？名字没听过，但花生很普遍，价格也不贵。是花生做的，口味不同，可以做下酒菜和零嘴。开口腌菜有吗？就是开口味的腌咸菜。李掌柜有些懵，下意识地摇头。得到自己想要的答案，乔小四乐颠颠地跑去买粮食了。开口就是1000斤大米，1000斤玉米面，1000斤白面，把粮食店老板笑得牙花子都露出来了。回去乔春秋就围着大黄牛仔细地打量，见好好的，这才笑嘻嘻地牵着去喝水吃草。小四，我看得另外买一头牛回来。你瞧瞧二哥，把大黄牛稀罕的就跟自家兄弟一样，恐怕以后不会让他耕地拉货了。乔小四点头，他知道自家二哥太寂寞了。脚下他们今天在家里种的土豆，姜氏他们一家都在这里帮忙。江姨，这袋子玉米面当我借给你们的，等以后有了再还我。行，谢谢小四了。下午乔小四哪里也没有去，一个人窝在家里翻看买来的书，虽然全都是繁体字，但是他连猜带蒙的也能看得懂。乔夏他们依旧去种土豆，家里很清静，没人打扰。乔小四刚做好饭，乔夏他们便回来了。姐，你愁眉苦脸的做什么？有什么事儿想不通，可以说出来，我帮你想想。没有，我只是有些担心，咱们的土豆是不是种得太稀了？万一以后产量不高怎么办？放心吧，不会出现你说的那种情况。这种土豆本来就不宜太密，稀点有稀点的好处。话是这么说，哎，算了，种都种下去了，就不提它了。明天你要做啥？明天我还得去镇上一趟，很快就会回来。那中午在家吃饭吗？要，当然要回来吃啦。来弟，快点儿，开饭了。哎，来了来了。小四，你在镇上做什么？怎么每次都不带我们？要不明天上山吧？感觉好多天都没有去过了。要去你们去，我不去，我要在家看大黄呢。万一我们一家子都不在，乔老太又跑来把我们的大黄牵走了，可要怎么办呢？恐怕乔老太还没那个胆量。那可说不定，乔老大胆子可大着呢。对吧对吧，我还是在家看着，哪儿也不去了。对了，江姨，趁着这些天有时间，你们都上山多砍些柴火回来堆着，越多越好，到了冬天才好用。还有炒花生也要柴火。说到这个，姜氏便有些担忧。你们只管囤柴火，其余的都不用管。我已经跟李掌柜约好了，带些东西让他们尝尝，看效果如何。如果可以，我们就要开始行动起来。等有了银子，就可以买棉袄被子了。那我们明天就上山砍柴，争取多囤点儿。我们也去，家里也要多囤些。二哥不愿意去，就让他在家里看家好了。你们就在这片山上砍，到时候直接往下扔，免得搬来搬去的麻烦。对了，还要搭一间柴房，免得淋雨。这个就我们自己搭就行，没必要请别人。大家都表示赞同，没有任何意见。一夜无话，一大早乔小四就跑步去了镇上。首先去的依旧是药铺，看了一下病人的情况，告诉他们这2天他就不来了，如果觉得可以，那就自己回家吧。他缝合伤口的羊肠线根本就不需要拆线。罗公子，诊费的事情你直接跟崔掌柜谈就行，没必要给我。你的病人，诊费自然给你。再说罗公子已经给我们诊费了，也是100两。乔小四有些懵，这些人这么有钱的吗？那个罗公子，
既然你已经给了诊费，这个就不用了。1是1，2是2，如果你不给我动手术，我就死了。你相当于是我的救命恩人，区100两实在是太少了。那就多谢罗公子了。该说谢的是我，怎么还反过来了？小神医，你要不要帮我相公检查一下，看看恢复的怎么样了？那是当然，我也正想看看恢复的如何。还有，你们别叫我小神医，我实在是不敢当，要不然说出去会被人笑话的。要不我就叫你乔姑娘吧。只要不叫小神医，叫什么都行。罗公子的伤口恢复得很好，夫妻俩得到了自己想要的答案，笑嘻嘻地离开了。三胞胎的奶奶一直在病房里，听到罗公子他们离开才出来。乔姑娘，这是我们的诊费，我知道有些少，我们家的情况也不是很好，只能拿出来这么多了，希望你不要在意。你的这份恩情，老婆子我不敢忘，也会时刻叮嘱孩子们，让他们记得你的好。婆婆，你收回去吧，不用给了。乔姑娘，你是不是嫌少了啊？要不我再回去想想办法。你说哪里的话，能生下三胞胎的人少之又少，我也有幸参与给了三胞胎接生，是我的荣幸，怎么能够收银子呢？你还是收回去吧。那怎么行啊，要是没有你，我儿媳妇他们可就……乔小四笑笑，忙说自己还有事，赶紧的溜了。掌柜的，让人拿几个馒头来呗。李掌柜还以为他没吃早饭，连忙给小五使了个眼色。乔小四趁机会从随身带来的小背篓里掏了3个盘子出来。哎，这是什么？看着挺稀奇的。正好，大厨叔和小五哥，你们也尝尝，看看这几样东西能不能卖出去。好，既然小四这么说，那我肯定得好好的尝尝。大厨也不客气，伸手就捏了一个怪味花生扔到嘴里。味道不错，酥酥脆脆，有麻有辣，有咸有甜，混合在一起还挺香的。这里面是花生，对吧？见乔小四点头，又尝了一块糖霜花生。不错，甜而不腻。不过我本人不喜欢甜食，我还是觉得这个麻辣的好吃些。这个是什么？要怎么吃啊？尝了起来。入口，李掌柜和大厨的眼睛就亮了。咦，这个味道好，这个我喜欢。我觉得这个很开胃，如果抹上它，我一口气能吃上5个馒头。我也这样认为。你们觉得这3样东西可能卖得出去？能，太能了，连我都觉得能卖出去，别人就不能说啥。小四，这些东西你要怎么卖？给个章法。李掌柜，你是不是确定要这3样东西？要，当然要。先说好啊，你给了我，就不能再卖给其他人。那不行，我专门做这个卖，是卖你一家，你一家能吃下多少？这不是限制了我的数量吗？那我还怎么挣银子啊？李掌柜想想也是这么个理儿，于是便陷入了沉默。李掌柜，这红豆腐5文一块，这2样花生统一价20文一斤，这是给你的价，不管你拿出去卖多少，都与我无关。就这么小小的一块，你就要5文钱一个？还有这花生，6、7文钱一斤，随便买吧。你定的这个价儿会不会太高了？李掌柜，来，我给你算算成本。这个红豆腐它是豆腐制作的，虽然豆腐的价格不高，但是工序很复杂，而且时间也很长，卖5文钱一个根本就不贵，我还嫌它便宜了呢。再说这花生，你说的6、7文一斤，那是带壳的，咱们这是花生米，1斤带壳的花生能出多少花生米？咱们这是花生米，1斤带壳的花生能出多少花生米？还要加上咱们这杂七杂八的工序、制作的材料、其他的成本，算下来也没多少赚头。我只是想到你我有缘，才给你定的这个价，
至于外面，这个价格是铁定买不到的。价格上倒还行，就是这销售的问题。李掌柜，你们先想想，我上个茅厕，一会儿就回来。其实他哪是想上茅厕，只是想给他们一个商量的机会。小四，你都好久没有送野味来了，这些日子没上山吗？都在忙什么呀？小四啊，你过来，我跟你说个事儿。什么事儿？说来听听。前几天我们这里来了个小姑娘，看着跟你一般大小，说是你们乔家村的，跟你是朋友，想来这里找活做。后来呢？后来怎么样了？哎呀，你的朋友可不如你这般讨喜，都跟他说了不需要请人，他就是不听，还赖在这里不走，说是他干活麻利，什么都可以做，争着抢着的做活，结果跑到厨房把要急用的菜给绊倒了，气得大厨直骂人，才哭着离开。你说的是他呀？哎，那小姑娘看着就不是个踏实的主，你瞧她一进来眼珠子乱窜，只往厨房里瞅，那厨房重地儿也是我们这些打杂婆子能够进去的。还好大厨心情好，只是骂了几句，要是遇到他心情不好，不让他陪才怪呢。你们说的很对，以后他要是再来，你们不用顾忌我，我跟他只是同村，并不是他说的那种关系。行，既然你都这么说，我们以后也知道怎么办了。哎呦，小四，你倒跑这里来了，李掌柜还在前面等着你呢。这才起身拍拍手去找李掌柜。你这丫头，上个茅房居然上了这么久，我还以为你掉茅坑里了，正准备找人来捞你呢。你看看就我这身子，我这灵敏度，还能掉进茅坑？你也太小看我了不是？来来来，咱们谈谈这生意的事儿。你们已经商量出结果来啦？就按照你说的那样，咱们要不要写个字据？又不是什么大生意，写啥字据？不过你要是不相信我，咱们还是可以写一个的。有啥不相信你的？反正就是从你那里拿货，银货两清，你不管我怎么卖就行了呗。是这么个理。不过你这价格不要定太低了，到时候我这里不好卖。李掌柜放心，你走的是高端路线，我走的是平民路线，咱们不冲突。既然谈好了，那你就先给我拿100块红豆腐，2样花生一样来10斤，我先看看好不好卖。我觉得红豆腐很好吃，应该要比花生好卖，所以便多要些，反正这东西耐放，也不担心坏掉。乔小四却有些犯难了，主要是他现在没货呀，空间力虽然有，那是不可能拿出来卖的。怎么了？可是有什么问题？李掌柜，这红豆腐暂时没有，花生倒是明天就可以给你送来。啥意思？怎么会没有呢？那你这是从哪儿来的？这是我做的试吃品，只有一点点，除了我二哥留起来的10块，全都在这儿了。那要多久才能有货？最少也得1个月。还要这么久？你可以先打广告啊，广告打出去了，东西一上来就可以大卖特卖。广告是什么？广告就是宣传，也就是提前告诉别人你这有一样东西有多好吃，要是提前给他们尝尝，效果应该会更好。尝尝？怎么尝？就只有这1块，是不是太少了点儿？突然李掌柜的眼睛一亮。哎，你不是说你二哥还留了10块起来吗？让他卖给我吧，我拿来给别人尝尝。这个没问题。从祭品轩出来，乔小四便想去菜市场上买些豆腐。掌柜的，你这豆腐怎么卖？跟外面一个价，2文钱1块，你要多少块啊？这些我都要了，你给我装好吧。男子听到乔小四把这豆腐全要了，高兴地找装豆腐的家伙。当家的，豆腐都卖完了吗？娘的，这声音简直了！是你，乔小四，你怎么会在这里？我告诉你，我可没有东西给你，还不赶快滚开！没看见我们是做生意的吗？见着你就倒霉。
出来的人正是乔老太的小女儿乔玉娇。我在哪儿是我的自由，没必要跟你报备。死丫头，有你这么对长辈说话的吗？简直就是没大没小。柳氏就是这样教你的吗？也对，她一个疯子，哪能懂得教孩子？要不然也不会把你教得这么目无尊长。老板，你这豆腐我不要了，害怕吃了不消化。说完斜了一眼乔玉娇就走了。贱人，你发什么疯？好好的生意都被你给搅黄了。今天要是不把这豆腐给我卖完，看我不打死你！骂完后又狠狠地瞪了他一眼，进里面去了。哼，晦气，怎么碰见这么个东西？乔教四又买了点豆子和花生，坐着送货的牛车一同回去了。二哥，你怎么了？哭啥？见他头上还有血迹，顿时有些担心。你头怎么了？哪来的血？伤哪儿了？是乔老太，她又打我。你是猪吗？就站在那儿让他打，你不知道打回去啊？他们把大黄牵走了，我怕他们对大黄不利。他们都有谁？还有二叔洋洋他爹。乔振和，好啊，看着你老实巴交的，居然能干出这种事来，给我等着！车夫帮忙把东西卸下来，就要回去了。当乔夏他们回来的时候，乔教四已经做好了饭。姐，洋洋他们呢？怎么没来？他们回去了，说在自家吃。二哥，你去把洋洋他们叫过来吃饭，就说我有事情要说。乔春秋答应了一声，牵着牛就跑了。二哥还真是，走一步都要把大黄牛牵上，生怕别人给他牵跑了。今天他的大黄牛被人家牵跑了，差点没牵回来。谁牵了我们家大黄？是不是那老太婆？看我不去揍死她丫的！僵尸过来时脸色有些不好。小四，对不起，我没想到他。这跟你又没关系，没必要放在心上。唉，我真没想到，他越来越糊涂了，会不会影响到洋洋他们呀？你们现在是两家人，影响应该不大。快吃饭吧，一会儿还有点忙，别为了这事儿影响心情，不值得。可是红豆腐和花生的事儿有着落啦。李掌柜订了100个红豆腐，各10斤花生，明天给他送去。可我们现在没有成品给他呀，这可怎么办呢？别担心，下午我们就在家里炒花生。至于红豆腐，我已经跟李掌柜说好了，1个月后再送去。等了好久，终于可以开干了，好期待呀！大家围在一起做了一下午的花生，也吃了一下午。半夜时分，天空中繁星点点，田间地头到处都是虫鸣蛙叫。抓出大蟒蛇和小池，如此这般。看着快速引入黑夜的3个小身影，乔小四嘴角扬起一丝诡异的笑，慢慢的跟在后面。老乔家后院，堵着干啥？快让开，小爷要进来。大蟒蛇这才反应过来，立马钻了进去。4头大肥猪吓得瑟瑟发抖，赶快跟我走，要不然咬死你们！大肥猪们跟小池是同类，听得懂它的猪叫声，争先恐后的往洞口外面跑。大蟒蛇并没有追上去，而是拍打着尾巴到了旁边的鸡圈处，嘴巴一张，一口气将里面的10几只母鸡全都吞到肚子里面去了。小老二听到一些响动，还以为是黄鼠狼来偷鸡了，捏着一根棍子就往后院来。没想到一出来就对上一个庞大的身影，根本就不是黄鼠狼。看到向他游过来的庞大生物，眼睛一闭，晕了过去。乔小四等在不远处的树林里，看见哼哧哼哧跑过来的几头大肥猪，嘴角扬起一个大大的笑。把大肥猪全都收进空间后，乔小四才对小池和小狼崽还有刚到跟前的大蟒蛇竖了个大拇指。做得好，给你们记一功。主人，还有没有什么要对付的？交给我们去做，太刺激，太兴奋了，我喜欢这样的感觉。有，当然有。那里有2只又大又凶的大狗，你们想办法让他们发狂，
去咬他们的主人，然后再把大狗给我带过来，生死不论。记得不要把他们的主人咬死了，咬伤就好。他要让乔土户一家也尝尝被他们家大狗咬了是什么滋味。小池点头，带着他手底下的小弟威风凛凛地朝着乔小四指的方向去了。乔小四坐在乔土户家外面的桉树上，等待着里面的好戏上演。很快，先是争先恐后的狗叫声，然后是人的尖叫声，再然后是哭声、喊声。乔小四看着大摇大摆出来的黑影，麻溜的下了树，把大蟒蛇卷着的2只大狗扔进了空间里。走啦，该回家睡觉了，明天起来看好戏。第二天一早，刚吃完饭，就听到一阵尖利的哭叫声。走，看热闹去！哎呀，怎么了？这是怎么了？听着好吓人呢。难道是乔老头不行了？本以为他们就是最积极的了，没想到已经来了那么多的人。哎呦，老姐姐，你这是怎么了？有什么事儿说出来，让我们大家帮忙想想办法呀！我的老天爷呀，还要不要人活了？是哪个遭天杀的，把我家大肥猪都偷了？哎呦，我这是做了什么孽呀？眼看就要卖银子了，全给我偷了！哎呦，我不活了，不活了！快，村长和族老们都来了。问清楚情况后，大家都到了后院。老二，你坐在这里干嘛？还不赶紧起来！村长见他没有要起来的意思，还哭得很伤心，以为他是因为丢了猪的原因，心里更加看不上了。猪丢了就丢了，你坐在这里不起来，他们也不会回来。我昨夜听到响动，起来查看，把腿伤了，起不来。你是说你昨夜就在这里了，今早也没人发现你？他越想越不对，既然没发现乔老二，那又怎么知道猪没了的？你们这做法让人寒心呐！说完还摇摇头，对看热闹的乔小四喊道：小四，来给他瞧瞧，有无大碍？乔小四不想去，但是村长爷爷都发话了，不敢不从。村长爷爷，他脚错位了，这个我能治。不等村长开口，他就咔嚓一声给掰正了。姜氏哪能看不出他的想法，想到到底是这么多年的夫妻了，便想上前。你要是去了，就证明你们和好了，生活又回到了原点，以后洋洋还是要被卖。娘，我们不想再过以前的日子，更不想被卖。二，你昨夜可有什么发现？我看见一条这么大的东西，好像是蛇。乔老二，你是不是看花眼了呀？哪有那么大的蛇呀？对呀，你就是要吹牛，要吹得像点，要不然我们可不信呐。小老二，有没有被吓尿裤子呀？我说的都是真的，没有骗你们。够了，吵吵嚷嚷像什么话？大奎，你说会不会是你家的墙被猪拱穿了？你们有没有发现？乔老头哪知道啊，他从来都不管这些。村长爷爷，应该不是那种情况，你看那些泥巴像是从外面挖开的。小四，你经常上山打猎，能不能看出什么情况？好啊，我仔细看看。说着抱了一抱猪草扔在猪圈里。你怎么能浪费猪草呢？没有了你去割呀。猪都没了，还吃个屁的猪草。吕氏被这话一噎，好像是这么个道理。你们看，这是什么？不会真如乔二叔说的那样有大蛇吧？大家又把目光看向那一条又粗又大的痕迹。大家一路跟着痕迹到了乔土户家，就没有了。爹娘，我们这就去镇上，说不定还能把他们抓个现行。去，我马上就去，一定不能放过他们。见到乔老头皱着眉头没动，忍不住踢了他一脚。你还愣着干嘛？还不快跟着去！
再晚些，猪都被他们卖光了，连毛都不给你剩一根儿。想到自家的猪，还是率先往镇子上去了。我说老大，你爹都走远了，你怎么还不去？三弟妹，可不可以把你家牛车借来用用？放心，回来就还你。我们两家是什么情况？你不知道，还腆着脸来借牛车，恐怕是有借无还吧？还回来就还，我信你这种鬼话。三弟妹，你怎么能这么说？不借就算了，也没必要骂人吧？我就骂你怎么了？再叫我三弟妹，信不信我揍你？都散了吧，让他们自己解决。村长，你不能不管，乔老蔫家也太过分了，我要去县衙告他。去吧，去告他吧，县太爷会为你做主的，别找我，我管不了。村长，你是咱们村的一村之长，要是不管，还当什么村长？我不当了，这村长换你来当。这话把看热闹的村民逗得哄堂大笑。那些痕迹都是乔小四让大蟒蛇故意留下的。哼，让这两家村里最讨厌的人狗咬狗吧。小四姐，这事儿是不是你干的？太解气了！你怎么会这么认为？因为乔二叔不是说看到一条这么大的蛇吗？我知道你也有这么大一条蛇，所以我猜是你做的。你猜错了，还真不是我。虽然我认识一条大蛇，但是这山上的大蛇可多了，也不一定就是他干的。我还以为是他干的，原来不是啊。怎么，听到不是，你还很失落？今天看到爹那样，好可怜呢。我们要不要去帮帮他？不行，我不同意。你要是想帮他，那就回去吧，反正我们是不会去的。可他毕竟是我们爹呀，就这样不管不问，是不是太不孝了？你忘了我们出来的初衷了。是啊，你是不是想被骂？乔星星见大家都不赞同他的话，又觉得他爹太可怜，伤伤心心的哭了一场。在回来的路上，居然碰到了帮他买大黄牛的刘地主。刘老爷，我能去你家看看吗？当然可以。听说你家的房子是砖瓦房，我也想修这样的房子。你想修砖瓦房？不可以吗？别误会，我没有看不起你的意思。据我所知，你家才分出来没多久，你这样会不会引起不必要的麻烦呀？还有，你银子够吗？刘老爷，我们俩有缘分，我觉得你这人很好，值得相交。我就跟你说实话吧，我在山上挖了一株人参，卖了120两银子。你大概也知道了我们的情况，就那2间茅草屋，勉强能把这个冬天撑过去。想要长久的住下去，那是不可能的。不说暖不暖和，就那山脚下，山上不时会有野兽出没。万一冬天他们找不到吃的，下山来，咱们的茅草屋可挡不住。你说的很对，120两银子可以修好几间了。就是这砖瓦不好买啊，当初我为了买那些砖瓦，可是跑了好几个地方，还是找关系才弄来那么一点儿。像你这样的小姑娘，即便有银子，恐怕也难买到啊。像你这样的小姑娘，即便有银子，恐怕也难买到啊。这样啊，那我再想想。刘老爷，我就不去你家了。这里离我家也不远了，要不就去我家里吃个便饭吧。不，我们也没隔多远，还是不去了。爹爹，有没有给我买糖？川族，你怎么出来了？小心别摔着。刘地主给了他一串糖葫芦。川族，今天感觉怎么样？有没有哪里不舒服啊？不等刘小胖回答，他又看向乔小四。小四呀，真不好意思，我只买了一串糖葫芦，并不是不给你吃。刘老爷客气了，这是你家公子。刘地主点头，看着自家胖儿子，眼里满满的都是溺爱。刘老爷，你有没有带你儿子去镇上看过大夫？你这是什么意思？他从小就这么胖吗？而且你不能再给他吃甜食，不然会更胖。唉，我也不想给他吃甜食，
可他就爱吃甜食，一天不吃，浑身就像有蚂蚁在啃咬似的。刘老爷，你不介意我帮他看看吧？那你就帮他看看吧。你一个小丫头片子能看出什么？你又不是大夫。公子，麻烦你把嘴张开，我看看你的舌苔。刚一张开，一股腥臭味扑面而来，乔小四眉头皱得更紧了。看完后，刘地主问道：小四，你可是看出什么来了？他只是礼貌地随意问问，并不认为乔小四会看出点什么来。他中毒了。什么？据我所知，你这是中毒了。中毒后会特别的想吃东西，尤其是甜食，每天都吃很多，还是感觉肚子里空落落，没吃饱的样子。而且晚上的睡眠也不好，经常做噩梦，小便少而黄，大便不成形，呈黑色，还很臭。还有嘴巴里常常有一股腥臭的味道，不管你吃多少的甜食，总觉得嘴巴里是苦的。对了，你的指甲应该也是乌黑的，对吧？小四，你可能看出传祖中的什么毒？有没有生命危险？现在是不致命，以后就不一定了。它能让你不断的想吃东西，甜食，然后吃多了就会发胖，就像他这样，再下去还会更胖，到时候就会导致很多的并发症，最后还是要走到那一步。你可有办法解？这个毒我能解，但是得过2天，我需要准备准备。这样的毒对他来说小儿科，喝一口灵泉水就能根除。需要我准备什么吗？你要不再找人帮他看看？我相信你，不用再找人来看了。能得到你的肯定，我当然高兴。不过我还是觉得应该再找人看看，想要再确定一下我看的对不对。可是镇上所有的大夫我都请来看过了，都没有看出传族中毒，而你一下就看出来了。我觉得你比他们厉害。不瞒你说，其实我也有过这种想法，但是想到我又没有得罪过其他人，家里也没有其他的子嗣，只有这唯一的儿子，不管是他母亲和2个姨娘，对他都很好，并不会害他。这样啊，也许这不是人为的也说不定，有可能是刘小胖吃了一些不该吃的东西而造成的。刘小胖？刘小胖？是我吗？爹，我就叫刘小胖，我喜欢这个名字，感觉很壮的样子。好好，只要你喜欢，就是叫刘狗蛋都行。我才不叫刘狗蛋，我就叫刘小胖。老兄，你儿子中毒了呀，还有心情在这里说笑？刘老爷，要不就这样，你再找人帮公子看看，看好了再通知我。行吧，那我去府城碰碰运气，看能不能请来。小四直到天快黑了的时候才回到家去。娘，你坐在这里干什么？谁又惹你不高兴了？小四，我的小四，你怎么这样了？谁欺负你了？你有没有事儿啊？快让娘看看。小四，你这是遇到了什么呀？跟人打架了吗？没有，我没有跟人打架，我是做大事情去了。什么大事？你该不会是……后面的话他没有说出来，指了指老乔家的方向。对啊，我咋把这事儿给忘了？那2家有什么动静？我们不知道，都在山上砍柴呢。管他呢，咱不提他了。姐，饭做好了没有？我可饿坏了。做好了，锅里有热水，你先去洗洗。小四，你快洗洗吧，咱们等你洗完了再吃饭。乔小四感动得不要不要的，他这娘对他们兄弟几个是真的好。小四，你说咱们才出来1-2个月的时间就要修房子，会不会引来麻烦呀？引来什么麻烦？咱们当时出来是净身出户，这才多久，不但买了田地，还要修大房子，你说别人能不嫉妒吗？对，村里有些人可坏了，就好比刘婆子还有乔老太，他们肯定要来找事情的。他敢再来找麻烦，我就打断他的腿。你就不能轻点，自己力气有多大没个数啊？
我给忘了，下回注意一点。哎，别，你咋还有下回？要不下回我去拍老乔家的桌子，保证1巴掌1张，散的装不回去。对，就是拍老乔家的，他们一家子坏批，都不是好东西。不是，咱好好的说话，你们跑去拍人家桌子干啥？再说他现在又没惹你，你就跑去人家家里拍桌子，咱们不占理呀。小四，你的意思是只要他惹我，我就可以去他家把他家的桌子凳子全都给拍散了？还有床也给他们拍散了，让他们睡地上去。乔小四跟乔夏对视了一眼，都有些无语。今天大家都累了一天，早早的就睡了。离家很多天的乔土户一家回来了，而且还是坐着马车回来的。王氏，你这个老钱婆老不死，你发什么神经啊？跑到我家里来闹！我们这几天都没在家，也没有去挖你家祖坟，你闹个什么劲儿啊？罗氏，你们一家都是贼，偷了我家大肥猪还死不承认，拿来还我家大肥猪来！我呸！死老太婆，你家的大肥猪不见了，跑来我家找，觉得我很好欺负，欠你们家的是吧？我告诉你，老娘也不是好惹的，有种拿出证据来呀！老娘的表哥可是镇上衙门里的，信不信我让他来抓你去坐牢啊？你们先停下，听我说。我呸！乔杀猪的，我告诉你，今天不把我家大肥猪还回来，没完！大奎哥，你来说说，到底是怎么回事？剑师啊，你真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儿，事情已经闹开了，你就别再装了。我装什么？我都不知道发生什么事了，你说我装什么？你把我们家的4头大肥猪偷走了，我们顺着痕迹找到你们家，真没想到你们家早已经没人了。我们也去镇上找了你们，还到处打听你们，可都没有任何消息。现在你们终于回来了，总得拿出一个说法来吧，我们还要靠着这4头肥猪过年呢。大奎哥，你也一把年纪了，说话做事是要负责的，在没有证据的情况下就说我们偷了你家的大肥猪，这恐怕说不过去吧？要罢，让你们狗咬狗，谁让你们两家都不是好东西，最好是打起来才好呢。村长，你来评评理，我们一家就是出门走了一个亲戚，回来就背上这么大一个罪名，你说这谁受得了呀？你就别在这里狡辩了，当初我家大肥猪丢了，留下了许多痕迹，我们是跟着痕迹找到你家来的。你家的大门大敞开，里面也有痕迹，可你家里没人，所以我们猜想肯定是你们把大肥猪捆了，急急忙忙出去脱手，连门都没有关，你狡辩不得。不是，我真没偷你们家的大肥猪，何来的证据？你就说说你们这些天去哪里了，都干什么去了？切，说就说，这有什么不能说的呀？那天晚上我们家2只狗不知道发什么疯，把我们咬了，我们去隔壁镇上治伤去了。你说你们的狗把你们咬伤了，你们不去镇上看大夫，要去隔壁镇上，这是为什么？对，你们又说说这是为什么？对，你们又说说这是为什么？还能为什么？就我家这个，觉得被自家狗咬了没面子，怕别人说我们遭了报应，特意去隔壁镇上治伤，为的就是不让你们知道。那你现在为什么又要说出来呢？呸！乔老头，你是不是故意的？我都说了，你哪来那么多为什么呀？现在就事论事，把事情说清楚，要不然你们就有偷老乔家肥猪的嫌疑。我想你们总不想背上这个小偷的名声吧？我们没偷你们的大肥猪，少在这里冤枉人。我们一家子都被狗咬了，这是真的，没必要骗你们。那你们家狗呢？狗去哪儿了？2只狗在我的空间里呢，等冬天来了，我就炖狗肉汤吃。经过一番唇枪舌战，乔屠户他们又拿不出证据，最后的最后，还是自认倒霉，赔了老乔家20两银子，这事儿才算完结。乔老太回到家，直接就进屋藏银子去了。屋里传来乔老太的尖叫声：“你又发什么疯？刚得了20两银子，还堵不住你的窟窿！”老头子，咱们家进贼了，银子全被偷了。
多大岁数的人了，还开这种玩笑？老头子，这种时候了，我还跟你开玩笑？你看，除了地基房契，就剩几个铜板了。咱们家进贼了，这是多久的事儿？这几天没有花银钱的地方，我也没看过。对了，前天我看到雨丫头进来过，见到我还慌慌张张的，这银子肯定是她拿了。说着就要去找乔夏雨。别急，先看看其他银子还在不在。他是真的想不通，柜子上面的锁还好好的，里面的东西却不翼而飞了，肯定是乔夏雨这死丫头。好啊，千防万防，家贼难防。乔夏雨可不知道自己要倒大霉了。乔夏雨都还没反应过来，肚子上就挨了一棍子，疼得尖叫连连。乔老太的棍子像雨点一般落在他身上，一点也不留情。娘，有话好好说，你这是干啥呀？干啥？我能干啥？问问你的好闺女，她都干啥了？哎呦，我的娘哎，那么多的银子全没了呀！娘，你是不是把银子弄丢了？你怎么那么不小心呢？刚到手的银子就丢了。你别冤枉夏雨了，夏雨今天一直都在家里，哪儿都没去过，更不可能拿你的银子。呸！不是他还是谁？前2天我就看见他在我屋子里鬼鬼祟祟，肯定没干好事儿。现在我银子没了，不是他还有谁？娘，你是说你屋子里的银子被人偷了？偷了多少？100多两银子全没了，连柜子里面的东西都没放过。帮我娶媳妇儿就没银子，居然有100多两银子让人家偷。嘴上这么说，心里却在想，偷得好，既然不给我用，那谁也别用。奶，我真的没拿你银子。那天我本来是去找你的，结果没人，见到你突然进来，我害怕你骂我才会慌的。真的，奶，我真的没拿你的银子，我发誓我没拿。发誓也没用，快说银子到底在哪儿？今天你给我拿出来，这事儿就过去了。要是拿不出来，我直接打死你。夏雨，你要是真拿了，就快还给他吧，要不然他真会打死你的。娘，我是真的没拿，真没拿。最后一个字落下，人就晕过去了。夏雨，你醒醒啊，醒醒呀！光突然瞄到乔夏雨的裤子，吓得轻声尖叫。啊，好多血！夏雨，我的夏雨被打死了！来人呐，快来人呐！出人命了，打死人了呀！姨婆，夏雨今天来了小日子，本就很不舒服，你还这么打他，现在怎么办？不会真被你打死了吧？小日子不会有这么多的血，肯定是我的女儿被打死了。放你娘的屁！怎么就是我打死了？少在这里冤枉我！你还不承认？肯定是你打着她的肚子伤了内脏，要不然怎么会有这么多的血？你个狠心的老太婆，赔我女儿的命来！还愣着干嘛？赶紧去找大夫呀！乔章平被他一推，这才反应过来，跌跌撞撞地往外跑。孙大夫很快被请来了，摸了摸乔夏雨的脉搏，也有些吃不准。孙爷爷，我肚子好痛，你帮我看看，我是不是要死了？你们还是到镇上去看看吧，老夫实在是能力有限呐。说完便离开了，生怕吕氏再缠他要银子，头也没回地出了屋子。不能去找你娘拿点儿？夏雨都这样了，难道你要看着她死吗？娘是什么样人，你又不是不知道，他怎么可能给我银子？这再说了，他的银子都被偷了，哪儿还有？乔老大，你还是不是人？夏雨也是你的女儿呀，你就要这样眼睁睁看着她去死吗？吕氏跌跌撞撞地到了山脚下。大嫂，你这是怎么了？出啥事儿了？小四呢？小四在哪里？快让他出来救救夏雨吧，夏雨不行了。接着又大致地讲了一下情况。可是小四哪有那本事啊？别浪费了时间，
你们还是去镇上吧。我没有银子，老太婆不给银子，请不来大夫。三弟妹，以前都是大嫂不好，你就别跟我计较了，让小四帮忙看看吧，总不能眼睁睁的看着我家夏雨去死吧。柳氏是个比较心善的，进屋拿了5两银子出来。我们家就这点银子了，你先拿去请大夫吧。看着吕氏仓皇离开的背影，妯娌2个同时叹了口气，都默不作声。小四他们回来时，见到2个人的表情，便知道有事情发生。还没等到问，他们俩就自己说了：这死老太婆怎么不去死？她要是死了，就不会有这么多事儿了。怎么，你心疼乔夏雨啊？忘了她以前欺负你的事了？虽然我也很讨厌她，巴不得她去死，但真到了这个时候，我又有些不忍心了。其实我也有这种感觉。哼，我还以为你们要骂我呢，说我好了伤疤忘了疼。我想这5两银子你们是要不回来了，大伯娘那个人到了他手里的，不管用没用都不会再拿出来。小四，娘是不是做错了？娘，你没做错，他愿意还就还，不愿意还就算了。5两银子咱们家还是赊得起的。大夫是请来了，也给乔夏雨检查了，可是说出的话却让律师大吃一惊。依旧是村长儿子帮忙大夫送走。你这死丫头，这么大的事情怎么不跟我说？现在怎么办？如果孩子没掉，倒还可以去找徐德才，让他负责把你娶回去。现在孩子掉了，他肯定不认账。不会的，娘，德才哥哥不是这样的人，他只是最近忙了一些，不然早就上门来提亲了。这个笨丫头，怎么就这么好骗呢？他说的话能信吗？男人可都不是个好东西，你看看你爹。爹怎么能跟德才哥哥比啊？德才哥哥可是秀才，是读书人，读书人可都是高风亮节，不说假话的。这是谁告诉你的？还高风亮节，不说假话？你看看你四叔，他高风亮节了吗？不说假话了吗？简直满嘴都是假话。娘，德才哥哥是好人，他不是你说的那种人，跟四叔他们也不一样。屁的不一样。他徐德才要是个好东西，就不可能中了秀才后就跟乔家退亲，为的还不是攀高枝儿。对了，不是说镇上哪位员外家的千金看上他了吗？怎么又跟你搅到一起了？娘，那要怎么办呢？我都这个样子了，以后谁还会要我呀？我的祖宗，你小点声，是想要其他人都听见吗？我可告诉你，这件事情千万不能告诉白芊芊。为什么？还能为什么？他那张嘴是什么样的，你不知道。他要是知道了，你就甭想瞒下去了。我知道了。兄妹2人赶着驴车，慢悠悠地在街上晃荡，东看看西瞅瞅。小四，小四，救命啊！救命啊！你这是怎么了？有狗在追你？小四，救救我！求你了，救救我！放手！我没本事，救不了你。你还是找其他人吧。我不放，我就不放！你救救我！我求求你救救我！只要你救了我，叫我做什么我都愿意。正在这时，对面跑来7、8个男人，将他们团团围住。你们随便，我们只是路过的。他们不是路过的，她是我妹妹，你们不能抓我，我妹妹很厉害，不是你们能惹得起的。她可是认识县太爷。乔姑娘，你还是赶紧跟我们回去吧，我们老爷是给了银子的，不管说到哪里也说不着，你总不能让我们家老爷人财两空吧？你被你奶给卖了？不是，我是被乔老四给卖了。乔老四是遇到什么麻烦了吗？怎么可能出面卖侄女儿？他就不怕影响他的仕途？只要你帮我摆平这件事，我就告诉你一个秘密，一个关于你爹的秘密。我帮不了你，你还是自己解决吧。两件关于你爹的事，行了吧？乔小四假装想了想，很不情愿地点头。好吧，要怎么帮？说具体点，我得看看有没有我帮忙的必要。
你可要想好，欺骗我的下场说不定比现在还要严重。是真的，我不会骗你。我劝姑娘还是少管闲事，我家老爷可是出了200两银子的，要是反悔就会双倍的还回来，双倍就是400两，400两你们可以安逸的过一辈子了。先等一下，放心，一会儿一定会给你们一个交代的。又拉过乔夏雨，小声地问：你把银子还给他，这件事不就解决了？哪来的银子？我见都没见过，是乔老四把我骗来的，要不然我还不知道呢。再说我也没有银子还给他呀。要不你就告诉他们，你已非完璧之身，还打过胎。你怎么知道的？你确定现在是说这个的时候？小贱人，跑啊！你怎么不跑了？我说过，你不愿意我也不勉强，只要还我400两就行。你这样是想让我钱财两空啊？试问谁会愿意？姑娘，不是我不放人，实在是我给了银子的。这位老爷，可不可以单独说2句？姑娘想说什么？你们知道乔夏雨的情况吗？我是说，他前不久刚掉了胎。你们是不是故意骗我的？我要去衙门告你们。你去告吧，我也是被骗的那一个。胡说！乔振兴说跟你们商量过，你们一家人都是愿意的，现在变卦了，就说不知情，你们这是想玩仙人跳啊！我刚掉胎不久是真的，是被我奶打掉的。卖给你这件事我也是真不知道，还是到了你家才知道的。我有心上人，干嘛要给你当小？这时周围听到动静的人也围了上来，想要看热闹。这位老爷，要不找个地方详谈？当然，您要是觉得没所谓，我也没什么。乔姑娘，跟我来。福带路去了一个茶楼。庞老爷没有请大夫检查过身体吗？检查过，大夫说我身体发福，不容易有子嗣，让我减肥。可我不管怎么减，哪怕就是3天3夜没吃饭，也是1两都没掉，还直线上升，我也是真没办法呀。庞老爷就没想过，可能是饮食出了问题？姑娘是说有人给我下毒？我可没这么说，有时候你自己吃了一些跟自身相克你的食物而不自知。那乔姑娘可否帮我看看呀？这些事还是先放一放，我们还有正事要处理。这件事情好说，我就卖姑娘一个面子，放她走，银子我也不要了。啊，不，我不是这个意思，你也甭看我的面子，咱们也是第一次见面，我的面子也没有这么大。既然这件事情是乔振兴引起的，那咱们就拿他来说。乔振兴的确是乔夏雨的叔叔，但是他很少回家，从来不关心家里的任何事情。我敢肯定，这件事情是他骗了你。乔姑娘打算怎么处理这件事情？庞某听姑娘的。银子肯定是要还的，但是还银子的人肯定是拿银子的人，不可能找得到别人，是吧？所以咱们还是得去找乔振兴，不但让他还你400两银子，还要让他加倍的还，不然咱们就把这件事情闹大，或者是去告他。我想为了他的仕途，他很乐意帮忙把这件事情处理好的。他可不是为乔夏雨报仇，当初乔老四就提议过把他卖了，要不是他提前知道大闹一通，恐怕这会儿他都不知道在哪儿了。这件事情我听姑娘的，没想到乔振兴竟是一个斯文败类。当初见他的时候，我还觉得他文质彬彬，是个好人。正当乔夏雨后悔不迭的时候，被乔小四推了一下。怎么了？你们刚才在说什么呢？走吧，咱们现在去县衙。会不会对我不利啊？要不你们去吧，我在这里等你们。你确定不去？听到乔小四这话，只得放弃。
一行人去了县衙，县太爷这会儿正好有空，听明来意后很是气愤，大骂乔老四斯文败类，不配为读书人，还打发衙役去找孙秀才和乔振兴来当面对质。很快乔老四和孙秀才就来了。县太爷，这2位姑娘是？这2位是乔通生的侄女，这一位已经是断绝了关系的，这一位是刚刚被乔通生私自卖给庞福的。这件事情之所以闹到我这里，是这乔姑娘本人并不知情，是被骗了的，而乔通生却告诉庞福说，这不但是他自己愿意，还是主动找到他的。所以请2位来把这件事情说清楚，看看要怎么解决。庞老爷，可否说说这是怎么回事啊？庞福将事情原原本本地诉说了一遍。说说吧，这到底是怎么回事？这真是你干出来的事儿？玉丫头，当初你可是答应了的，而且也是你来找我的，怎么这会儿反倒冤枉起我来了？你要是变卦了，告诉四叔一声，四叔帮你在庞老爷面前说说好话，他也是会放你走的。何必把事情闹到县太爷这里？县太爷可是很忙的，哪能为这点小事叨扰他？四叔，你怎么能当着县太爷的面也要说谎？明明你说金娥妹妹想我，要你接我回去陪陪她，我是真没想到你会把我卖了。我才刚小产，怎么可能让你帮我找下家？我可是有心上人的。你说什么？你刚小产？孩子是谁的？哪没有告诉你吗？是他把我打流产的。乔振兴傻眼了，他是真不知道啊，要是知道又怎么会这么做？我是真没想到啊，你居然干出这种事，今天要不好好解决就别回来了。说完对县太爷拱拱手，快步的离开。岳父，你听我说呀！乔振兴脑子一片浆糊，他也没想到事情会这样。乔小四，这事儿是不是你干的？你真不愧是搅屎棍呐，哪儿都有你的影子。未来的乔秀才，读书人就要有读书人的样子，像这种下作的事情还是不要做得好，会折寿的。你好大的胆子，在本官面前还敢威胁人，是不是太不把本官放在眼里了？县太爷恕罪，学生不敢，学生一时气急，没看好场合，让县太爷看笑话了。哼，不敢？我看你是敢得很。没想到你作为一个读书人，竟做出这种事情来。如今要怎么解决？你得拿出一个章程来，要不然就别怪我强自决定，到时候对你可没有好处。玉丫头，说说你的想法，要怎么做你才满意？四叔，这一次我是被你害惨了。本来谁也不知道我掉过胎，现在好多人都知道了，以后我还怎么嫁得出去啊？我知道我这次做的不对，但事情已经形成，只能在其他方面弥补你。你说说你想要什么？只要我有就给你，要是没有那就没办法了。我要嫁给德才哥哥，我的孩子也是他的，还有你得给我100两银子作为补偿。德才哥是谁呀？他口中的德才哥哥就是徐德才，我姐姐曾经的未婚夫，也是你的同窗。没想到这丫头居然跟徐德才搞到一起了，就是不知道徐德才对她是真心还是只是玩玩而已。你这个要求我可能做不到，毕竟我也做不了徐秀才的主。要不我改日帮你问问，如果他愿意，我也不介意帮你们牵个线，要是他不愿意，我也不敢强人所难啊。乔夏雨不自觉地又将目光看向乔小四。你别老是看我，我可不管你们的事，我就是来看热闹的。那我不嫁给德才哥哥了，我要500两银子。你怎么不去抢啊？怎么就去抢了？500两银子买我这一辈子，难道你还嫌多呀？要不是你，我的名声会坏吗？要不是你，这件事情会传出去。
是你，都是你害的，所以你得负责。我只开口要了你500两，算是便宜你了。没有，我没银子。哼，没有也无所谓啊，反正我一个坏了名声的人，有你这位未来的秀才公陪着，也算是值了。雨丫头，我们是一家人，一家人不说两家话。四叔知道这一次做的不对，也请你看在我们是血亲的份上，你放过四叔这一回，我给你100两银子如何？四叔是真的没银子，我还要还庞老爷400两了呢。我就要500两，不然这件事摆不平。200两，再多真的没有了。不行，我就要500两。行，我答应你，不过我现在没银子，过些时日再给你。乔四叔身上没银子，可以找县太爷借呀。我相信县太爷很愿意借银子给你的，对吧，县太爷？哈哈哈哈，可以，我倒是可以借银子给乔通生应急。来人，快去找夫人借500两银子来。乔振兴也是傻眼了，没想到县太爷会听乔小四的。小四，你这个搅屎棍，我跟你是有多大的仇？你要这样害我？我哪里害你了？我这不是帮你吗？你没银子，我就请县太爷借给你，看看你多大的面子呀！你得感谢我才是，要不是我，你怎么能借到县太爷的银子？解了眼下之急。这不，银子已经给你拿来了，快接着吧。老爷，夫人怕500两银子不够，特意让我拿了1000两，说要是不够的话再找他，他那里还有200两，这可是他的全部身家，要是再多，那就没有了。不过他可以出去帮忙借。乔振兴想杀人的心都有了。乔通生，现在银子也有了，我还有事情要忙，就失陪了。庞父拿到自己的银子，便告辞离开。见乔夏雨迟迟不离开，只得率先告辞回去想办法了。一出门，他就想到找人打劫这件事，想到就做到，便找人去了。乔小四也跟着起身跟县太爷告辞，上了驴车，直直地朝镇外驶去。今天谢谢你啊，要不是你，我都不知道要怎么办。说完，有些不舍地拿出一张银票递过去。银子我不缺，现在该是你履行承诺的时候，说说你都知道些什么？你爹被征兵，是我爹娘算计的。哦，他们是怎么算计的？说来听听。我爹为了不去当兵，便和我娘商量，我爹假装找你爹谈事，然后他就看到我娘换衣服了，为了不被传出去，他便答应了替我爹去征兵。这样的主意还真是你爹娘能够想得出来的。那你再说说另外一件事情，我比较好奇那个。你不骂我？事情又不是你做的，我骂你干嘛？第二件，你爹还活着，而且在外已经成了家了，孩子都有2个了。你是说我爹乔老三在外又娶了一个，还有2孩子？是。我去你个娘西皮，乔老三胆儿够肥的，居然敢停妻再娶。你是怎么知道的？我偷偷听到俩老东西说的。你的意思是他有写过信回来，或者是回来过？他写的信。乔老四知道这件事情？乔夏雨再次点头。哼，真有意思，看来他出去当这兵还当对了，不但学会了认字，还长了色胆。不知道他找的是谁，怎么看对眼的？听说是他替长官挡了一刀，长官为了感谢他，就把女儿嫁给他了。你不是喜欢徐德才吗？一直都想嫁给他当秀才娘子，有了孩子为什么不好好把握，反而被老太婆把孩子打掉了？现在为什么又不想嫁给他了？不是不想，而是嫁不了了。为什么？我被老太婆打小产的时候躺在家里，很想让德才哥哥来看我，便让白芊芊去帮我传信，告诉他说我生病了，让他来看我。我没想到白芊芊那个贱人居然设计德才哥哥跟他一起上床，还被别人看到，所以德才哥哥才不得不娶她，要不然会影响他的仕途。没想到白芊芊还有这心机，还真没看出来啊。你是不知道，她可坏着呢。
一点也不如表面上那样善良。哼，我一直都知道他这人并不善良，只不过是当面一套背后一套的小人罢了。只有你会把他当成好人，巴不得给他端洗脚水。你就这样成全他们，好像不是你的作风，难道还有什么打算？这样还能怎样？起初我是想跟他争的，可如今出了这件事情，我还拿什么去争？即便德才哥哥愿意，他家里人也不会同意的，尤其是他娘，最害怕的就是德才哥哥丢了名声，他一定会阻止德才哥哥娶我的。算了，看在你告诉我2个消息的份上，我还是好心提醒你一句吧。你拿着这么多银子回去，恐怕是护不住的。过不了2天，不，或者是明天，又或者是今晚，乔老四就会回来，到时候你这银子还得乖乖交出去。我知道，你能不能帮我想个办法，让我离开？你觉得我很好心？忘了你以前是怎么对我们的了？今天能够帮你已经是我的极限，还想要更多，是不是太贪心了？驴车进了村子，到了老乔家门口停下。要离开就趁早，免得夜长梦多，急得谁也不能告诉，还有财不露白。说完就离开了，连多看一眼都没有。以乔老太2口子的性子，乔老三肯定给了他们不少银子，要不然乔老太不会善罢甘休，一定会闹的。那么到底给了多少呢？上次他偷拿了乔老太的银子，他只是把乔夏雨打了一顿，就没有再闹出什么动静来。难道他还有更多银子？不会是乔老三给的吧？他伙同乔小四坑骗了我500两银子，我是回来找他还回来的。不可能，绝对不可能！先不说我家夏雨和乔小四不对付，就单说我家夏雨是被你叫走的，还是去陪你家金娥的，这点就不可能。当时家里人可都知道，你这会儿来栽赃夏雨，谁信？我说是他就是他，难道我还会冤枉他不成？黑了心的下贱蹄子，我老乔家怎么就养出这么个白眼狼来？连他四叔的银子也坑，真是无情无义呀！律师，你个骚婆娘，要是不把那死丫头交出来，我就让老大休了你！哎呦，我可怜的老四啊，你咋这么命苦，遇到这样狼心狗肺的侄女哟？他也不想想，你是上门女婿，本就日子不好过，这一下更难过了。你老丈人一家还不知道怎么给你脸色看呢。大嫂，把夏雨叫出来吧，我是他亲四叔，也不会跟他计较，只要他把银钱还给我就行。可是夏雨跟你走了后，就再也没有回来过，我也不知道他在哪里呀。不可能，他今天是跟乔小四一起离开的，没有回来能去哪里呀？大家都知道夏雨和乔小四一直不对付，他俩说不了2句话就能吵起来，又怎么会走到一起的？对，这一点我可以作证。夏雨丫头啊，的确是没有回来，不如去山脚下看看乔小四回来没有。如果回来，就问问他，看他知不知道雨丫头去哪儿了。几人趁着夜色一起去了山脚下。今天不知吹的是东南风还是西北风，居然把我们未来的秀才老爷吹到我们这山脚下来了，就不怕山上的野兽下来误伤了你们？小四，四叔这是有事来找你了。别，我们2家已经没有任何关系了，你已经不是我的四叔，请认清自己的身份。俗话说，打断骨头连着筋，这怎么能是轻易断掉的？人家不过说说而已，你又何必当真？如果你要当真，那不如把这根筋也给打断了，免得还留下其他的想法。小四，你可有看到我家夏雨？能不能告诉我他在哪里？他是不是真的坑了他四叔500两银子？未来的秀才老爷告诉你们，乔夏雨坑了他500两银子，难道他没告诉你们他把乔夏雨卖给一个胖老头的事情吗？什么？你是说乔老四把我的夏雨给卖了？卖给谁了？我的天，乔老四，你这个遭天杀的，
怎么敢？怎么敢把我的夏雨卖了？要卖也是卖你自家的孩子呀！凭什么卖我的孩子？你还我的夏雨，还我的夏雨来！你少在这里发疯！他还坑了我500两银子呢，今天不把他找出来，把银子还给我，这事没完。他说的是真的？你不将他卖了，他会让你赔上500两银子。再说了，这500两银子可是你自愿赔给他的，怎么会说是别人坑的呢？说话要说清楚，要不然别人会误会的。乔小四在，不知未来的秀才老爷有何吩咐？乔老头咳嗽2声，想要开口。老爷子不用咳嗽，我知道你在这儿，用不着提醒。小四啊，500两银子不是个小数目，如果你知道夏雨在哪儿，你就告诉我们，得让他把500两银子还给你四叔。他在孙家的日子也不好过，这再说他一个小孩子家的，拿那么多银子做啥呀？万一掉了，这或者是被一些不安好心的人给惦记上了，多危险呢！什么？不好过？不是说乔四叔在孙家是要风得风，要雨得雨，说话比孙秀才都管用的吗？怎么？难道他在孙家活得跟个孙子似的？哎呀，俗话说一个女婿半个儿，孙秀才怎么能这样对待乔四叔呢？真是不应该啊！乔小四，你怎么说话呢？谁像孙子了？你在这里凶什么凶？有本事回你们孙家去凶啊！我李横。乔老头被自己的口水呛到，又咳嗽了2声。别老是在这里咳嗽，把一些病毒带到我们这里。你们还是哪里来哪里去吧。我们不知道乔夏雨在哪里，他也没来过，我们跟他根本就不对付，更不会管他的事情。走走走，快走，要不然我就让小辉咬你们。狼，这是狼！说完不顾其他人，赶紧的跑了。乔小四嘴角带着讽刺的笑，这就是俗话说的夫妻本是同林鸟，大难临头各自飞。什么最宠爱的幺儿，跟自家的命比起来，那都得靠边站。呸！一丘之貉，都不是好东西。吕氏没有跑。你不跟着跑，不怕我家小辉把你给吃了？小四，以前都是大伯娘不对，我不想知道他在哪里了。要是你遇到他，就告诉他不要回来，走得远远的，谁也不要相信，包括我和他爹。只要他好好活着，比什么都好。说完，一头扎进黑夜当中，再也没回头。唉，回屋吧。你们先歇着，我再坐会儿。等到所有人都离开，乔小四淡淡的说道：怎么还不出来？再不出来，我可要进屋睡觉了。乔夏雨手里抱着一个包裹，警惕地看着四周。你不在自己家，跑来这里干嘛？我觉得你们这里很安全。刚才你也看到了，还觉得安全吗？再说，我又为什么要收留你？乔夏雨没有说话，一下就跪倒在地。你这是干什么？还想强逼我不成？我的心可是坚如磐石，不会轻易动摇的。小四，看在姐妹一场的份上，可不可以帮我提个建议？我要怎样才能躲开老乔家的人？你打算离开？不离开不行啊，乔老四的心黑着呢。哪怕我将银子全还给他，他也不会善罢甘休的，一定会将我卖得远远的，说不定还会是那种肮脏的地方。我不想被卖，我要离开，又不知道要去哪里。要不你找个人嫁了吧？不行，我这个样子谁会要我呀？谁叫你不自爱？现在知道后悔了吧？嫁不了好人家，给别人当续弦，或者小妾也行，反正你都这样了。徐德才不是良人。能不能麻烦你将这个给我娘，让她自己收着，不要给任何人。想了想又摇头。要不你帮忙收着，要是我娘有麻烦，你再看着给点，千万不要让我大哥知道，要不然会全部哄骗了去。说完就将银票塞给了乔小四，转身离去。到乔家，老四啊，这么晚了还不睡觉，你跑我们屋干啥呀？爹啊，你可得帮帮我呀，
这要是拿不回银子，孙家我也就回不去了。哼，回不去就甭回去，离他孙家就不活了。老四，你放心，他孙碧月要是敢跟你和离，你就答应，到时候娘再给你找个好的。四儿啊，不是爹娘不愿意，这么些年来你也从家里拿走了不少，这前些天家里又遭了贼，现在我们也没剩多少了，你总不能全部都拿走了，连我们棺材本也不留吧？爹呀，你就帮帮我吧，我也是实在没办法了，这眼看着明年就要下考场了，我得多走动走动，为后面铺路。可孙家根本就不给我银子走动，我也是没办法，才打上雨丫头的主意。哪知遇到乔小四那个搅屎棍，不知道他给夏雨说了什么，才会导致现在这样。老头子，你就答应了吧。要你多嘴，难道我心里没有考量？突然，乔老四恶向胆边生，假意起身没站稳，撞向了乔老头，没注意将乔老头的后脑撞到了桌子角上。哟，这是怎么了？怎么不动了？老四啊，赶快叫你大哥请大夫。娘，趁着爹还晕着，你就把银子给我吧，我可是你最疼爱的幺儿啊。你爹都这样了，你不说帮忙请大夫还要银子？老四，你以前可不是这样的。娘，你确定不给我银子，要回我前程？你等着，我这就去拿。说着将屋里的尿桶挪开，刨出个匣子，吹了吹上面的土，还没有开口，匣子就被乔老四夺走了。老四啊，给娘留点儿，这可是娘的全部身家了。你们不是说没有了吗？那这是什么？可见你们平时口口声声的说我是你们最疼爱的幺儿，那都是假的。现在这些银子我拿走了，以后你们也不要来找我，反正你们也不是真的疼我，至于养老的事情，你们爱找谁找谁。说完抱着匣子头也不回地离开了。乔老太就像被人点了穴道般一动不动。房顶上一直看好戏的乔小四见乔老四出了门，也跟着出去了。他把乔夏雨送到阁府，马不停蹄地就回来了。乔小四跟着他出了村子，一会儿学猫叫，一会儿学狼叫，一会儿又怪声怪叫，不知道是什么在叫，然后哇的一声跳到乔老四面前。乔老四的神经本就绷得很紧，再由他这么一下，再也忍不住，白眼一翻晕倒了。晕倒之际还不忘把体内的汤汤水水杂七杂八的都排干净。哼，就这点出息，我还以为你有多能耐呢。里面整齐码放了8个10两左右的金元宝，没想到乔老三还很大方，居然给了乔老太这么多，都没想到给他们一点儿，将里面的金锭子全都拿出来扔进空间里，又找了几块石头放在里面，这才转身离开。乔老四是被人大力摇晃醒的，他晃了晃空空的脑袋，想起了昨夜的事情。哎，老四，你抱着这个装着石头的匣子干什么呀？难道这石头是什么宝贝？老大，你把我的金子都拿到哪里去了？还给我，这可是我救命用的。老四，我看你是魔怔了，你这匣子里明明装的都是石头，怎么可能是金子？你是不是做梦还没醒呢呀？你别想狡辩，这里只有你我2人，不是你拿的还会是谁？老四，你这匣子里装的真是金子？难道我还骗你不成？你打开看过没有？里面装的确确实实是金子，不是石头。是啊，匣子一到手，他并没有打开看过。还是回去找爹娘想想办法。乔小四又去了阁府，他都好些日子没看老爷子了。不巧老爷子在会客。里面的是谁？怎么这么久都还没出来？是京城来的林大人。乔小四还想问，房门就打开了。丫头，你都好久没来看我了，在忙什么呀？我这不是来了吗？眼睛却是看向身后。老爷子既然有事情，那下官便告辞了。哎，管家，帮老夫送走林将军。将军，请。师傅，这人是谁啊？一个小小将军，居然也想拉拢我。不说我已经卸甲归田，就是没有，这种小人物我也不放在眼里。师傅，你说他是将军，官衔是不是很大？
将军也是要分很多种的，像他这样的，算是最低层的了，只不过靠着自己岳家占个名头而已，其实根本就起不到多大作用。师傅，我问你个事儿，就是刚才跟你在屋里谈话的那个人，你说他姓林，还在四方镇不？已经离开了。你告诉我他叫啥？他姓林，叫林建德。林建德？怎么有人叫这个名字啊？就好像是林坚德、林坚简的一样。我们真不愧是师徒啊！我第一次听到这个名字也是这么想的，结果一问，人家还真是他岳父在山上捡的。还有呢，捡到他后呢？后来又怎么样了？他怎么越听越像他想的那般？别他真是乔老三吧？当初他受了伤，昏迷不醒，醒来说是失忆了，忘了以前的事儿，然后他岳父就给他起了个名字，又觉得他为人老实，便把自己和离回来的女儿嫁给了他。那他多大了？以前叫什么名字？家住在哪里？我怎么知道啊？我又没有去专门调查过他。那师傅，你就帮我调查一下呗。你没事调查他干什么呀？难道你跟他有冲突？冲突是没有，我就是想确认一下，他是不是我想的那个人。哪个人呢？他跟乔老大很像，我怀疑他是我爹乔老三，大名乔振海。我这就写封信回去，让人帮你查查。查查他叫啥名字，是哪里人，以前家里可曾有媳妇孩子？为师知道了，你要不要留下来吃午饭？午饭就不吃了，最近家里比较忙，我这就回去了。看着他风风火火的背影，葛老头嘀咕：这么匆忙干啥呀？就不知道陪陪我这老头子。乔小四奇奇怪怪的举动引起了大家的注意。乔小四想了想，觉得没必要瞒着，便把自己猜测的说了一遍。不可能，绝对不可能！乔老太他们这2天没有去过镇上，这个我知道。你怎么知道的？你忘了，他前2天又跟罗氏吵了一架，第2天都还跑到人家家门口坐着骂呢。是真的，我们都知道。那乔老头呢？他有没有在家？也没有，他这2天都在沙地边上转悠，不知道想干嘛。我一直注意着他，就怕他使坏。沙地里都是萝卜，还没有长大呢，他转悠啥呀？不知道，所以我才一直注意他。别想那么多了，不管是不是乔老三都不重要，我就当他是死人。还是等师傅查到结果再说吧。如果真是乔老三回来了也不来看看我们，那就说明这个不值得我们等，娘到时候就把他休了，再找一个比他好的打他的脸。你不用这样宽慰我，我不生气的。好了，别老抓着这件事儿不放，咱们还是想想接下来做什么吧。看着葛老头，乔小四还是很高兴。师傅，你是不是想图二啦？特意来看我的。说完又看了看后边的2辆马车。后面的是谁？乖徒儿，师傅给你送银子来了。送什么银子？难道又有人生病呢？需要我医治？你不请我们进屋坐坐？外面快冷的。快进屋吧，屋里可暖和了。都还待在里面干啥呀？不冷吗？乔小四赶紧将人请进屋。我还以为屋里会很冷，这没想到还挺暖和的啊。柯老，你这小徒弟还挺聪明，知道用油布来挡风。不是我吹啊，我这个徒弟不是一般人能比，别人想不到的他想得到，别人想得到的他提前就想到了。这老家伙真是无时无刻不炫耀他徒弟啊。乖徒儿，师傅给你介绍一下，这位头发胡子都是白的，是你的蒋氏叔。别看他胡子头发都白了，他其实还没师傅大呢，就是儿孙不听话，操心操的。蒋师叔好。好好好。这位是你周师叔，人不难相处，就是有点小臭美。乔小四连忙又对周老头躬身行礼。周老头没有理葛老头，赞赏地对乔小四点点头。这火炉很特别呀，跟我们用的不一样，这里还有一个烟囱。这是什么？吃的，还很香啊，熟了没有啊？
没有，还要等一会儿。小丫头，今天中午我们要在这里吃饭，你可得弄点好吃的出来。你师傅说你做饭很好吃，今天我们也饱饱口福。师叔放心，我一定尽最大的努力，让你们吃得开心。说着便出去安排了。午饭很快就做好了。小丫头，我就是随便说说，你怎么做了这么多？以后是不是顿顿要吃野菜充饥了？唉，太多了，真是浪费呀！这2天野菜也不好挖呀。2位师叔放心吃吧，咱们家不缺这些。我说你俩要是不吃，那我可不等了啊！老爷，你就吃吧，一会儿冷了就不好吃了。你也别害怕吃穷了他们。刚才我们已经看过了，他们家养的鸡鸭鹅太多了，根本就吃不完。嗨，你这小兔崽子，哪有你这么说话的？他们家真的有很多？多，很多，少说也有几千只。你说少了，已经有2万多只了。昨天我还数过呢。吃完饭，周老头也没闲着，喊住乔小四：“小丫头，带我们去看看你们家的鸡鸭鹅吧，我实在是好奇的紧呐。”于是乔小四就带着他们去参观了一下保暖屋。看到里面那么多的鸡鸭鹅兔，两老头就像是刘姥姥进大观园。当看到一旁一筐一筐的蛋，周老头便开始担心起来：“小丫头，这么多的蛋怎么吃得完呢？现在这天气还可以多放几天，一到热天呢，放不了多久就坏了。”要你担心，就这些蛋还不够卖呢。蛋虽然是好东西，但是每天吃也会吃腻的。今天中午的蛋你们没吃吗？有什么乾坤？乔小四笑了笑，没说啥。小丫头，带我们看看你烧的木炭，我们今天可是专门为这来的。非是给你找了2个大买主，他们都想买你的木炭，我已经给他们说好了价格了，500文1斤，真是便宜他们了。这么好的炭，这要是拿到京城，1两银子开抢。不是，师傅，我这木炭不卖，都是留着自家用的。傻呢，有银子也不赚，快叫人来，准备给他们装车，拉炭的车来了。师傅，你知道……行了，赶紧装车，这再磨蹭下去，天都黑了。乔小四没办法，只得叫上人帮忙装车。他们家就有一杆大秤，正好用来称重了。两老头还真是大买主，一人就要了4000斤。瞧瞧你这样子，有银子不赚，真是笨蛋。收着这么多树木再烧就是，这大不了就是费点功夫的事儿，有必要这个样子吗？乔小四撇撇嘴，送走了3老头，这才回到屋里。乔小四分出1000两，推到江氏面前。给我干啥？烧木炭你们也有参与，这是你们该得的。不，我们不要，我们什么都没做，不要。阿姨，你听我说，虽然只有洋洋一个人参与了烧炭，但是家里全靠你们帮忙，我们才能有时间去烧。要是没有你们，我们就是想也没办法。今年就给你们1000两，明年我们早些准备，多烧一些拿去卖，争取挣他一大笔。我不要，你实在是要给，就给洋洋一点，意思就行了。他那么小，也做不了什么。这些是你们的主意，是你想的方子，主要出力的还是你们，我们不能占这个便宜。再说了，你们照顾我们已经够多了，我们不能不知足。乔小四听江氏这么说，心里是挺高兴的，一高兴他就说什么也得把这1000两银子给出去。小四，谢谢你们，谢谢你们。咱们现在的日子过得多好呀，老想着以前干嘛？人要向前看，哪有往后看的道理？行了，别哭了，再哭我也要哭了。接下来我们还要继续上山烧木炭，要不然剩下的这些不够我们用。大家都表示没问题，于是乔小四拍板，明天就开始。
那天在院子里围坐在一起烤竹筒饭吃晒太阳，听到有马蹄的声音都抬头看去。你找谁？请问这里是乔小四的家吗？你是？在下姓于，子涛是我的弟弟。啊，于公子，里面坐。车夫大哥，进来喝杯热水吧。多谢姑娘。于子怀也不讲究，一屁股坐在旁边的竹凳子上。你要吃吗？于子怀一愣，很想拒绝，但是闻到里面传来的香味儿，又很想尝尝。尝尝味道如何？可还吃得惯？说着又开了一个递给马车夫。看到乔小四他们每个人嘴巴上乌漆抹黑的，他实在有些下不去口。公子，快尝尝，很好吃。味道不错。小弟不懂事，拿了姑娘的好东西，回去后爹妈把他斥责了一顿。本来想把东西还给姑娘的，但是家父实在是很需要，于是让我带了银子来，就当是给姑娘买的。说着拿出一个盒子，这里是1万两，希望姑娘不要嫌少。那是给于小公子的回礼，我怎么能要你们的银子？你还是收回去吧。姑娘就拿着吧，你的回礼实在太重，我们不能收。再说你还是我们家的救命恩人，我们都还没谢你呢。阿峰，还不快去把谢礼搬下来。既然公子实在要给，那我就厚着脸皮收下了。那些是什么？这是炭窑，专门烧木炭用的。哦，姑娘还会烧木炭？烧着玩的，你别见笑。我能看看你们烧的炭吗？这就是我们烧的，这些都是一些次品，好的全堆在那边屋子里呢。对呀，我们今年还卖出去好多，可把我们累坏了。当于子怀看到满屋子被码得整整齐齐的木炭时，很是惊讶。这都是你们烧的？是我们烧的。乔姑娘，咱们做个买卖如何？不知于公子打算做什么买卖，怎么个做法？我想跟你做木炭的买卖。现在做木炭买卖，是不是有些迟了？是有些迟，不过我不是说今年，我说的是明年。于公子打算怎么做了这买卖？姑娘出货，我卖货，咱们5-5开，如何？你想啊，我要出人力来拉，还要想办法卖出去，算起来我并没有占多大的便宜。我们今年卖出去的炭是500文1斤，我也这个价给你。至于你赚多少，那是你的事情，我绝不参与。我这里是一个批发站，不零售。乔姑娘，我要的数量很多，跟别人一个价，我是不是太吃亏了？不会，你想啊，你的炭肯定是拉到京城的，京城的价跟这里比起来，那可不止1-2倍。而且我这里是个批发站，价格都是统一的，不管谁来都一样。对了，如果要的多，还得提前预定。你也知道这东西烧起来麻烦，不是1-2天就能完成的。这个自然，乔姑娘，要不我们打个商量，你供应其他的地方我不管，价格方面我也不说了，但是京城这一方面你只能供应我一家。徐公子，你这就有些为难我了。人家来我这里买木炭，我也不可能去问人家，你这木炭是自家用的还是卖的？卖的又卖到哪里？是吧？那乔姑娘，就按你说的价，我现在跟你定50万斤，明年的中秋节来了，你看交多少定金？定金就不用交了，我把货备在那里。9月你还没来啦，别人有要的我就卖给别人。于子怀想了想，他还是掏出1000两银子。无规矩不成方圆，我还是交点定金吧。小姑娘，我还有一事。徐公子，你要是想打我这些木炭的主意，恐怕要让你失望了。这些都是留着自家用的，你瞧瞧我们这茅草屋也不暖和，全靠这些炭来支撑。要是没有，那岂不是要挨冻？乔姑娘，我看你也不是缺银子的主，怎么不将你们的屋子重新修缮一下？修啊，当然修。这不冬天太忙了，我们这山脚下又特别的冷，所以想到来年春天再修。你们来年春天要修房屋，
那这木炭有时间烧吗？修房子的事情当然是交给工匠，总不能让我们去修吧？我们也不懂啊。乔姑娘，这么多炭你们也用不完，就分一些给我吧，我带些回去先铺铺路，要不然别人也不知道这炭好不好呀。好吧，那我就分点给你。先说好啊，最多一半，多了没有。于子怀见乔小四答应，生怕他反悔，赶紧告辞离开，说是明天再来拉木炭。京城葛府，慢点，小心一点。大家看着地上摆放的一堆东西，都不淡定了。没想到这不大的马车居然塞了这么多东西，是怎么塞进去的？祖父，这些都是啥呀？看着就不是很珍贵的样子，果然是乡下的，觉得啥都稀奇。还有，这不是肉吗？上面都糊的啥呀？这能吃吗？这是打量谁没见识呢？一会儿把这些东西都再准备一份，让大家尝一尝。至于二公子那份就不用准备了，反正他也不嫌弃。还有谁嫌弃的，报个名，别浪费了。哼，不吃就不吃，就这样的，我还害怕中毒呢。老爷子只是冷冷地看了他一眼，甩袖离开。老夫人把家里的一些事情说给葛老爷子听。叹什么气啊？这不都是你们惯出来的？见老夫人又要抹眼泪，连忙软和了语气。哎呀，你也别担心，这过了年我就把他带走，好好治一治他那一身臭毛病。你打算怎么管教他啊？可别太狠了，他那小身板扛不住。这是什么话呀？他好歹是我亲孙子，我还能不顾他的死活不成？那你倒是说说，你要怎么管教，我也好放心。既然你不放心，那就还留在家里吧。要是他敢做出什么有害我老葛家名声的，我直接把他赶出去。我将军府就当没有这个孙子。哎呀，瞧你说的什么话，哪有那么严重？这要是传出去，别人怎么想呢？方氏从老夫人院子里出来，匆匆回了自己的院子。去把二公子叫来，赶快！葛光耀急匆匆地进来，眼里都是着急。娘亲，你急急忙忙把我找来干嘛？可是出了什么事？当然是出事了，还是出大事了。出什么大事了？把娘亲急得这般模样。我刚才听到你祖父对你祖母说，你要是再不听管教，他就要把你赶出去。什么？把我赶出去？我又没犯什么法，为什么要把我赶出去？我刚才不就是没有管住嘴巴，嘲讽了他的小徒弟吗？我这就去给他们赔礼道歉，总行了吧？哪是这个原因啊？他还没那么小气，是上次你进青楼的那件事情。那件事情不是已经过去了吗？怎么还提啊？我也不想提呀，这不你祖父回来，这件事情是一定要拿出来说的。你这几天乖些，听话点，别闹幺蛾子，知道不？免得被他抓住把柄，真将你赶出去了。好，儿子听娘亲的。吃过饭，老爷子就将三个儿子叫到了书房。你们也尝尝这个茶，跟你们往常喝的可不一样。父亲，这是大麦茶。哦，你喝过？我记得几年前喝过一次，是一个刚进军营的小子自己炒的。你说说这两个味道如何？是我炒这个茶好，还是那小子炒的好？还是这个味道好，那小子炒的都快焦了，有股子狐臭味儿。你这个火候刚好，而且这香味也独特，里面应该还加了其他的东西。我就说嘛，谁会比得过我小徒儿？果然还是我小徒儿厉害。幸好他没有说那小子炒的比这个好。父亲，你是不是有什么话要交代我们？儿子还要去当值呢。葛老爷子吹嘘了一阵，心情正好，一挥手，没事了，去吧，你们都去吧，记得找小八啊，一人领一篓子木炭回去，这是我专门为你们准备的。等三个儿子都离开后，葛老爷子才背着手回了自己屋子。我说你可真是老来还小，居然还稀罕起这些坛坛罐罐了。我这里不用伺候，你去休息吧。葛小九点头离开，他才懒得在这里听老爷子吹嘘他的小徒弟呢。这里面装的都是啥呀？
我看每一个坛子都不一样，里面的东西也不一样吧？咦，这是什么呀？我怎么没见过呀？那丫头是不是有研究出什么好东西没有告诉我？一定是想给我一个惊喜。呵呵呵，这味道还蛮好闻的嘛。哎，老婆子，快来闻闻，喜不喜欢这个味道？我闻到里面有辣味儿，还有甜味儿，快看看到底是什么，真让人好奇。伸手捏了一个塞到嘴里咀嚼，吓得老夫人要抠他的嘴。哎呦，我说你这个馋嘴猫，这东西能不能吃你就往嘴里送，万一是不能吃的呢？哎，那你也尝尝，这东西很好吃，也很开胃，放心吧，没有毒。我那小徒弟想的可周到了，这要是不能吃啊，他会写上的。你瞧，这上面只有一个小字条，上面写着萝卜干，没有说不能吃。老爷子趁机又把他的小徒弟吹嘘了一番。哈，听你这么一说，我还真想见见那丫头，看来是一个好的。可不是嘛，你不知道这丫头以前受了多大罪，差点就没了。她那爷奶啊，简直就不是人。于是又将老乔家怎么虐待他的小徒弟说了一遍，听得老夫人直抹眼泪。这是我小徒弟说专门为他师娘准备的，来，先喝一口，这个可是好东西。这个是什么？有一股淡淡的花香味儿，还有一丝丝甘甜。嘿嘿嘿嘿，这真的是好东西，不能让外人知道啊！我可告诉你，你可得收好了，谁也别给。它不但能治你身上小毛病，关键时刻还能保命。不过呀，那些年轻人也用不了。来，我把我的分你一瓶，我回去再让小徒儿给我拿就是了。哪有你这样当师傅的，净想着徒弟的东西？你不知道啊，这些都是他自己做的，他本事可大着呢，胆子也很大。哎，不说他了，老夫也困了，哎呀，睡觉吧。老头把所有的好友都走了个遍，才想起他的大徒弟，拿着东西进宫嘚瑟去了。我说老爷子，你太不把我这个徒弟放在心上了，老早就听说你回来了，还到处去拜访，就不说进宫来看看我。你可知道我在这儿可是望眼欲穿呀，都想悄悄的去你府里看看了。今天你可是终于想起我来了。我这不是来看你了吗？老爷子，我好像记得你掉了2颗牙，怎么现在看着完好无缺，一个也没有掉啊？哎呀，还是你看得仔细啊，真不愧是皇帝。哎，我跟你说，这可是你小师妹的功劳，她呀对这些稀奇古怪的特别爱好。你瞧，看看。原来你是安装了假牙呀，我还说是怎么回事。对了，听说你老收的这个小徒弟特别厉害，我是真的想看看。来看看，别说我这当师傅的不心疼你啊，每一样我都给你拿了一份，这些都是腌好的鸡鸭鹅兔鱼肉，还有香肠腊肉。你小师妹说我年纪大了，不能多吃。还有这个好东西，可是关系到咱们天圣国的大事儿。老爷子，你这土豆哪来的？你认得这是土豆？阿康那小子前不久给我送回来几样东西，其中就有这土豆，说是可以保富，他正在试种，如果可以就全国推行。什么？这哪儿跟哪儿啊？这明明就是我小徒弟发现的，只有他一个人有，怎么楚伯康那小子也有啊？他守着边关又没去哪儿，哪儿来的这个机遇啊？哎，你说说，是不是你们串通好了，想昧下我小徒儿的功劳？老爷子，别急，别急，小心急坏了身子。我能不急吗？我小徒儿功劳都被别人给抢了。老爷子，说不定这其中有什么误会，我们不知道。他俩隔得那么远，又没有见过面，这土豆的事情说不定就是一个巧合。说到底啊，你还是为了那臭小子。可怜我的小徒儿，居然没人相信他。老爷子，你说说，你小徒弟是怎么发现这土豆的？我小徒儿喜欢往山上跑，这东西肯定是他在山上发现的，然后带回来种在院子里。
他家院子里有1亩地左右，可是挖了好几千斤。后来他又买了10亩沙地，全都种了土豆，这回收获更多，差不多10万斤呢。对了，四方镇的县令，你知道是谁吧？就是那个赵什么来着？你问他，他知道。他还到你小师妹那里拉了几万斤，推广到下面村子，开年2月就能挖了，这到时候再看结果吧。你的意思是，他已经种过了，产量很高？那当然，你要是不信，等我回去四方镇，你派人跟我一起去看看就知道了。对了，他没有再种土豆，全部种成了萝卜。不过他们乔家村每家每户都种了土豆，一样可以看到效果。老爷子，你再说说小师妹的事情吧，我想听听。你小师妹会医，她的医术有些特别，很多人接受不了，就是在人的身上用刀刮开口子治病。这个你要保密啊，她不允许说。当初我犯病了，就是她救的我，要不然你哪儿还能看到我呀？皇上感觉他就是像听到了什么稀奇。当初镇子上有一个怀双胞胎的妇人难产，稳婆都没办法，到了她手里，在人家肚子上划了一刀，就把2个孩子这平平安安的抱了出来，而且那妇人也好好的，没有哪里不妥。还有呢？还有没有？你小师妹喜欢上山，最近喜欢打猎，她买了整个山脚下，你知道那有多宽吗？起码有1000多亩。她说要用来种药材，家里还养了很多鸡鸭鹅，她还要做一种叫卤肉的，拿去卖。不过路途太遥远，就没给你们带。还有一样，差点给忘了。这个是她烧的木炭，特别好用。这到时候你皇宫里面要用，你就告诉我，我出面帮你谈，保证比其他地方便宜。还有没有啊？我说你是当皇帝的，格局怎么这么小啊？他一个小孩子，有什么让你这么好奇的啊？老爷子，有机会把小师妹带来我瞧瞧吧。瞧什么瞧？你不知道，你这小师妹最不喜欢皇宫了。为什么？你小师妹还小呢，才12岁，最喜欢自由自在，不受人约束，最喜欢的就是往山上跑，说山上有什么宝贝，他得找宝贝。什么宝贝？他说的宝贝无非就是人参、灵芝、兰花这些，还能是啥？小师妹要是喜欢兰花，我让人给她送几盆去。你送？你有多少？送到他手里，让他再高价卖给你啊！老爷子是说小师妹很缺银子，那要不我奖赏她一些如何？那丫头就是个财迷，银子再多也不嫌弃。哎呀，我差点忘记一件天大的事儿，你小师妹让我帮忙查查林建德的情况，我把这事儿忘得一干二净。这回去他要是问起来，我怎么回答呀？他查林建德干什么？他们有过节？你小师妹怀疑这个林建德是他失踪10年的爹。怎么可能？他爹10年前服兵役，一去不回，没有半点音讯。还有他大哥也被家里人逼着顶替堂兄去当了兵。说起这个我就来气。不说了。我想肯定不是，这林建德是方奎的女婿，应该不是小师妹的爹。不一定，有些人就是黑了心肠，为了攀附高枝，什么事儿干不出来呀？抛妻弃子对于他们来说，那简直就是小事儿。看来得让人调查调查这个林建德，如果此人心思不正，那就不能重用。小池，怎么了？出什么事儿了？小池不知道从哪里跑出来，身上还带着血。小池，你不是说你是公的吗？怎么还要来大姨妈？我是猪，猪怎么可能来大姨妈？乔小四，他可是听说过动物也是要来大姨妈的。那你这身上的血是哪里来的？不会是锄地的时候伤到哪里了吧？主人，那家伙受伤了，这会儿都躺在地上了。在哪儿呢？快带我去瞧瞧。心想都倒在地上了，一定伤得不轻，不会死了吧？上前摸了摸他的脉搏，还好，还有气，只不过是晕过去了。乔小四没再犹豫，赶紧帮他处理起伤口来。疼！你刚才说啥？好疼啊！哎呀，他刚才太急，怎么忘给他打麻药了？先忍忍，很快就好。又用灵泉水帮他清洗伤口，才问道：
你们是不是打仗了？怎么伤成这样？你的盔甲呢？怎么没有穿啊？没打仗，出了叛徒，不过已经解决了。听他说有解决，也是暗暗松了口气，很识相的没有多问。你要不要睡一会儿？我在这里守着你。楚伯康这次没有说话，只是点了点头，头一歪就沉沉的睡去。楚伯康的情况一时半会儿不能动，他得留下来照顾他。你醒啦？有没有哪里不舒服？我想方便一下，能不能帮个忙？这个还要怎么办？这里也没有厕所，要不你去那边的地里方便吧，我扶你过去。他方便的时候，乔小四便去了一边。见他离开，楚伯康也松了口气。刚方便好，打算自己离开，结果没走多远，不知道踩到了什么东西，一下就摔倒了。你说你这人真是的，就不知道喊我一声吗？哪来的铁盒子？就是他绊了我一跤。这盒子不是有一次他做任务的时候给的奖励吗？他和小智开了半天也没有打开，一生气就将它给扔了。这盒子是你的？怎么会在这里啊？里面是什么？我用锯子把它锯开。你这是锯子，用来干什么的？这你就不知道了吧？这是专门用来砍树的，我就用它砍了很多的树，烧了很多的木炭，可是大赚了一笔。你会烧木炭？那当然，也不看看我是什么人，有哪样不会的？偷偷告诉你啊，于子怀你肯定不认识，他是京城的，跟我订了50万斤木炭，打算拿到京城去卖，我都还没有帮他烧呢。我订了50万斤木炭，打算拿到京城去卖，我都还没有帮他烧呢。小心些，我感觉这锯子很危险。你不是说它是锯木头的吗？锯铁盒有没有用？要不用切割机，空间里有。片刻后，楚伯康站在一旁看乔小四操作。很快，铁盒子被割开，里面有一个很小很小的圆圈。这是啥呀？感觉有些像戒指，这也不好看呢。你知道这是什么玩意儿不？没见过。主人，让我看看，我觉得有些像传说中的储物戒。你这些天是不是又跟你的系统朋友们谈什么修仙之类的话题了？要不然怎么会想到储物戒？主人，你怎么知道的？要不是这样，我也想不到啊。说完，也不管乔小四同不同意，含着戒指就跑了。空间里是没有时间限制的，反正外面是2天过去了。楚伯康感觉好多了，这才出了空间。正月15是元宵节，也是赶庙会的日子。一会儿要是走散了，就到那边的黄果树下等，知道不？不知道逛了多久，乔小四觉得越逛越没心情。小四，求求你帮帮忙吧！我娘跟人发生了冲突，被打晕了。二丫他们正守着呢，你会医术，帮忙看看吧。你找我也没用，我又不是大夫。与其在这里浪费时间，还不赶紧将他送到医馆里去。见他不帮忙，乔小春往后看了看，牙一咬，跪在乔小四面前哭道：小四，求求你了，求求你了，帮帮忙吧！乔小四不露痕迹地顺着他看的方向看过去，见有2个贼眉鼠眼的男人正往这边看。我不会帮你的，也帮不了你，你还是找别人吧。小四，你不能走，你不能走！行了行了，我跟你去还不行吗？要不就配合一下，看看他要干嘛。乔小春带着乔小四到了一处人少的地方，便停下不走了。怎么不走了？到地方了？你知道了？知道什么？我什么也不知道啊！你不是说让我来救你娘吗？你娘呢？在哪里？乔小四，我知道你厉害，不过我也有办法对付你。你还不知道吧？乔夏和乔洋洋在他们手上了。你如果想要救他们，就跟着一起走吧。如果你连他们的命也不顾，那我们也拿你没办法。乔小春，你把我姐和洋洋怎么了？有什么冲我来就是，关他们什么事？哼，你以为我乔小春是随便你们揉捏戳扁的？乔夏他居然敢打我，还败坏我的名声，我就是要把他们卖到窑子里去，让他后悔到死。乔小春，你疯了吧？要不是你编排我姐跟水生有一腿，他会打你。我没说，那是我娘说的。你以为我会相信你？
我姐姐他们怎么可能那么蠢，上你的当？不错，乔小四就是在诈他。他们再厉害，抵得过迷药厉害吗？迷药你听说过吗？只要一闻，啪嗒一下就会晕倒的那种。见他说的有鼻子有眼，乔小四信了。你说他们在哪里？你把他们怎么样了？你们还站在那里干什么？还不快来把他抓住！都这么久了，他怎么还没倒啊？你是不是没用药啊？我用了，说不定这会儿已经起效了。你们赶快过来抓他呀，一会儿药效就过了。你赶快过来，我们不抓他了。为什么？让你们多挣银子还不好吗？为了弄清乔夏是不是在这些人手上，乔小四假装晃了2下，然后软软倒地。他晕了，赶快过来把他抓起来呀！乔小春扬起手就想打在乔小四脸上，被拦住。你他妈想干嘛？要是毁了这张脸，就拿你去抵。将他卖远点，卖到那些肮脏的地方，让他永远见不得天日。赶快走吧，别磨叽，一会儿惹来其他人就走不了了。赶紧追上前面的人，光我们怕搞不定。这时，乔小四被塞到了一辆马车里，感觉到车厢里只有一个呼吸，里面确实只有一个姑娘，像是富贵人家小姐。还没等乔小四想出什么，马车便停下了。我已经帮你们抓了一个可以顶替我的人，可以把解药给我，放我离开了吧？哼，你想的倒是美，以为到了我们手上还有你离开的机会。可是你们说了，只要让我抓到一个可以顶替我的，你们就放了我。再说，我都把我的身子给了你们，还多帮你们抓了一个，你们不能说话不算数啊！我靠，乔小春是什么脑回路？我劝你还是老实点儿，这里都是我们的地盘，你就是有机会逃也逃不出去。要是被抓住，等待你的就是被活活玩死。好好休息，一会儿有点眼力劲儿，别那么放不开。兄弟，走，咱们去喝2杯。我还真是小瞧了你，胆子够大，也豁得出去。说说，还有什么事儿你干不出来的？小四，你走吧，快离开这里吧。我知道你有本事，不像我自作自受。是不是想说，然后再把你一起救出去？看在咱们都是同村的份上，你就行行好吧，我会记得你的好。我是真搞不懂你哪里来的脸说这话，帮人贩子把我抓来，还想我救你出去，你做什么美梦呢？不过我很好奇，即便你出去后又能怎么样？你现在已经是不洁之身，难道还想嫁个好人家？谁会要你这种残花败柳？小四，求你原谅我吧，如果你不原谅我，也不愿意救我出去，我也不怪你。请你看在以往的情分上，帮我照看一下我的家人，我会牢记于心。这辈子还不了，下辈子当牛做马，也会报答你的。见乔小四不为所动，爬过去解开困住乔小四的绳子，催促道：我已经帮你把绳子解开了，你快跑吧。说吧，我姐他们是不是真被你们抓了？小四，如果我告诉你，你可不可以？不可以。那我……你不告诉我也没什么，我迟早会知道，不过就是早一会儿和晚一会儿的事。他已经很确定乔夏他们没有在人贩子手里，如果在，乔小春不会这样求他。之所以跟他说了这么多，只不过是在拖延时间罢了。万一迟这一会儿，他们就遭殃了。哼，你以为谁都跟你一样蠢？放心吧，我会带你出去的。真的，你答应救我出去了？乔小四点头。乔小四没再理会乔小春，而是看向梁小巧。想出去吗？梁小巧翻了个白眼，又点点头。看来你也是个胆大的主，居然没有半点害怕。乔小四不但把布团给他扯了，还将绳子也给他解了。你这个贱人，我跟你无怨无仇，你居然敢算计我，看姑奶奶怎么教训你，让你几辈子都忘不了今天的痛。乔小春被打得哇哇乱叫，哭声震天，引来了人贩子。还愣着干什么？还不快阻止他们！等把他打死了，还怎么卖银子？救命呀！快救救我！我要被他们打死了！什么时候来了这么多人呢？怎么害怕啦？哼，怕？不怕他个锤锤！
老子一只手就能捏爆他们的狗头。音刚落，一个5大3粗的人贩子就冲了过来。说话就说话，干嘛突然冲过来？够吓人的！你们谁给他们解开的绳子？乔乔四碰了碰梁小巧，你会武功吧？能打几个？大概可能2个吧。2个毛都没长齐的小丫头，居然想把我们打倒，知不知道天多高地多厚啊？我呸！你说谁是毛都没长齐的小丫头呢？瞧瞧，我这一脑袋的毛比你的长多了，有本事来啊！老子还怕你不成？给我捆起来！乔乔四不等对面的人动手，他直接就抓住眼前的大个子，来了个过肩摔，然后再一个转身踢，刚冲过来的人贩子就被踢了出去，又一伸手就被他薅住一个，一拳头就挥在人家面门上，那人当即就晕了过去。哇，你也太凶猛了吧，比我爹还厉害！怎么这么慢？你在说谁？说我吗？你在等谁来？乔乔四看着远处的人影，嘴角带笑。来了。看到朝这边跑来的一众衙役，梁小巧有些惊讶。你怎么知道他们会来？你什么时候报的官？你没事就好，没事就好。我说大公子，你这速度也太慢了吧！别提了，当时我看到你的暗示之后，赶紧去找人，可赶到庙会的人太多了，我怎么也挤不动。好不容易找到人，就直接跟着你的计划来了。幸好你没事，这要不然老爷子回来交不了差啊。这里的人都解决了，去解救其他人吧。不用了，我爹带人去了那边，很快就过来了。你爹也来了？这回算是倾巢出动了吧？吃一颗，可以缓解疲劳。又倒出一颗，然后将竹筒递给一个衙役，一人一颗，不许多吃，后面还有人呢。衙役们高兴坏了，他们可是知道乔姑娘手里的东西一般都是好东西。见梁小巧眼巴巴的样子，乔小四也给了他一个竹筒。一天只能1个，多了浪费。是他用山楂和几种药材配制的消食丸，只不过里面加了灵泉水。多时，县太爷带着一众人来了。小四，我错了，你就原谅我吧。你姐姐和洋洋根本就没有被抓来，是我骗你的。我想只有用这个，你才会上当。我错了，我不是人，我……够了！你找我也没有用，我一个小农女，怎么敢左右朝廷命官？你把我想得太厉害了。说罢，对县太爷说道：“我要先回去了，还得去找我娘他们。”别急，我们一起回去。一个衙役凑过来：“乔姑娘，你别急，我们来的时候看到你姐和你娘他们在一起，还有你哥哥呢。”黄果树下，柳氏手里抱着一个睡着的小男孩，乔春秋他们都围在旁边，一个都不少。小四怎么还不来？到底跑哪里去了？娘，你这丫头跑哪里去了？我们都等你好久了，还以为出了啥事儿。的确出了点事情，咱们回去再说。转身看到柳氏怀里的孩子，有些奇怪。娘，这是谁家的孩子？你抱着干嘛？哎呀，你这丫头，怎么连自己弟弟都不认得了？这是小五啊，娘的小五回来了。糟了，他娘又犯病了，是哪个找死的刺激了他？这是我们在那边捡的，娘说是小五，抱住就不撒手。不会是和家里人走散了吧？要不把他送去县衙，让县太爷帮他找家人？不行，这是我的小五，谁也别想抢走。娘，他没事吧？不知道，反正娘一直抱着孩子，倒也没有什么别的不妥。娘说这是小五，可是小五不是被摔死了吗？即便活着也比这大呀。他是我的小五，就是我的小五，刚才他都叫我娘了。乔小四用眼神询问乔夏，乔夏摇头。娘是这么说，我们并没有听到。刚才我看到他睁眼了，然后又闭上了。娘，我们要回去了，你把他给我抱吧。我自己抱，一会儿你要是抱走了，我去哪里找他？娘，你不是说要上茅房吗？我来抱着，让小四带你去。咱们该回家了，要不江姨他们会担心的。你不会等我上茅房的时候把他抱走吧？
娘，你放心吧，我绝对不会把小五抱走的。你要是不相信，我跟你们一块儿去。这回柳氏没再拒绝，到了茅房外才把孩子交给乔夏。咱娘还真是警惕。小四，你真要把他送到县衙？算了，还是先听娘的吧。我跟县太爷说一声，要是他的家人找来再说。回到家，江氏见他们抱了一个小男孩回家，也是吃惊不小。到底是怎么回事啊？这是谁家的孩子？他爹娘不会找吗？乔小四把自己的打算说了一遍，江氏才放心。就怕人家爹娘找来，你娘还不肯放手。柳氏抱回了一个男孩子，说是乔小五的事情，村里好多人都知道了。元宵节过后，乔小四他们的日子又恢复了正常。村长爷爷，有话就说吧，瞧把你愁的，眉头都快夹死苍蝇了。哎，县太爷让你和我一起去一趟，是小春的事。你都知道了？哎，你说小春怎么就变成这样了？自己把自己毁了呀！什么时候去？说是立马就去。两人到了县衙，县太爷早就等着他们了。乔小春说是要见你，有话要对你说，我这就让人把他带来。县太爷对一个衙役吩咐了一声，我也叫人通知了他爹娘，可是他们没来，说是没有这个女儿。很快乔小春就被带了出来。有话就说，我没时间跟你耗。我本来没有打你主意的，是乔老四，是他说，要不是你，我也不会被人贩子抓住。我一时明灭了心窍，就相信了他。什么叫做你被人贩子抓与我有关？是我叫你去逛庙会的，是我把你带到人贩子那里的，我就搞不明白了。你被人贩子抓跟我有啥关系？是你自己蠢，还怪东怪西。但凡你当时给我一个暗示，我也能把你救出来。你非得把我给拉进去，现在好了，搞成这一步，怪得了谁？我知道，我都知道，这怪不得你。你放心，我没有要你救我出去的意思，我只是想告诉你，小心乔老四。小春，你说说，为什么要小心乔老四？他到底做了什么？你为什么要听他的去算计小四？难道乔老四跟人贩子有勾结？把当时的情况说来听听。我娘想把我嫁给一个官府，我不愿意，跟他吵了一架，然后便去逛庙会散心，没想到被人贩子盯上，他们对我用了迷药。不过我很快就醒了，知道被人贩子抓住以后我就慌了，恰巧看到乔老四，便让他救我。乔老四说以我的聪明根本就不需要人救，他离开的时候还说，我之所以这样是乔小四害的，如果不是乔小四，我也不会落到人贩子手里，还说你的家人就是你的软肋。于是我就想了这个办法。这个乔老四枉为读书人，怎么能做出这种丧天良的事情？我想他应该没有跟人贩子勾结，他这人相当爱惜自己的羽毛，不会拿自己的前途做赌注。当时他只不过想借刀杀人罢了。你分析得很对，据我了解，乔振兴这人的确爱惜自己的羽毛。上次他卖自己侄女这件事情，孙秀才差点把他赶出去，我想他不敢再犯事。庙会那天你们碰到他了？没注意，应该是他看到我们了。看向一旁还在哭泣的乔小春，看在你告诉我这些的份上，你害我的事情我不追究了。村长爷爷，咱们该回去了，再不走天都黑了。村长看了一眼县太爷，又看了看乔小春，叹了口气，跟着离开了。乔小春眼巴巴地看着他们离开，想到以前乔小春都觉得自己讨厌。乔小春的事情乔小四没有关注，忙了好多天，终于把萝卜晒完了。乔小四也是第一时间做了萝卜干给李掌柜送去，他是真没想到萝卜干这么受欢迎，上午送去，下午李掌柜就亲自上门来订了100斤。这天乔小四在镇上无意中看到了乔老四，瞧他东张西望的，觉得这家伙肯定又在干坏事，便偷偷地跟了上去。
不想却看到了一个香艳的场面。乔老四正跟一个女人探讨人生哲学，轻手轻脚的把院子里的一堆尸柴点燃，然后把院门打开。着火了，着火了，快救火呀！他一边喊一边跑，邻居们听到这声音纷纷跑过来查看。10几个邻居很快就将火扑灭了，寡妇却没有动，穿着一个小肚兜，就这么大啦啦地站在众人面前。乔老二一拳一拳地捶在他身上，疼得他不住地哀嚎：老二，别打了，再打就要出人命了。是啊，为了这事闹出人命，把自己搭进去不划算。好你个乔老四，亏你还是个读书人，居然搞到你嫂子头上来了，你还有没有把我这个二哥放在眼里？二哥，你先让他们出去，有什么事我们稍后再说。怎么，做都做了还怕别人认出你来？是觉得丢了你读书人的脸面，还是觉得丢了你孙秀才女婿的身份？什么？这是孙秀才的女婿？没想到他爱好这一口，真是看不出来啊！会搞错了吧？孙秀才的女婿是读书人，不可能自毁前程吧？哼，没错，我认得他，他就是孙秀才的女婿。往日看着文质彬彬，很好说话的样子，这没想到却是个斯文败类。你们也别不相信啊！我早就说过孙秀才女婿不是好人，前段时间还偷偷卖了自己侄女，这事儿可是闹到县太爷那儿去了。可不是嘛，我也听说了，孙秀才还差点把他给赶出来呢，后来不知怎的被压下去了。现在你满意了？毁了我对你有啥好处啊？怎么怪到我头上来了？难道不是你自己找死，连自己亲哥哥的女人也要染指？你他妈果真是个畜生！乔老二，你知不知道自己在说什么？我是你弟弟，亲弟弟呀！你吼什么吼？明明是你不对，还要怪到我头上来！我他妈满肚子的委屈，我找谁去说？你把我这个二哥踩在脚底下的时候，你怎么就没想过我是你亲哥哥？妈呀，太劲爆了！没想到把乔老二也牵扯进来了。乔小四心情很好的回去了，对谁都没有提起，就当没有这事儿一样。第二天下午，乔老二就回来了，他已经跟寡妇分了，乔老四也回来了，一回来就跟乔老二闹起来。小四呀，不得了了！乔老四提着刀正追着乔老二砍呢，你懂武功，快去拉一下吧！要是真闹出人命，长安他们还怎么娶媳妇儿啊？乔小四快速的到了老乔家，这里早已围满了人。村长爷爷，那么怎么不拦着？就不怕闹出人命？随他们闹吧，要找死谁也拦不住。你就不怕乔家村丢了名声？他坏不了，顶多算是乔家村的一颗老鼠屎。这件事我们早就知道了，孙秀才也知道，听说就是在找机会把他抓个现弦儿，没想到他狐狸尾巴自己露出来了。婶子，你怎么知道的？你传书看到过有人跟踪乔老四，还认识这人。你说是这人告诉传书的？可别说出去，到时候不好做人。好，我谁也不说。你就只能打我，有本事去打老大，他也睡了寡妇，我亲眼看到的。老四，你胡说！我什么时候去过寡妇那里？我看见了，我亲眼看见了。孙秀才来了，还有县太爷也来了。我的老四啊，我的儿！哎呀，瞧瞧被打成啥样了！少在这里假惺惺！刚才我挨打的时候，怎么不见你帮我？老二，再怎么说他都是你弟弟，怎么能下这么重的手？不知道有没有打到哪里？娘，你也太偏心了！说来这事都怪你。你要是给我银子娶媳妇儿，我会看上寡妇；既不会看上寡妇，又怎么会跟老四有了冲突？乔老太有些傻眼，这怎么还怪到他身上来了？乔振兴，你身为读书人，居然敢做出这等有辱斯文的事儿，本官应大部分百姓的请求，也调查属实，特意废除你童生的头衔，以后你就不再是读书人了。求县太爷明察，这事儿都是乔老二为了报复我家老四，特意陷害他的，跟我家老四无关。我家老四是冤枉的，不能废除他童生的名衔呐。县太爷，请你明察，
小生的确被我二哥算计了，他怀恨爹娘对我好，又嫉妒我的才学，就想让我也变成跟他一样。说完又对孙秀才躬身：岳父大人，这些你都知道的，你就帮我做个证吧。别叫我岳父，你已经不是我女婿了。今天之所以请县太爷来，就是让他做个见证。我孙秀才之女孙碧月跟乔振兴，从此桥归桥，路归路，双方婚嫁各不相干。亲家不可，老四和碧月琴瑟和鸣，恩爱有加，怎能拆散他们呀？这再说他们还有3个孩子呢，总不能让孩子没有爹娘吧？既然你说他们恩爱有加，那他又为什么不好好珍惜？这事儿我早就知道了，也敲打过他，他却不当一回事，简直就没把我这个岳父放在眼里。这样屡教不改的女婿，我孙家实在不敢高攀。这是和离书，我已经在县衙盖过章了。我不管，我好好的一个儿子，就是娶了你的女儿才这样的，是你们把他教成这样的，现在想要和离，门都没有。我孙秀才教书识人这么多年，都没有将他看穿，可见这人惯会隐藏。好，既然要和离，我们乔家孙子也不好住在你们孙家，我这就去将他们接回来。孩子你们就别惦记了，他们姓孙，是孙家的孩子，与你们老乔家没关系。哼，没有我家老四，你们哪来的孙子？无知蠢妇，天下就只有你家才有儿子不成？秀才公，该回转了，本官还有其他事情要忙呢。今天耽搁县太爷的时间了，我们这就回去吧。见孙秀才要走，乔老太抓住乔小四哭道：小四，你就帮帮你四叔吧，他们不能和离，不能和离呀。我说老太太，你也太看得起我了，人家孙秀才凭什么听我的？我们又不熟。你跟县太爷熟，让县太爷帮忙啊。真是蠢，人家要和离，本官有什么权利阻止？本官堂堂一个朝廷命官，就是给你管这些破事的。娘，你就别再说了，就这样吧。说完低着头就进屋了。乔小四这2天开始在空间里育辣椒苗，还让村长帮忙问村里有谁愿意种，他出秧苗，到时候以每斤10文的价格回收。村长听到这些，挨家挨户说服人种辣椒。今年的砖瓦窑又增加了人手，其余的都跑去挖鱼塘了，家里都剩下一些女人和老人，他们根本做不了主。村长爷爷，你说你怎么急糊涂了？能做主的都在挖鱼塘，你去问他们不就是了？哪用得着你这样挨家挨户的跑？小四啊，你说爷爷是不是老了？这么简单的办法都没想到。乔小四点头，见村长瞪他，连忙解释：村长爷爷，我不是说你老了，我是想说你也操心大半辈子了，这些费神的事情就交给年轻人去做吧，他们精力好，能折腾，你就跟祖爷爷他们一样，在后面坐镇就行。你说这个村长让谁来当合适？这个我还真不知道，村里的后生都是你看着长大的，你应该比我清楚才是。要不你来当这个村长如何？要不你来当这个村长如何？不是吧，村长爷爷，你这个玩笑一点都不好笑，人家才12岁，还是一个小孩子呢，要是管太多会长不高的。要不我去找族老们商量一下。等村长离开，乔小四松了口气，真是没事说这个干什么，怪吓人的。空间里经过一茬又一茬的种植，红薯的数量不断的增长。你这条懒蛇该起床了，真搞不懂，空间里又没有机械交替，你都能冬眠。大蟒蛇任由乔小四怎么踢，就是不抬头。小池，那个戒指的事问清楚了吗？小池眨了眨他的猪眼睛，有些迷茫。你该不会是弄丢了吧？我在想，我将戒指交给谁了？
不会吧，这也能忘？那你还记得你叫什么名字不？你怕不是傻了？你刚刚不是叫我小池了吗？你胆子是不是长肥了？敢这么说主人我，信不信我不要你了？小池满不在乎地吭哧2声，用肥肥的小屁股对着乔小四。哇，小池，你的屁股又肥又圆，不知道烤着吃是什么味道，肯定很好吃。主人，小池的屁股不能吃，也不好吃，你就别惦记了。我这就去拿戒指，我已经想起在哪里了。说完，4只肥嘟嘟的小短腿跑得飞快，乔小四都还没出空间，他就又回来了。你这是跨越时空刚回来，传得这么厉害？小池已经不想跟这个老是想吃他肉的主人说话了，交代好使用方法，赶紧开溜。这天，葛老爷子终于来了。乖徒儿，师傅回来了。师傅，你怎么才来？我等的花都谢了。师傅这不来了吗？快来快来，师傅给你介绍一下啊，这是你陈爷爷，快叫人。陈爷爷悄悄地凑到葛老头跟前。师傅，他不会是你给我带来的病人吧？小丫头，你是怎么看出来我有病的？看你的面容看出来的，你一定好久没有睡过安稳觉了吧？这你也能看出来？你眼底乌黑，面带倦色，面色也不好，很明显就是睡眠不足，吃的还不香。陈正新点点头，表示乔小四说中了。这样就是我给你找的建筑师傅蒋飞，别看他有些不靠谱啊，修房的手艺还是不错的。你让他给你设计一款好看的房子，他很厉害的。我自己设计好了，心里却在想，你一个乡下没见过世面的小丫头，懂得什么啊？我的乖徒儿也懂得设计房子，那快拿出来让你讲述看看，也好让他帮你指导指导啊。等大家坐定，乔小四才把自己设计的图纸拿出来。好啊，没想到乡下一个小小的农女，居然能设计出如此精美的房子来，在下真是佩服啊！那是，我家小四可聪明了，村里好多人都夸奖他呢。小丫头，我决定了，就修你设计的这款。来，我们再详细探讨一下。乔小四点点头，跟蒋飞讨论起来。小四，不介意我这么叫你吧？不介意。是这样的，蒋叔想跟你做个交易，你这房子你出材料，我免费帮你修建，但是这图纸得归我，不管是我留着还是给别人也修建这样的房子，你都不得有意见。蒋叔，这样的房子我要修2栋哦。我知道，2栋我都免费，不厚此薄彼，你要是觉得过意不去，将伙食开好点就行。不用担心，我会尽我最大的能力，不会让你们饿肚子。哎，你蒋叔我没有女儿，只有2个不听话的臭小子，要不你嫁给我家老二，他今年14岁，你们年龄也相当。蒋叔，你这玩笑一点都不好笑，人家才12岁呢。好了，不逗你了，我们还有一拨人要迟到2天才到，你打算什么时候开工啊？我倒是无所谓，以你就好。要不就定在2天后，我已经看过了，那天是黄道吉日，易动土。乔小四点头，表示没意见。明天我们的人就会来搭草棚子，你看看搭在什么位置好，到时候早点说。至于伙食，这些就得你们来准备了。我现在出去看看位置，你要是想到其他的，再来找我。蒋飞点头离开。师傅，想说啥你就说吧，你这样怪吓人的。这第一件事是房子的事儿，你们也谈得差不多了，我也就不再提了。第2件呢，就是你陈爷爷，一会儿啊，好生帮他看看，他是个好人，太早离开不划算。师傅放心，我一定尽力。不过我的医术你也知道，不能强求哦。哎呀，这个我也不抱什么希望。死马当活马医吧。我最焦虑的是看到那小子了吗？他怎么了？他是你小侄儿，
师傅我的孙子，这些年来我给惯坏了，一身的坏毛病。师傅想让我怎么做，直接说就是，没必要这么苦恼。以后我就把他交给你了，不管用什么办法，也得将他坏毛病给改过来。师傅，你是说笑的吧？你看我像是说笑话的样子，都是真的。只要你留得他一条命在，不管你怎么做，我都不管。不是，师傅，我说你老人家是不是太看得起我啦？哼，这事就这么定了，你别看谁的面子，该怎么样就怎么样，不会有人找你麻烦的。那还有，明天帮我们搭2间草屋，我和陈老都要在这住下来。乔小四很想问，他们这山脚下是不是有龙脉？怎么谁都想在这里住啊？怎么，你不愿意我住在这儿？要是不愿意，那也不行。知道了，明天我们就搭总行了吧？我是想离得近，你要帮你陈爷爷看病，免得跑来跑去耽搁时间。这再说，马上就要修房子了，我得帮你看着。乔小四还能说什么？他要是敢说，老头绝对要骂人。光耀啊，还不快出来见过你小师姑？爷爷，小师姑在哪儿呢？眼睛往哪儿瞟呢？是不是又想挨揍啊？小师姑，乔小四眼神闪了闪，以后的日子怕是热闹了。这才对嘛！以后啊，你就跟着你小师姑混，她让你干什么，那你就干什么。要是敢不听话，我就把你送到军营去。想说等老爷子离开后，就是他说了算。第二天一早，乔小四他们就忙开了。我说你这是什么意思啊？老盯着别人看什么？我可告诉你啊，少打歪主意。乔小四可不是好惹的，还有老爷子那边，你可得掂量好了。见好友没说话，蒋飞不淡定了。不是吧？还真被我说中了。我劝你还是消停些吧，人家可是有相公的。哪个是他相公啊？怎么没看到呢？不知道。我告诉你啊，别惹事儿，知道不？哎，我觉得他有些面熟啊，好像在哪儿看到过。得了吧，少找借口。你爱信不信，我就是觉得他面熟。乔小四这边，葛老头正逮着他说事儿呢。现在他们已经确定了，林建德就是乔老三，而且他根本就没有失忆。这事儿，你们想过怎么办没有啊？还能怎么办？这样的人他配不上我娘。我娘说，就当他是个死人。哪有这么简单呢？不是你想把他当成什么人就当成什么人，首府那里可是有记录，只要没有和离，那就是你爹。不对，就是和离，他也是你爹。除非和离书上注明你们跟你娘不是老乔家的孩子。师傅，你说我娘现在写下和离书，说明我们都跟着我娘，行得通不？要不问问小赵，这个应该没问题。现在就去找我娘，让她写和离书。什么和离书？谁要和离？村长爷爷，你来的正好，我正要找你呢。刘氏刚讲写，又停下。和离后，你们还跟着我不？要是不，那我就不和离了。我们当然要跟着你啦，我们是娘的孩子，跟他乔老三没有任何关系。小四，到底怎么回事？你爹都已经不在了，没必要还要多此一举，写什么和离书？村长爷爷，乔老三他还活着，在外面还有一个家。你说什么？你哪儿听来的？这是不可能的。是不是不敢相信？可这就是事实。这件事情乔老头他们都知道，当初乔老三还带着他新娶的媳妇儿回来过，给他们1000多两银子。这些银子一文都没有用在我们身上，反而还被当狗一样对待。村长爷爷，这些年来我们过的日子你都知道，那是人过的吗？会不会是搞错了？就在他愣神的时候，刘氏已经将和离书写好了。乔教四觉得打铁要趁热，让葛老爷子也做了见证，赶着牛车带上村长又去了县衙。县太爷还真给乔小四盖了章。下他们听后都高兴不已。小四，我们要不要把姓也改了，就跟娘姓刘？还是不要了吧，都这个姓10几年了，这一改还怪不习惯的。你说的也很有道理，那就不改了。刚听你们在说和离，谁和离了？我娘和我爹和离了，我们现在已经不是老乔家的孩子了。你娘和你爹和离了？
南说听到我娘和离，好像很高兴。怎么会呢？我就是随便问问。你这几天老想找我娘说话，别以为我不知道。江飞悄悄地瞪了南鹏飞一眼，瞧吧，被发现了吧？我就是发现你娘跟我一个朋友有些相像，想要证实一下他们认不认识。哦，不知道你这朋友姓什么，人在哪里？我这朋友也姓柳，叫柳云亮，我们是在军营里认识的。柳氏听到这个名字一愣，娘，你认识这个柳云亮？我好像听过这个名字。不对，你们小舅舅好像也叫这个名字。娘，你是说他说的那个人很有可能是你弟弟，我们的小舅舅？我也不确定，好多我都记不起来了。鹏飞也没想到自己只不过想找个借口，结果人家还真认识。乔小四拉着柳氏回去休息了，也不让他再想，就怕将病给整翻了。第二天一上午，史大力他们来了。哎呀，你们终于来了，我西西姐还以为你们不来了。要来的，说好来就一定会来。老乔家有人来帮忙吗？我们已经跟老乔家没有关系了，他们也不会来帮忙。怎么，你认识老乔家的谁？我们也跟老乔家没有关系，之所以问，是怕看到他们尴尬而已。你们姓石，好像大姐的夫家也姓石，你该不会是大姐的儿子吧？怪不得我老觉得有些眼熟。我娘叫乔玉兰。你娘好多年都没回来过了。好多年了。你们不知道发生啥事了吗？发生啥事儿了？我们不知道。我娘是被姥姥赶走的，还让她不要回来了。嫁出去的女儿泼出去的水，就当没有这门亲。我娘气性大，就真的没有回来过了。为什么？是啊，是不是有什么误会？也许是气头上的话，你娘还当真了。不知道，我娘没说，只叮嘱我不要去老乔家。那你们过得还好吧？你娘她……快别说了，先将就着填填肚子，午饭还有好一会儿呢。史大力和石长勇毫不客气地吃起来。这天乔小四想上山打猎，这话一出就有好多人报名，一行人浩浩荡荡地进到深山。乔春秋和乔洋洋跑在最前面，动静闹得很大。小四姐，你看那里有一棵樱桃树，好多小樱桃，等成熟了我们摘回去做果酱吃。才一棵树，能摘多少啊？那边有一片呢。师傅，要不在这儿休息一下吧？好，那就休息一下，看看这里安全不？师傅放心，我已经查看过了，这里很安全。二哥，你注意点，那边有动静，我去看看。好，你去吧。乔洋洋就是乔小四的小跟班，自然是要跟着的。不多时，乔洋洋又跑回来了。二哥，那边有好多野牛，还有鹿。小四叫你回来通知我们的，他怎么说？小四姐说让你们动静小点，别把他们惊住了。他想办法抓一头牛回去做卤牛肉吃。走，我们也去瞧瞧。走，我们也去瞧瞧。小声点，别把他们吓跑了。到了地方，没看到乔小四的身影。野牛在哪里呢？那不是……哎呀，你们年轻人就是好啊，这么远都能看到。小四在那边，我们过去吧。乔小四正在用眼睛丈量地形。怎么样，是不是有口福啦？今天不管怎么说，我都得抓一头。野牛可不好对付，而且还这么多，稍有不慎就会受伤的。要不就算了吧。我们那里就有一个老猎户，为了抓一头小牛犊，被野牛顶死了。小四，我们不猎野牛了，咱们猎野猪吧。那家伙蠢笨的，好抓。你们别自己吓自己，小四有办法猎到野牛，又不会受伤，等着看吧。二哥，将所有的绳子都这样。一边说一边做示范。石长青他们也纷纷上前帮忙。小四啊，你是想引他们往里钻，恐怕不容易啊。行不行，试试不就知道了。乔小四让乔夏将葛光耀带到远处的一棵大树上看好他。小丫头，他们这儿去哪儿啊？不是要抓野牛吗？难道不抓了？抓呀，肯定要抓，不抓挂那么长绳子干嘛？那他们都走远了，怎么把野牛引过来啊？他们不会是去那边把野牛赶过来吧？刚才乔小四没说，他也不知道。你们可真是异想天开。
那么多野牛还有鹿，就他们几个，想把野牛往这边赶，那是痴人说梦，搞不好还要被野牛追着跑。那些野牛那么大，力气肯定也很大，说不定咱们这棵树啊，被它一下就顶倒了。少胡说八道，自己吓自己。对，少拿野牛志气灭自己威风。真是乡下妞，人家是少长他人志气。乔夏也没有理他。诶，他们人呢？怎么没人了？不会是离开了吧？那我们怎么办啊？听说这山上可是有狼的。狼算什么？还有老虎呢。你说什么？还有老虎？你看到过？没看到过，但我听到过它的吼声，就这样。哦，你别说了，别说了，怪吓人的。切，胆小鬼。小丫头，刚才听你的话，你也在山上猎过野猪？对啊，我还去过2次呢。第一次我也是吓得瑟瑟发抖，抱树枝都抱不稳。万一他将树撞倒了，你掉下来，岂不是正好合野猪的意？你真以为野猪那么厉害？这么粗壮的大树，哪能那么不坚壮啊？祖父，怎么办？我怕。我们回去吧，我不要待在这里了，我要回家。闭嘴！瞧你这点出息，连洋洋都比不过。你看他都还在下面跟着跑呢。可不是，要不是为了你，我也跟他们一起在下面呢。我哪能跟你们比啊？怎么就不能比了？想到他也是第一次上山，别把人吓坏了。你别哭啊，其实也没什么好怕的。俗话说一回生二回熟，下次上山你就不这么害怕了。我都是这样的。我告诉你啊，我们在这树上看着觉得心惊肉跳，害怕的不行，要是在下面真正面对的时候，你脑子里想的就是怎样解决对方，一点都不怕。不信你一会儿看吧，洋洋铁定蹦得最高，根本就不知道什么是怕。乔夏一边跟葛光耀说话，一边看着前方。你们瞧，他们在那边，他们手里拿着火把，难道是要用火把将那野牛赶到陷阱那边去？这办法好，牛怕火，野牛也一样，只要后方有火，他们就会往前跑。快看，快看，他们跑起来了呀！野牛也在跑。葛光耀伸着脖子，张着嘴，死死地盯着前方，连呼吸都忘了。有野牛顺着陷阱的地方跑过去了，还有2头牛被套得牢牢的，无法挣脱。看着早已经冲过去的乔夏和祖父，张了张嘴巴，很想说：你们下去倒是将我放下了呀。小四儿，你没有受伤吗？师父放心，我好得很，一点也没有受伤。那就好，那就好，没想到你这办法还不错呀。老爷子你看，好多肉，咱们可以美美的吃上好长一段时间了。我最喜欢吃麻辣牛肉干，用来磨牙刚好。葛光耀太不争气了，一下来站都站不稳，别说走路了。瞧你这点出息，以后出门别说是我葛老孙子，太丢脸了。关柳氏和姜氏就淡定多了，除了有些惊讶外就是惊喜，还问乔小四这么多肉要怎么办，是卖还是自己吃？吃当然是吃，咱们要吃卤牛肉、红烧牛肉还有牛肉干。小四姐，这次你可得多做一些牛肉干，我的牙齿又开始痒了，是不是要长獠牙了？大家都被乔洋洋的话逗笑了。好，听洋洋的，不卖了，都留着自己吃。这么多要吃到啥时候？还是拿去卖吧，到底还有些银子，吃到肚子里就啥都没有了。放心，能吃得完。我想拿出1头牛来分给村民，你们愿意不？乔小四叫乔春秋去鱼塘那边叫村长过来。小徒儿啊，师傅有件事忘了跟你说。什么事啊？好事，我在京城帮你订了50万斤木炭，这到时候我让人帮你送去。不是师傅，您老这是干嘛呀？我都答应于子华不会到京城抢他生意，这转头就给人家抢了，以后还怎么见人呢？你又没说，我哪知道啊？这定都定了，总不可能退掉吧？而且我这还跟人家拍了胸脯的，你总不能让我言而无信吧？那我老脸还要不要了？哎，这本来是一件令人高兴的事儿，
可他怎么就高兴不起来呢？你师父为了你，可是煞费苦心呐，连皇宫都去了。阁老，你不跟你小徒弟说说，你在皇宫里推销了多少？别以为我不知道你这老家伙在看我笑话啊！小徒儿，你大师兄说他没管这件事儿，等确定好后再通知我。师父，皇宫的一切事务不是有专门的人打理吗？你这不但要抢于子怀的生意，还要抢皇商的生意啊！人家会不会半夜来把我这样啊？他敢？怎么越老越沉不住气，还不如你的小徒弟。要是换你，你急不急？急啥？你忘了你大徒弟是干啥的了？师父，我就只是随便说说而已，你怎么还较真上了？能坐上皇上，又岂是那么没有度量的？小丫头还真说对了，就你这一点，他们还真不会放在心上，要不然于大公子也不会参与进来了。师父，你有没有给他们说价？千万别把价给整低了，到时候于子怀挣不到银子啊！你以为你师父是个只会舞枪弄刀的莽夫？我告诉他们价格很合理，不会卖他们高价，但具体多少没有定。这就好，这就好。第二天，山脚下来了3个意想不到的人。北叔，你是玉兰？北叔记性好，还记得我。你这丫头是怎么回事？这么多年都不回娘家看看，好狠的心呐！怎么来这里了？可有回去看过你爹娘？乔玉兰脸色也有些不好，摇了摇头。芸娘，快看谁来了！谁来了？见到乔玉兰也很惊讶。大姐，是大姐！哎呀，还愣着干啥？快进来喝水！看那满头大汗的小四，快回来，咱家来客人了。爹娘，你们怎么来了？还不是常远闹着要来找你们，我也想回来看看。大家互相打过招呼，又说了一会儿话，村长摇摇头离开了。老乔家完了，以后都完了，把好的都赶出去，坏的当成宝贝，不知道他们现在后悔不？乔玉兰他们没有待多久，带上乔小四为他们准备的东西回去了，把石长远也带走了。这天一大早，乔小四刚想去新房那边，就见到石长远哭哭啼啼的来了。姐，赶快去找长青哥他们过来，就说长远来了。乔夏眉头都皱紧了，赶紧朝新屋那边跑。乔小四把石长远放下后，给他灌了点灵泉水。等到石长青他们过来，他也悠悠的醒来。长远，你怎么会来？怎么弄成这个样子？出什么事了？你快说呀！石长远没说话，哇的一下就哭了。哭什么哭啊？赶紧说呀！是不是那些人又来家里闹了？他们把家里所有的东西都抢走了，还把爹打晕了。我被娘藏起来，他们没有找到我，还说要把我们3兄弟的腿都打断，让我们变成瘸子，一辈子别想找媳妇儿。石长青咬牙：“你就在这里，我回去看看。”我也回去。先别急，我跟你们一起去。二哥，去把驴子牵出来，我们坐驴子去，快些！我也要去，看我不揍死那些坏坯子！停，别说了，就我和二哥去，你们都在家里。不行，我一定要去。你大姑是好人，帮了我们那么多，我不能忘恩负义。娘，难道你不相信我的能力？你就别添乱了，快去给我们准备一点吃的。小四原本想跟着乔春秋去的，结果加上他们一大群人。好样的，咱们乔家村就是要这样团结有力，千万不能被别人欺负了去。说完扭头问乔小四：“小四，这到底是个什么情况？快说来听听，咱们得先把事情搞清楚了，要不然一会儿不知情，找不到理由闹。”长青哥，你来说说到底是怎么回事？刘奶奶说的很对，咱们得先知道事情的来龙去脉，要不然会吃亏的。还是我来说吧，咱们村有一村霸张大虎，他家一共有6个儿子1个女儿，是打猎的好手，在村里耀武扬威，村里人都怕他们，
不敢招惹。他女儿张花花看上了我大哥，要我大哥当上门女婿。我大哥不同意，他就死缠烂打。有一回还想霸王硬上弓，被我大哥跑脱了，也惹怒张花花，说他不知好歹。能够看上我大哥是他的福气，可你们不知道，那张花花特别变态，已经被他玩死了3个壮小伙子了。别说我大哥不同意，我们全家都不同意。所以他们就因爱生恨，报复你们家，想逼迫你们就范。大概就是这样。在石长青他们的指引下，一行人很快就到了石头村。石长青他们率先回了家，想看看他爹娘如何了。长青，你怎么回来了？快走，快走，别回来！长远不知道哪儿去了，这孩子肯定是吓得连家也不敢回来了。娘，我没跑，我去叫大哥他们了。你这孩子跑去叫他干嘛？你们赶紧走，别让他们知道了啊！说不定真的会对你们下毒手。那一家子都是说到做到的人，咱们惹不起，还是远远的躲开吧。大姑怎能长他人志气，灭自己威风？你们怎么把小四也带来了？结果看到乌泱泱的一大群人。北叔，婶子，你们怎么来了？哎呦，我可怜的闺女儿，这是遭了多大的罪呀！放心，我们给你要公道来了，别怕，别怕啊，有我们呢。村长爷爷，瞧瞧这个家被他们砸成什么样子，咱们现在就去他们家拿回被抢走的东西，也要讨回一个公道。村长点点头，他也是这样想的。这样一大群人浩浩荡荡的直奔张大虎家。你就是张大虎？你爷爷我正是张大虎，怎么想找茬？尽管放马过来，老子不怕你们这些狗杂碎。村长爷爷，这种小人物怎配跟你说话？让我来。我说石长青，你就这点能耐？找来的不是老头就是小丫头骗子，这难道是你的相好？真没看出来呀，你还有这爱好？喜欢小的早说嘛，姐姐我还能阻止你不成？不过你这眼光确实不行哈，这身板都没长开，有什么好玩的？要玩也是玩我这样的。瞧瞧，姐姐这身材可是比她好多了。你不要脸！我呸！你那身板还好，老母猪都比你好看。哈哈哈哈！洋洋说的很对，老母猪都比他好看。说哪里话？咱奶养的老母猪还大着个肚子，都比他好看。你瞧他那黑不溜秋的脸，还有那小眼睛，比王八的绿豆眼还小。对对对，我养的小乌龟眼睛都比他的大。我去你娘的！你们才像王八，一窝子小王八。你们是王八，你们是老王八生一窝小王八，全都是王八。张大虎家连他的老婆儿媳妇和孙子们都出来了，跟乔家村的人对骂起来。骂架，乔小四和柳氏都不在行啊，这可把柳氏急坏了，撸着袖子就冲张花花去了，一把薅住他的头发就甩2个耳光子。这一下张家的几只豹子也不干了，围上去要攻打柳氏。乔小四一见自己娘要吃亏，抓住张大豹就一个过肩摔，横过来又抓住张小豹，就像是挥棍子一样横着一挥，又把围上来的几只豹子给挥了出去。大家见乔小四这么猛，都吓得张大了嘴巴。乔洋洋见到乔小四上手了，不知道从哪里摸出一根棍子，冲上去就朝着张大虎的腿扫了过去。张大虎发出凄厉的大吼声，把乔洋洋吓了一跳，快速的跳开。哎呀，打着了吗？打着了吗？还能不能用啊？臭娘们儿，你是不是巴不得老子被打中，好翻墙？嘿嘿，当家的，瞧你说的这是什么话呀？这整个石头村谁能跟你比呀？就那些小鸡仔一样的人，老娘才看不上呢。知道就好。听到他没事儿，石头村的村民还有些失落，怎么就没事呢？小姑娘的手还是不稳呐。小豹瘸着腿走到张大虎身边，说要把他们家的宝贝放出来。哼，什么宝贝我们没见，放出来溜溜。你们赶紧跑吧，他们家有一条很大很大的花蛇，
会吃人的那种。说完赶紧又溜走了。很快张大豹他们就拿出一个笼子，刚一打开，一个拳头大的蛇脑袋便伸了出来。怎么样，吓到了吧？大伙儿去，给我咬死他们！小四，快离远点儿！哼，小蛇蛇，该你出马了。话落，一只通体碧绿的小蛇就出现在大家跟前。就你这条大蛇，我们家大花打一个哈欠都能把它吹得远远的。是吗？那咱们就比比吧。小蛇蛇变身。大蟒蛇听到主人的命令，蹭蹭蹭，就像打气球一样，一下就长大了。大蟒蛇，赶快去把他家大花蛇给吃了，这叫喂蛇除害，免得他又出去吃人。哦，不对，这应该叫清理门户。去吧。大蟒蛇一得令，就朝大花蛇窜了过去。大花蛇第一眼见到大蟒蛇，就被吓得蜷缩在那里不敢动，又被大蟒蛇一尾巴拍在了脑袋上，当时就软趴趴的，跟面条一样。你们可要吃蛇肉？不吃，没听说他吃过人吗？咱们要是吃了他，这不变相也吃了人，多恶心呢！你们不吃就算了，咱们把它拿去极品轩，卖了的银子吃一顿好的。你们还有什么宝贝，一起放出来吧，比如什么大灰狼啊，这些都行。你的蛇是妖怪？你的蛇才是妖怪呢，你们全家都是妖怪。你的蛇要不是妖怪，这怎么一下长这么大呀？真是孤陋寡闻，难道你没有听说过缩骨功吗？人都可以练缩骨功，我的小蛇蛇就不能练？张家的几只豹子早已经被吓得瘫在地上，只差没尿裤子了。张大虎，把从乔家抢走的东西加倍还回来，要不然咱们直接进屋去抢，到时候可别怪我们拿多了。还愣着干什么？赶紧进去把东西拿出来。看着地上的东西，乔小四沉了脸。怎么才这么点？好像不止吧？再去拿。说句实话，看见这些东西，乔小四就不想要了，总觉得太脏了。算了，这些东西我们也懒得搬，折合成20两银子不多吧？说什么？20两？你怎么不去抢啊？我这不是正在抢呢吗？怎么有意见？是不是钱太少了？要不50两如何？好，就20两。老婆子，快去拿。不，这不20两，你们不是嫌少吗？那就50两，1文也不能少。要不然，小蛇蛇，你一尾巴把这房子夷为平地如何？你怎么还嫌少？要不再加点儿？就不少，不少。死婆娘，还不快去拿？他是真的害怕慢了一步，乔小四又喊到100两。张婆子很快就拿出50两银子，战战兢兢交到乔小四手里。乔小四淡淡的瞟了一眼手中的银子，扔到张婆子身上。娘的，居然敢拿假的来骗姑奶奶！100两，少了100两，房子给你们夷为平地，全都给我打成瘸子！死婆娘，你害死老子不成？咱们老张家真是倒了8辈子大霉，居然娶了你这么个扫把星！姑奶奶，你稍等，我这就去给你拿。慢着，100两，你要是再敢耍花招，洋洋，棍子拿着，一会儿我要说银子不够，或者是假的，你就给我照着他们的腿打，1下打不断就打2下，2下打不断就打3下，直到打断为止。好，小四姐放心，我1下1下的打，保证给他打断，骨头都给打得碎碎的，接都接不回去的那种。不想全家人都变成瘸子，那就老实点。姑奶奶耐心不好，希望你们不要挑战。张大虎咬了咬牙，转身进了屋里。哼，等你们走了，看我怎么收拾那一家人。看到几锭银光四射的银元宝，这家人的家底还蛮丰厚的。看着终于离开的一群煞星，张家众人都哇哇大哭起来，尤其是张花花，刚才他可是大气都不敢出，这会儿哭的声音比谁都大。乔小四他们回到乔玉兰家，看这家的样子也没什么好收拾的，要不都不要了吧。又对石大力说，你也回去把你奶奶叫上，
收拾好东西，跟我们一起走。好，我这就去。二哥，你陪他们一起去。还不快看看有没有什么要带的，愣着干啥？贝叔，你这是什么意思？你没跟你娘他们说？还没呢。你这孩子，现在这里已经不适合你们住了，就到乔家村落户吧。贝叔，你不会是诓骗我的吧？你这丫头，你北叔都一大把年纪的人了，诓骗你做什么？可是我娘说嫁出去的姑娘泼出去的水，我已经嫁出来这么多年，再回乔家村，别人不会接受我们的。谁管你那么多？反正你把落户费10两银子交了，修房子的地基也是要给银子的，别人也不说啥。可我没银子。你这不是有100多两吗？足够你们落户和安家了。别，我不要，这些都是你们的，我不要。这本来就是张大虎赔给你们的，不要难不成还还回去？别磨叽，拿上，咱们该走了。还是我帮你拿着吧，免得一会儿掉了。放心，回去就给你，不要你的，我有。说着又掏出一个很大的银元宝。你看，没骗你吧？哎呀，你这显眼包，财不露白的道理也不懂，赶紧藏起来。还有啊，这么大坨银子你怎么揣身上了？也不嫌硌得慌。还是回家找个地方放好吧，这样掉了可就可惜了。放心吧，不会掉的。你们瞧，这里有一个洞，我都是用绳子穿起来的。乔小四的嘴直抽抽，他娘还真是个显眼包，一点没错。娘娘，我也要像你这样打一个洞，把银子挂在身上，想想就很拉风。你这银子这么亮，是不是每天都摸的缘故？大姑，你自己拿着吧。我不敢拿，要不你帮我拿着吧。你们放心，我绝对会带上你们挣更多的银子，只要踏实肯干，2年挣100两还是不成问题的。小四，当着这么多的人在，说话可得算数，要是做不到，可是要挨罚的。那当然，不过前提是你们得听我的，我让你们干啥就干啥。我听小四的，绝不自作主张。其余人也纷纷附和。不要舍不得，与其留在这里性命不保，还不如去乔家村重新生活。我知道的，婶子，我没有舍不得，我就是有点不敢相信，就像是在做梦一样。见人都到齐了，大家赶着牛车往回走。至于张大虎一家会怎么样，那不在他们的考虑范围。乔玉兰他们带着忐忑的心理，跟着大家一起回到了乔家村。京城，怎么想找事儿啊？这押金是我们新定好的，得让给我们。我呸！林建德，做人别太不要脸了，会让人很厌恶的。你说这押金是你先定的，就是你定的，你有交银子吗？你要不是你跳出来，我已经把银子交了。这么说，你根本就没交银子喽？没交就滚吧，我可不愿意看见你这副倒霉样，真倒胃口。柳云亮，你不要欺人太甚。老子就欺负你了，又怎么着？不服来啊，打一架！打一架还不服，咱们就再打一架，直到打服为止。别他妈猖狂，打就打，谁怕谁？还没冲到跟前，柳云亮一抬大长腿，就这么轻飘飘的将林建德给踢飞了。掌柜的急急忙忙的跑上来，拉住还要揍人的柳云亮。行，看在你的面子上，今天就饶过他。老小子，给我记住，下次别再犯到我手上，要不然打断你的腿。柳云亮，你个王八犊子，咱们没有完。老子怕你不成？有种来！几个人饿着肚子把林建德送回了家，也各自回家了。你自己几斤几两还不知道，偏要去跟人家比，你拿什么比？就你那点俸禄，早就被你吃光了，还不知道节约。要是没有我的嫁妆支撑着，就等着全家喝西北风吧。
说完也不管林建德伤势如何，直接走了。葛老爷子紧赶慢赶，终于到了京城。刚一到满月楼，掌柜的就赶忙跑了出来，见到保存完好的2头熊，不住的点头，直说这么大的熊还真没见过。你可不知道啊，为了打这2头熊，我的乖徒儿可是受了很重的伤。这不，为了能卖个好价钱，我特意千里迢迢带到京城来卖。你可不能把价格压得太低啊，要不然我可不答应。对了，你们东家呢？快快请他出来长长眼。老爷子，你就放心吧，东家有交代，一定按最高的价格给你。你的意思是，你们东家不在？东家打探到他妹子的消息，赶过去了。葛老爷子也没说啥，让他赶紧听价。毕竟好多人都知道，这个东家有一个失散多年的妹子，哪里有消息他就会到哪里去，这也是他将铺子开得到处都有的原因。林建德听说满月楼得了2头熊，便邀上几位好友来吃一顿。诶，林家老小子，你也在啊，真巧啊。刘云亮见他不搭理自己，那双炯炯有神的黑眼珠子一转，对掌柜招手：二爷，有啥吩咐？一会儿专捡那些不好的边角肉末给他上，知道不？二爷，你就放过我吧，要是掌柜怪罪下来，我可吃不消啊。再说哪里有什么边角肉末，都是一整块一整块的。你要是不听我的，我就在他们菜里放泻药，拉死那龟孙子。二爷，我叫你祖宗，你就饶过我吧。你要给谁下泻药？哎，大哥，你回来了。刘云成点点头，眼里满是疲惫之色。安分点儿，少整幺蛾子。大哥，没见到姐姐吗？不是，只是同名而已。谁又得罪你了？我可告诉你啊，要搞事也别傻不拉几在自家酒楼里搞。知道了，大哥，瞧你眼睛都快睁不开了，快去休息一下吧。刘云成又警告地看了他一眼，才离开。小池啊，你叫我，可是奖励也拿到啦？还没有呢，过2天还不到，我就去问问。主人，你别急。楚大哥，你什么时候进来的？还真是巧啊！是我让小池叫你进来的。啊？你找我有事啊？我明天会去一个地方，有可能会见到你大哥，可有话让带给他。你不是不可以到处乱走吗？会不会被皇上责怪啊？我们也没有隔得远，是为了君上的事情，不算是擅离职守。我都可以将你带出去，你是不是也可以将我带出去？要不你见到我大哥的时候就将我带出去，我想看看他到底是真失忆还是装的。这要是让别人看到，不大好吧？我不管，就这么决定了。你要是不帮我，我们就不再是朋友了，我以后都不会理你。好吧，我试试，不敢保证成不成功。要是没成功，那就是你没有尽心。我既然答应了，就不会食言。两人分开，乔小四躺在床上，怎么也睡不着，脑子里满是见乔春生的场面。两人分开，乔小四躺在床上，怎么也睡不着，脑子里满是见乔春生的场面。好不容易等到外面快天黑的时候，楚伯康才进来。怎么样？他有没有答应？你这大哥警惕性很强，不怎么相信人。我还是借口说认识他家人，他才答应和我单独见面。那我们快去吧，别他一会儿反悔了。我现在就带你出去。出了空间，入眼的是一个比较平坦的地方。你叫乔春生，今年19岁。乔春生依旧打量着他不说话。你是不是不认得我了？有些面熟，但想不起来在哪里见过。你认得我？我也姓乔，我叫乔东，大家都叫我乔小四。你记得你的名字吗？记得。那你知道你名字的由来不？或者你弟弟妹妹名字的由来？好像是春夏秋冬。对，就是春夏秋冬。你叫乔春生，二哥叫乔春秋，姐姐叫乔夏，我叫乔东。娘她怎么样了？大哥，你是不是想起来了？春生皱紧眉头，表情有些痛苦，实在忍不住用手使劲地敲打自己的头。大哥别急，想不起来就别想了。我脑子里时不时会有一些片段，不敢深想，
只要一想的话，头就像爆炸一样。军医说我的头里有淤血，等到淤血散了，才能想起以前的事，所以我不记得你们了。但我看到你又觉得很亲切，感觉你就是我的亲人。没事儿的，不着急，慢慢来。你怎么会在这里？咱们家离这里很远很远，你一个女孩子，他们不可能也让你来当兵吧？这可是砍头的大罪。你别急，他不会有事的。正在这时，过来一队巡逻的人。谁在那边？楚不康拉住乔小四的手，一下人就不见了。乔春生看着突然消失的人，吓了一跳。哎，春生，你在这里干什么？我出来方便一下，没想到绊了一跤。这你们也听到了，我就是骂了几句，骂得挺小声的呀。你们的耳力还真好。哎呀，这黑灯瞎火的，注意点儿。了空间，乔小四还有些遗憾。我还没问清楚，就被人打断了。你还要问什么？告诉我，我来问。我准备一些东西，你方便的时候就交给他，告诉他家里一切都好，娘的病也好了，让他别担心。我先答应你，但我不敢保证会送到他手里。要知道，军营里面纪律相当严格，像我跟他这样单独见面，那是不允许的。能送就送吧，实在不行那也没办法吧。对了，你以后帮我多关照他一点，不能让他丢了小命。放心，不用你说，我也会托人照顾他的。现在也这个时辰了，你快回家吧，要不然家里人会担心的。见到乔小四回来，乔夏也松了口气。不是说去镇上吗？怎么这会儿才回来？天都黑了。遇到一个以前救过的病人，拉着我说了半天的话，要不是快黑了，他还不放我走呢。乔小四随意的撒了个谎，乔夏信以为真，也没再多问。3月下旬，乔小四他们的新房子竣工了。乔小四请全村人吃了一顿好的，顺便也当是搬家宴。林氏和乔老太他们居然也厚着脸皮来了。想到在这样喜气的日子，乔小四也就没说啥，就当没看到。也就是在今天，乔老太吃完饭回去，居然发现自己的老母猪和一窝小猪仔不见了。这件事情也惊动了全村人，纷纷跑来帮忙找。王氏，你就别骂了，等长平回来，你问问他吧。这跟长平有啥关系？中午的时候，我看见长平跟2个人赶着一头母猪和一群猪仔往村外走，我还以为是你们买的，便没在意。律师，你个丧门星，害人精，都是你生的好儿子，居然敢把我的命肝都拿去卖了。不行，你得赔我银子，我不多要，50两，不60两，便宜你了，拿来，银子拿来。什么叫我生的儿子？他从小就被你养在身边，是你把他惯成这样的，连我这个娘都懒得喊一声，10天半月也见不到他1次面，你想要银子找他要去。就说你看到只有长平，那小吕氏呢？跟他在一块没有？没看见。乔老太立马跳起来，颠颠的就往乔长平的屋子跑。小吕氏正在家里睡大觉，被乔老太猛地闯进来，薅住他的头发就往地上拖。放手，放手，你这样会闹出人命来的。哎呀，流血了，快看，小吕氏流血了，不会是有了身子被弄掉了吧？就在这时，乔长平急匆匆的回来了。死老太婆，要是巧巧有个3长2短，我要你抵命。长平，我肚子好痛，我们的孩子恐怕保不住了。不是昨天刚来了月氏吗？怎么会有孩子？见小吕氏一个劲儿的给自己眨眼睛，乔长平很快就反应过来。王麦芽，你个毒妇，你还我儿子命来！长平，她是你奶奶，不能打，不能打。我可怜的儿啊，娘好不容易等到你来投胎，没想到娘的命好苦啊！求求你们，谁去帮忙请个大夫？现在哪还有大夫？只有去找乔小四了，让他来瞧瞧。不许去！乔小四跟我们不对付，他一定不会来的，我们不求他。放心，他会来的，娘这就去找他，
让他务必要把巧巧肚子里的孩子保住。我说了不许去，我不让他来看，听不懂吗？吕氏也被吼愣住了，有些怀疑地看了一眼小吕氏，见他将脸扭向一边，一副心虚的样子，还有什么不明白的？你把我的猪卖了，银子呢？银子什么银子？没有。还有，你哪只眼睛看到我卖你的猪了？别冤枉人！乔长平，你撒谎！你把我的猪全卖了，这可是有人看到的。我也不与你计较，将银子给我，那是我的命啊！你听谁胡说八道？他看到了，他看到什么了？休想栽赃给我！我还说是他干的呢！乔长平，你这是什么话？我亲眼看到你跟2个人赶着猪走的，这是想赖到我身上来？难道我还能看上你那仨瓜俩枣的？乔大奎，你瞧瞧你这一家之主当的，都是些什么乱七八糟的？整个乔家村，光看你们一家子的笑话都看不完，真是丢脸丢到家了。说完一甩手，气冲冲地离开了。长平啊，你奶养这些猪也不容易啊，卖的银子也不让你全部给他，但你起码得把本钱给他吧。还有他这些日子上山下河，到处割猪草，这个工钱也不能少。乔长平眼神闪了闪，掏出2两银子扔了过去。就只有这么多了，再多我也没有。你胡说，怎么才这点儿？那一头老母猪就要管好几两银子呢，还有小猪崽呢。我被别人骗了，就只剩下这么多了。好，就这么多，以后啊，这个家就到分了吧。大家呢都各过各的日子，我跟你奶单独过，不靠你们来养了。这是你说的啊，当着大家的面，今天就把家分了。你要分些什么给我，这可得先说清楚。我能分给你什么呀？我要分也是分给我那几个儿子，你一个孙子还轮不到我来分。你想要什么就找你自己爹娘去吧。乔长平又将目光看向吕氏，你别找我，这家我也管不了，要找就找你爹了，他才是一家之主。那爹呢？爹在哪里？不知道，大概在哪个寡妇肚皮上吧。我不管，今天必须把家分了，要不然你给我50两银子，然后我们就谁也不管谁。就在这时，还紧紧抓住吕氏的乔长平被人狠狠地打了一拳。乔长平，你还真是长了能耐了，居然敢胁迫娘！娘有多少银子，你心里没点数？整天窝在家里屁事不干，过着衣来伸手、饭来张口的日子，还敢打歪主意！我看你是窝出毛病来了。你们窝了这么几年，连个小鸡崽儿也没窝出来，证明你们的是坏蛋，根本就不中用。你们2个臭小子，我是你们大哥，你们居然敢这样对我！我呸！你还我们的大哥？谁要是有你这样的大哥，简直倒了8辈子血霉！都敢那样对娘了，这大哥拿来干啥？从今以后，我宣布，你不再是我们大哥了。你们这是想反天啊！我是老大，你们就得敬着我。怎么，是不是还想让我们供着你啊？门儿都没有，你还是做梦去吧。院外跌跌撞撞地进来一个浑身脏污、披头散发的人。走开，你们都走开，是我的，都是我的。此人不是别人，正是失踪了好多天的乔老四。老四啊，我是娘啊，我的四儿啊，你这是怎么了？是谁把你害成这样的啊？老天爷呀，我到底是做了什么孽呀？你还让不让我老婆子活呀？看到这一幕，好多村民除了同情都摇头叹息，也没了心情看热闹，纷纷离去。这天，大家嘻嘻哈哈背着野果子回家的时候，见到几个陌生人，看样子2人是相当的熟络。乔小四他们将背篓放下，纷纷跑去洗脸洗手，发现白胡子老头闭着眼睛在自己身旁嗅来嗅去，那样子就跟个老流氓差不多，吓得他一个机灵。喂，我说你这是干嘛呢？光天化日的还想耍流氓，信不信我送你去见官？白胡子老头一顿，没有理他，依旧嗅来嗅去。
乔小四想也没想的一拳挥出，正中闭着眼睛嗅味道的白胡子老头脸颊上。别打，别打！真不要脸！你这老变态，什么时候变得这么猥琐了？我告诉你，少打我徒弟主意啊，要不然我这一关你就过不了。什么情况？你个老变态啊，老不正经！我是真没看出来，你居然还有这么下流一面！绝交，一定得绝交！我才不要你这样朋友，丢脸，真是太丢脸了！我怎么了？我怎么就不正经老变态了？你今天不给我说清楚，咱俩没完！你还在这跟我装？你在我小徒弟身上嗅来嗅去的干什么？你还真以为你是条狗啊？小丫头，你真不认得我了？我可记得你身上的味道，刚才我又确定了一遍，就是这个味道，没错。老人家，你也一把岁数了，就别学年轻人那一套。咱俩何时见过面？我又怎么会认识你？哎呀，都说年轻人记性好，怎么你这个丫头记性这么差，还真给我忘得一干二净了。我不认得你，你这嗅觉认人的方法还真是奇特。论眼睛我不行，论嗅觉呀，我只要闻过一遍就能记一辈子。不信你问问你师傅，我跟他相交几十年，他是最了解我了。的确如此，他没有说大话。小姑娘，去年你曾经救过一个老头，那人就是我呀。我一直记着你身上的味道，想着有一天见到那，还是要报答的。你可能认错了，我没有救过你。不可能啊，我记得很清楚，当时那小女孩又黑又瘦，身上的味道跟你一模一样。我是救过一些人，但没有救过像你这样的白发白胡子老头。就是你，我当时离镇子不远的一个小树林儿，我由于中毒昏迷，你给我喂了一种药水，那药水有一种淡淡的花香味儿，我至今没研究出里面有什么药材。你现在没事就好。对了，你怎么来这里了？是来找我师傅的？白胡子老头摆摆手，指着人群外一个脸色苍白的年轻人说道：听说葛老爷子收的小徒弟是个神医，我特意带他来找你医治。谁告诉你我会医术的？四方镇不是有很多你的病人吗？而且陈老在你这里住了一段时间，也被你治好了，所以我便带他到你这里来看看。真不要脸！你都医不好的病人，为什么让我小徒弟来医？万一有个什么好歹，那岂不是要怪罪到我徒弟头上？不干，你还是带走吧。小丫头，要不你帮他看看？去，别在这里乱忽悠人啊！你不是神医吗？神医都看不好的病，我小徒弟更看不好了。他那点医术全部都是谣传的，当不得真。想必你们已经打探过我的情况，也应该知道我除了在人身上动刀子，其余的病真的无能为力。无妨，能看那自然是好的，要是不能看也不勉强。不知道你得的是什么病，有些什么症状？你问这么多干什么？不能治就不能治，那是你能问的吗？那个出毛病了。那个香火。怎么个情况？乔小四，你是个女孩子吗？还不快滚回屋去！乔小四知道葛老头生气了，缩了缩脖子，赶紧开溜。世子，不是老夫不让他帮你治，的确他帮人看病有些特别，除了帮人割一些坏掉的东西之外，其余的啥也不行，就连把脉也不会。你那儿又不能割，找他也没用。这再说了，她一个女孩子，帮你看那里也不合适。你看，要不还是另请高明吧。葛老放心，我也不是那种胡乱迁怒人的。今日天色不早，我们便在这里叨扰一夜，明日就离开。后来乔春秋让他帮忙准备一间屋子，带人先去休息。真无力啊！
我说你是不是一天不给我添堵，你这心里就难受的紧呢？我小徒弟一个小女孩子，你让她帮忙看那方面病，你到底怎么想的呀？你也别生气呀，这不是听说你徒弟医术特别，想着或许可以才来的吗？也怪我没考虑那么多，没想到性别上去。这件事就此打住，不要再提了，别再让我听到你怂恿他，别怪我翻脸。陈元昌的小厮袁六脖子上长了个肉疙瘩，大概有拇指那么大。要不你帮忙给我割了呗？结果乔小四抓住那个肉疙瘩，胡乱的捏了几下，袁六都还没反应过来，乔小四就将肉疙瘩放在他手心了。师傅，你说他是神医？你又想打什么主意啊？不是，你不是说他是神医吗？神医肯定很厉害呀。我想请他帮我二哥看看，能不能来个金针去除淤血的办法。你帮春秋看看，那小子小的时候摔到脑袋，里面被淤血堵着，有点傻不愣登的，看看能不能给他排除掉。可以，你叫他过来吧。在大家的眼皮子底下，真武力给乔春秋施了针。二哥，感觉怎么样？有没有一种豁然开朗的感觉？不是，你脑子痛不痛？晕不晕？想不想发吐？你瞧他像有晕针的迹象吗？麻烦你再帮我娘看看。接着将柳氏的情况讲了一遍。真武力仔细地帮柳氏检查，好半晌都没有说话，只是摇头。啊，我说您老别摇头啊，快说说怎么样了？咱们单独说说。当屋里只剩两人时，真武力说道：你娘的身子没大碍，我一会儿开些药温补一下就行。目前我有其他事情要跟你说呀。你是说那个人的病吧？我没有说假话，要是我真会看病，我娘他们早就好了。哎，你听我说，狮子的病有点奇特，不是吃药施针就会好的。说来听听，他是个什么情况？咱们长话短说，你师父不让我找你，就是狮子的，哎呀，不好说呀，我还是给你画出来吧。有没有纸笔呀？乔小四随手就将旁边的纸笔递了过去。就这，你不会治？看出来了吧，就是这个，你慢慢一回吧，反正就是这个出毛病了。不是，你不是神医吗？就这么一点小问题也解决不了？你能治？能啊，这就是一个小手术而已。那真武力都还没有说出来，就被一声暴喝打断。真武力，你他奶奶的，老子的话你都当耳旁风了是吧？他都说他能治了，你为什么就是那样死脑筋？什么男女大方，在命面前狗屁都不是。你要眼睁睁地看着老国公家断了香火吗？小四，你真能医治世子？如果真如这话上这样，我真能治。不过就是内杀过长，影响传宗接代嘛，把多余的割了就是。啥？割了？不说刚进来的世子惊住了，就是真武力也被吓到了。丫头啊，那地方可不能乱割呀，会要人命的。怎么会？那就是一个小的不能再小的问题，怎么就要人命了？你们不要这么夸张好不好？世子铁青着一张脸，一句话也没说，扭头就走。跟子嗣比起来，他更不愿意当太监。你们是不是以为我是说眼皮长了，将它修剪一下？你们想哪里去了？他们理解错了。乔小四到底是个女孩子，用笔来代替自己将事情说清楚，还让真武力来动刀，这可把真武力给吓得不轻，脑袋摇得跟拨浪鼓一样。最后还是在乔小四隔着一道布帘的情况下，真武力麻起胆子，哆嗦着手给昏迷的世子动了刀子，差点把不该割的给割了，吓得他冷汗狂飙。虽然被吓得不轻，同时又很兴奋。1个时辰不到，世子就醒了，见到自己躺在床上，还以为是在午休，直到一股疼意传来，他才感觉到不对。想到他是喝了乔小四给他的水才睡着的，下意识地往下一看，还在。
不对呀，怎么会痛？他们对自己做了什么啊？世子，你哪里不舒服啊？要不要小的去找神医？你去将他叫来，本世子倒要问问他，到底对本世子做了什么。世子，你难道没有感觉吗？哇，真不愧是神医，医术就是高明。乔姑娘也好厉害啊，没想到世子这病她还真能治。是乔姑娘给我治的。完了，乔姑娘小小年纪就看光他了，那她要不要负责将她娶回去？哎，就是嫁给他又怎么样？他给不了他想要的。依照葛老爷子护犊子的样子，他一定不会答应这门亲事的。世子，乔姑娘说，你要是感觉不舒服就要说出来，他们好来帮你检查。啊，不舒服吗？哪里不舒服？我看看。乔小四正说着，看看陈元昌醒了没有，听到他们的话有些惊讶。别，你别过来！还愣着干啥？快点去找神医啊！没听到你家公子说不舒服吗？狮子哪里不舒服？老头子我并没有把错，是不是伤口痛？我还是看看你吧。你就不能背着点吗？这里还有女孩子呢。我不会偷看，不用防着我。能单独看不？说了半天，防的就是他呗。明说就是，用得着这样扭扭捏捏的吗？甄无力一边帮他检查伤口，一边说动手术的情况。原来是他误会了。哎，怎么不早说呢？看把他给吓得，都差点要说出娶人家的话来了。不知是甄无力的药效好，还是陈元昌恢复得快，第二天他就跟没事人一样到处闲逛。乔小四随时注意甄无力的一举一动，他很想问问甄无力愿不愿意教他，又怕人家不同意。甄无力很有心收乔小四当徒弟，又怕葛老头不答应。俗话说，知女莫若母，这知徒弟也莫若师。乔小四的心思，葛老头又岂会看不懂？于是问甄无力愿不愿意收乔小四为徒。甄无力还以为葛老头是诈他的，没有立马表态。我说你什么意思？我那么聪明一个徒儿，想拜在你名下，你居然还不同意？不同意拉倒，我给他找一个比你更好的师傅。我当然同意了，以我神医的名头，还有谁会比我更适合做他师傅？乔小四只拿了一杯凉茶，就拜了天圣国的神医为师。而这神医一点都不计较，还乐颠颠的将凉茶喝了个底朝天。这天乔小四没有上山，姜氏悄悄把他拉到一旁，小声地说道：小四啊，我看那世子好像对夏夏有意思，总是有事没事的往他跟前凑，你说他该不会打着什么歪主意吧？你是不是误会了？世子的身份并没有公开，大家都以为他的名字就叫世子，只有乔小四知道他是国公府的世子，身份尊贵。我不会看错，你瞧，那个世子又凑上去了。夏夏那么单纯，哪儿经得起他的哄骗呢？这件事情你别说出去，我过去瞧瞧。啊，我知道的，你说话也别那么难听，免得将人得罪了，不好。小四，快来！世子说想看看咱们的乌龟，你带他去吧，我这会儿没空。跟我来吧。世子对我姐有想法。什么想法？我是不是哪里让你们误会了？那你整日跟在我姐后面说说笑笑的干啥？我就是想找她要一只乌龟带回去养。你想要乌龟，随便给谁说一声就行，没必要整天跟在她后面转吧。我见你家这么多乌龟，便找你二哥想要一只回去养。你二哥说他不管这些。洋洋说想要乌龟得找你姐。你什么时候走？啊？我问你什么时候离开？可是我的伤还没好，想再待一段时间。切，少拿这个借口来搪塞我，你什么情况我还不知道。他知道乔小四的意思，无非就是怕他打乔夏的主意。其实他还真的对乔夏有好感，只不过这好感很纯，没有杂质。要不你明天就离开吧，你也瞧见了，我们家的事情很多，也没时间伺候你。我不要人伺候，有袁六和袁虎就行了。你什么意思啊？是不是真的对我姐有企图？
我可告诉你，我姐虽然是个乡下女子，但也绝对不给别人做小。你家的人能够接受她农女的身份？别说他们不愿意接受，即便接受，我们也不愿意。用脚趾头想就能知道，要是我姐嫁给你，日子会过成啥样？我可不愿意看到她被人欺负，整日以泪洗面。至于吗？她就是想多待几天而已，怎么就扯到这么严重的话题上了？我这里倒是没问题，随时都可以，就是不知道神医那里是怎么想的。这个不用你操心，我会去问他的。你刚才是不是同意了送我乌龟？你实在喜欢，送你1只也无妨。2只，送我2只吧，1只太过孤单，2只也好有个伴儿，一公一母，还可以配成对儿。随你。果然，乔小四的动作很快。吃晚饭的时候，甄武丽就跑来找陈元昌，说明天就回去。他要回去将手里的事情处理一下，然后到这里常住。1万两，算是你的诊费。我只不过动了动嘴，你这病也算不得是我治好的。如果没有你，真神医也没办法，所以这1万两是你该得的。要不你给我1000两，其余的给我师傅吧，他出的力比我多。你放心，真神医那里我另有酬谢。这样啊，你早说不就得了，害得我都不敢接。小姑娘，我们明天就要离开了。我知道，师傅已经跟我提过了，我也答应了。你们有马车，不需要我送吧？我不是这个意思啊。那你是什么意思啊？有话就直说吧，是不是还想要那2只乌龟？你要就去抓吧，看上哪只抓哪只，我这人很大方的。不，有2只就够了。如果乔姑娘不介意，那我一会儿再去多抓2只。既然不是乌龟的事情，那又是什么？我告诉你，别打我姐的主意，别说门儿，窗户缝都没有。是这样的，我想跟你订熏好的鸡鸭鹅兔鱼，一样1万只，咸蛋和皮蛋一样10万个，还有那些萝卜干、红豆腐我也要。停！你要这么多干什么？吃得完吗？不会是放到你家的店面去卖吧？停！你要这么多干什么？吃得完吗？不会是放到你家的店面去卖吧？乔姑娘想多了，我家的人太多，需要的东西也很多，就我定下的这点儿，恐怕远远不够。还不够？你打算要多少？放心，要多少有多少。不过咱们先说好，东西你自己来拉，我可不帮送哦。那是当然，那咱们就说好了。姚虎，再给乔姑娘1万两银票，就当是买这些食材的费用。我想想，这1万两银子需要买多少东西，还需不需要补银子给你？这个不用算，到时候我会让人来拉货，你就准备1万两的东西就行。如果还有需要，我会再派人来的。世子爷不愧是世子爷，霸气！你什么时候来拉东西，我好给你准备。8月15之前吧，因为府里中秋节会有宴会。行，没有问题，我一定早早的给你准备好，你就放心来拉吧。现在本小富婆就不打扰你休息啦，要回去数银子啦。爷，你说这乔姑娘都有那么多银子了，怎么还这么财迷啊？银子谁会不喜欢？只要拿得正当，拿该属于自己的，不管多少都开心。翌日，陈元昌他们吃过早饭便离开了。走的时候，再一次跟乔小四确定了一下拉货的时间。空下来的乔小四便跑去找村长，他又要买山了，而且已经看中了隔壁的一座小山。哎，小四又不是外人，叫他进来就行，你起来干嘛？听到村长病了，乔小四连忙跟进屋，撸起袖子就给村长把脉。村长爷爷，你这不是什么大毛病，就是感染的风寒，风邪入体，引起一身的酸痛。刘奶奶，家里有没有酒？我给村长爷爷刮刮痧，好得快些。刘氏点头，倒了一大碗进来。刮完后，他就想下床，被乔小四给制止了，顺便也说了自己来找他的目的。当听到乔小四又要买山，村长有些无语。我说你这丫头怎么就跟山杠上了呢？你现在也不缺银子，就买土地不行吗？
怎么非得要买山呢？那山又不能种庄稼，开采起来是费时费力呀。关键是那土质还很贫瘠，拿来根本就没啥大用。你还是添些银子买土地吧，要不去县衙看看，哪里有上好的地卖，就别买山了。买来不是种庄稼的，我要种药材。这买土地种药材有点浪费资源，还是买山的好。行，那明天我就去给你办。这个不急，你过几天去也行，还是将身子养好再说吧。出了村长家，乔小四慢悠悠地往山脚下走，突然看见前面有一个邋遢的人影站在路边。乔振兴，少在我跟前装疯卖傻，你是真疯还是假疯？我跟你一样，门儿清。如果你想要来招惹我，我不介意让你尝尝真正疯子的滋味。乔老四埋在脏乱头发下的瞳孔微微一缩，惊讶地看着乔小四不说话。我的，都是我的。乔振兴，不要挑战我的耐性，你挑战不起。既然疯了，那就滚回去好好的待着，少在外面疯跑。万一掉到哪个沟里，摔断了手脚是小，要是命摔没了，那就不划算了。他都装得这么像了，瞒过家里所有人，他为什么会知道？不再管乔小四那冷飕飕的眼神，逃也似的往家跑。京城，南鹏飞回去后整天闷闷不乐。鹏飞呀，你怎么出去一趟回来就不高兴？是不是出了什么事儿？难道跟蒋飞闹掰了？南鹏飞摇摇头，情绪很低落，根本就不接他娘的话。难道有人骂你是太监？谁是太监？谁是太监了？谁敢这样骂，老子第一个不饶他。既不是跟蒋飞闹掰，又不是别人骂你，难道你看上谁家姑娘了？害怕给不了别人幸福，在这生闷气？南鹏飞脸唰的一下就红了，有些不自然的坐下，不知道要怎么回答。外祖母、小舅，你们这是怎么了？是不是那边又来烦人了？哎，依我说呀，你们就没必要理他们，也不用心软给银子。你们瞧，现在搞得都成习惯了，没银子就往这边跑。这梁小巧正是跟乔小四一同被人贩子抓过的那个梁小巧。彭氏一边跟梁小巧眼神交流，一边还比划着动作。啊，小舅，你有喜欢的人了？是谁呀？让我想想，是不是你才去过的地方？你不是跟蒋飞叔叔去给人修房子了吗？你看上了谁啊？不会是看上别人家媳妇儿了吧？要不然也不会愁成这个样子。嘿，你怎么知道？啥？儿子啊，你这喜好有点特别呀。那么多姑娘你不去喜欢，怎么会喜欢别人家媳妇儿？那人家同一家你才怪。可他们已经和离了呀。和离了？和离了好呀，那你还等啥？赶紧去提亲啊！南鹏飞摇摇头，脸上一点喜色都没有。又怎么了？不会是有孩子吧？他家孩子不同意？有几个孩子啊？都接过来，咱家养得起，不差银子。他有4个孩子。啥？4个孩子全在他名下，他养得起吗？不会是想给他儿子玩仙人跳吧？大儿子快20了吧，小女儿也有12岁了。至于他多大，我没问。我儿子真厉害，这刚一成亲就要当祖父了。梁小巧听着话，嘴角不自觉地抽了抽，使劲地憋着。是不是很好笑？鹏飞呀，你不是说你在战场上多厉害吗？怎么会连这点小事也搞不定？对，小舅你也太没用了。你告诉我，我去帮你说，保证让你抱得美人归。去那边玩去，少在这里烦人。去那边玩去，少在这里烦人。小舅，你就告诉我嘛，我铁定能帮到你。小巧啊，你就去那边玩吧，让你小舅生2天闷气就好了。你们怎么都不相信我呀？我肯定能帮到忙的。那你说，你能帮啥？我去找他小女儿，将关系打好，再让他去当说客，说服他娘嫁给你啊。哎，这个主意不错，我觉得可行。别白费心思了，别看他小女儿才12岁，那可是猴精。就你这样的，再来2个也不是他的对手。
别被他忽悠瘸了就好。我倒是认识一个人很厉害的，比我要小一点，特厉害。不仅嘴巴厉害，那一手拳脚功夫也厉害得很。要是他在，肯定能帮我们想到好办法。正在三人一筹莫展的时候，门房送来一张帖子，帖子是柳云亮送来的。听说他回来了，邀他去满月楼里喝酒，突然起身就往外走。你这急匆匆的要干嘛去啊？云亮请我喝酒，我怎能不去？南鹏飞急急忙忙的到了满月楼，在小二的指引下到了包间。鹏飞，你可真不够意思，回来好几天了也不来找我喝酒，是不是不认我这个兄弟了？认，当然认，以后你就是我真真正正的兄弟，一辈子的兄弟。你的意思是我们现在不是兄弟，是假的？不，是兄弟，但以后的兄弟跟这个兄弟不一样。怎么个不一样法啊？说来听听。瞧你这一脸春风得意的样子，莫不是有什么好事吧？你大哥在不在？好好的，你问我大哥干嘛？我大哥前些天去了南边，归期不定。你找他有什么事啊？跟我说也一样，是不是没银子用啊？我这里有，要多少？云亮，我有一件事情要求你，你一定得答应我。你我是什么关系啊？生死哥们儿，有什么你说，只要我能办到，绝对义不容辞。就是上刀山下火海，那也得帮你搞定了。行，我要的就是你这句话。云亮，好兄弟，哥哥果然没有看错你。柳云亮觉得自己好像被套路了。我怎么感觉你好像在给我挖坑啊？没有，绝对没有。这可是未来小舅子，可得把关系搞好。那你说，到底什么事儿啊？要不然我总感觉背后发毛，以为你在算计我。云亮，我想娶你姐姐为妻。南鹏飞，你这话什么意思啊？等等，你见过我姐了？她在什么地方啊？你怎么知道她是我姐的？她过得好不好啊？你姐是不是叫柳云娘？长得跟你很像啊？不，跟你大哥很像。也不对，应该说是他儿子跟你长得很像。你怎么就确定她是我姐的？他说的呀，他说他有个弟弟也叫柳云亮，还有一个哥哥叫柳云成，这不正是你和你哥哥的名字吗？你姐姐也叫柳云娘，刚好对得上。快告诉我他在什么地方，我立马去找他。你不通知你大哥？通知不上，这会儿还不知道他在哪里呢。哦，对了，你等着我马上去向皇上请假，你陪我一起去。南鹏飞笑得都快露出牙花子了，一个劲儿的点头。好，你去，我也回去准备。两人酒也不喝了，急急往楼下走。刚一下楼，就看到林建德和几个好友来喝酒。这人好脸熟啊！柳云亮见南鹏飞停下，鹏飞，你倒是快点啊，愣着干啥？我想起来了。你想起什么来了？边走边说，别耽搁时间。那刚才那是方魁的女婿吧？提他干什么？晦气，快走吧。你别急，我认得他。认得他有什么好奇怪的？城里认得他的人多了去了。不是，他长得跟他的兄弟们很像。如果我没有看错的话，他是你姐夫。什么？姐夫？就是你姐柳云娘嫁的那个人。他不是方魁的女婿吗？怎么又成我姐夫了？你的意思是，他家那个母老虎是我姐？我见过，她不是我姐。我知道她不是你姐。林建德在乡下娶的就是你姐，然后被征兵，为了攀高枝，就将你姐和外甥女抛弃了，又娶了方魁的女儿。你说的都是真的？我靠他娘的！林建德这个鳖孙他敢！他不但敢，而且还做了，已经把你姐抛弃了10来年。你不知道，你姐的日子过得可惨了，一家子差点被折磨死。柳云亮转身就往酒楼跑，南鹏飞猜到他要去干嘛，嘴角带笑的跟在身后。林建德暗道一声不好，刚转个弯就被抓住了，迎面来的就是一记拳头。林建德脑子嗡嗡的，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儿。柳将军，你这是干什么？怎么见面就挥拳头？就是呀，还不快停下！有什么事好好说呀！滚！老子的事不用你们管！一帮鳖孙，以后少跟这样的人渣在一起。柳云亮，你他娘的！老子是挖你祖坟了，还是操你姐了？你他妈就像疯狗一样，见我就咬，我欠你的吗？柳云亮冲上去就是几拳，把林建德打得又是一阵哀嚎。
林建德，你个抛弃糟糠之妻的渣男，你给老子等着，老子回来再收拾你，让你连太监也做不成，等着，看我不弄死你！说完便扬长而去。南鹏飞趁机又踢了一脚林建德。南鹏飞，我去你娘的，老子跟你无冤无仇，你又打我干啥？老子打齐头，不行吗？说完也是大踏步的离开。林建德懵了，也慌了。突然他一个机灵，柳云亮、柳云娘，他们的名字只差一个字，会不会有什么联系？乔家村，隔壁村有人卖土地，乔小四去看了一眼，打算合适就买下来。刚进村，后面就来了一辆马车。小姑娘，可知道乔小四家怎么走啊？你们找他做什么？我们家老爷想见见他。你家老爷是谁？见他干什么？正当他疑惑的时候，车帘被掀开，中年男子正是柳云成。他本来是要去南边，路上遇到了陈元昌，便改道了。小姑娘，能不能麻烦你引个路？大叔贵姓？柳。好巧啊，我娘也姓柳。还真巧。我带你们去。一下马车，柳云成便好奇地打量这栋石头房子。小姑娘，这就是乔小四的家？乔小四没有回答，反而看向不远处，街道上正有2匹马朝这边疾驰而来。云亮，你怎么来了？有什么急事不能等我回去再说？小四，这么巧啊，我们又见面了。南叔是来找我的，还是来找我娘的？小四，这位是……有什么进屋再说吧，外面太阳挺大的。乔小四将人引到堂屋，对厨房喊了一声：姐，帮我们倒点凉茶来。你是小四，你娘呢？大叔，你这笑容有点像诱拐小白兔的大灰狼。说罢看了一眼柳云成，你们是兄弟，亲呢？小姑娘可真沉得住气啊，一点也没透露自己的身份。你不也没说要找我干嘛吗？小姑娘是个有趣的人，我自然是来找你做买卖的。在看到端着茶进来的柳氏时，猛地起身。姐姐，果真是姐姐。云娘，云娘，我是大哥呀。大哥，你怎么把我给弄丢了？我差点就见不到你了。柳云亮就站在他们身边，也跟着抹着眼泪。怎么回事？娘在哭什么？小四、夏夏，这是你们的舅舅。说完看向柳云亮，你是云亮？姐姐，你终于想起我来了。你长得跟以前不一样了，我没认出来。姐姐你放心，我来的时候已经将林建德狠揍了一顿，回去我再好好的收拾他，保证揍得他生活不能自理。啊，林建德是谁？云亮，你揍林建德干什么呀？这跟他有什么关系啊？林建德就是我那个渣男姐夫啊，姐姐你怎么也不认得他？哦，原来他现在叫林建德呀，我跟他早就没关系了。对，我娘已经把他给休了，但是村长爷爷说我娘不能休，就改成和离了。和离好啊，和离了我就可以想怎么揍就怎么揍。姐姐，这样的渣男根本就配不上你，到时候我重新给你找一个好的。南鹏飞有些急，不是兄弟，你是不是还忘了我呀？姐，让娘和舅舅们说话，我们去做饭吧。南叔，你去我大姑家把我二哥叫回来帮忙。南鹏飞深深地看了柳氏一眼，去叫乔春秋了。厨房里，乔夏还有些没回过神。小四，舅舅他们好像认识乔老三，听小舅舅的意思，还将他揍了，不知道揍得怎么样。要是我在就好了，我也要狠狠地踹2脚解恨。看来乔老三打不过小舅。肯定打不过呀，就他那样的，怎么可能是小舅的对手？你知道吗？小舅的力气也很大，乔老三肯定被揍得没有还手之力。你说他知不知道小舅他们已经找到娘了？姐妹俩一边聊天一边做饭，对2个舅舅印象都很好。等到吃饭的时候，乔春秋才带着小五回来。云娘说这孩子是你在庙会里捡回来的？大哥是不是认得他？知不知道他爹娘是谁？要是知道就告诉我们一声，要是他们不要，那我就留下了。我认识一家，他家的孩子就是走丢了，家里到处在找，老太爷和老太君都急病了。怎么那么不小心，把孩子弄丢了？
我看这孩子很像那家的娘家兄弟，才有这种猜测。柳大哥说的是江淮，他儿子好像就是4、5岁。玉娘，我想带你回京，你还没有见过你大嫂弟妹，还有侄子侄女呢。柳氏不知道怎么回答，下意识看向乔小四。小四，能不能安排一下，跟我们回京？小四，你还没去过京城，去看看吧。京城可热闹了，你大舅开了一家最大的酒楼，里面好吃的很多呀，你不去尝尝多遗憾啊。小四，你去吧，我想去，我们全家都去。都去，家里就不要人了。我想想，明天回复你们。好，那你现在带我来看看你们的场地，我可是奔着你们食材来的。上葛老爷子他们回来了，见到柳云城还有些吃惊。乔小四单独见了老爷子，将柳云城邀他们去京城的事说了，问问他的意见。好啊，正好我跟你们一起。师傅要回京城，我怎么没有听你提起过？再过2个月就是皇上的寿辰，我还是要回去的。寿辰？他多大岁数啊？50了。那白爷爷回去吗？他得了皇名，在这里监属红薯，皇上不开口，他不敢离开。这样啊，那你们什么时候走？我不急，随你们。那好吧，我去跟我大舅说一声。乔小四起身去找了柳云城。等一切都安排好后，乔小四突然有了一个坏的想法。老乔家看到乔小四，乔老头眉头皱的能夹死一只苍蝇。你来干什么呀？我不是来找你们的，我是来找他的。看到他指的是乔老四的屋子，乔老头居然暗戳戳的松了口气。那你去吧，他正好在家。说完，逃也似的进了屋。乔小四眼里带着满意的微笑，怕就好，怕就不敢来闹事，他要的就是这种结果。小四收回打量屋子的目光，直截了当的问：你还想去找乔老三吗？去的话，我有办法帮你。乔老四眼神闪了闪，定定的看着他不说话。哎，难得想通，打算帮你一把，你不愿意就算了，就当是我自作多情罢了。说完便往外走。你会这么好心想要我去找他？要知道他可是在京城里，这里到京城路途遥远，光是盘缠都要100多两，我没银子。区100两我有的是，当然帮你去京城也不可能白帮你，这样赔本的买卖我可不做。你想从我这里得到什么？我现在都这个样子了，也没什么给你的。不愧是读书人，就是聪明。你也知道天下没有白吃的午餐，我之所以帮你，肯定是有所图，对吧？我的条件就是，你见到了乔老三，得加倍还我银子。你又不缺银子，不可能看上那一点点小钱，你还是说说真正帮我的原因吧。或者说，你是想让我帮你在你爹跟前美言几句？美言就算了，我们既然没关系，那就是陌生人。我将你送到京城，你给我500两，多了我不要，少了也不行。我没银子。你没有，乔老三有啊，你们可是亲兄弟，他不会不帮你的。再说了，他即便不帮，你也有办法让他掏出银子，不是？以你乔老四的聪明，还算不过乔老三，那你这些年的书可就白读了。你就不怕我到了京城不给你银子？不怕呀，我怕什么？因为我也要到京城去啊，我会将你送到他手里，拿到银子再离开。到时候你可不能揭穿我的身份哦。你去京城干什么？你不是不认你爹吗？呸，他才不是我爹呢，我找他干嘛？你直说去不去？要去3天后在镇子外的小树林等我，不去就拉倒。3天后的上午我会路过那里，过期不候啊。说罢用手在鼻尖挥了挥，快步离开。见到他离开，乔老太颤颤地跑出来，直奔乔老四的屋子。老四，那死丫头有没有对你怎么样啊？乔老四这会儿心情很激动，对着乔老太一阵大笑，大喊着说要去京城了，要去京城了，要去找乔老三，要去过人上人的好日子。哎呀，
老四病得越来越严重，都开始出现幻觉，胡说八道了。家里也没银子给他看病，这可怎么是好？你说这老三爷真是的，这么久都不给我们带些银子回来，恐怕早就忘了我们这对爹娘了。晚上，乔小四进了空间，见到楚不康居然在。楚大哥，你是不是在等我呀？我有东西要送给你，不知道你喜欢不喜欢？什么东西？快给我看看。你不是喜欢兰花吗？我意外得到一株，送给你。楚大哥，我不能要你这么贵重的礼物，要不你还是拿去京城卖吧，那里有钱人多，他们会出高价买下来的。我不缺银子，也不喜欢烟花，要是被养死了多可惜啊，还是给你吧。我过2天要到京城去一趟，要不我带去给你卖了，将银子给你。你要去京城？你去干什么呀？你还不知道吧？我舅舅找到我们了，要接我去京城。你舅舅是谁啊？说出来我听听，看认识不？乔小四将柳云成和柳云亮的名字都说了一遍。我不认识他们。你们要搬到京城常住，房子有没有装好？是住在你舅舅家吗？我们只是去看看，不会常住，大概是住舅舅家吧。师傅也要回去，说是给皇上做寿，有可能我也会去。你们什么时候出发？还有2天吧。我不跟你说了，要回去睡觉了，可能接下来没有时间进来，有什么就写下来，让小池给我。这兰花我也会带去卖掉，到时候把银子给你。给你就是你的了，不用给我银子。乔小四没再纠结这个话题，打着哈欠出了空间。3天后，乔小四他们一行人出发了。到了小树林的时候，乔老四早就等在那里了。小四，你怎么把他带上了？是打算让他跟我们一起去京城？乔老四这人惯会恩将仇报，不会记你的好。我带他去找乔老三。你是不是疯了？带他去找乔老三？万一他以后报复我们怎么办？放心，以他的本事还不能将我们怎么样。别忘了我是谁的徒弟，我们舅舅是谁？那是可以将乔老三摁在地上打的人。别怕，别怕哈，该怕的应该是乔老三，他的好日子应该快要到头了。怎么回事？快说来听听，你在打算什么？你们想想乔老四这人的贪心，乔老三满足得了吗？要是满足不了，又会怎么样？乔老四是那种会替别人着想的，又是那种会轻易放弃的人。哼，小四，你这招太高了，让乔老四去乔老三家搞得鸡犬不宁吧。柳氏也跟着笑，还嗔怪乔小四鬼点子多。娘，我可提醒你哦，乔老三不是好人，千万不要相信他，哪怕他就是跪在你面前哭诉，或者找任何借口，都不要相信，也不要原谅。要你教我？我巴不得离他远远的，又怎么会见他？这次进京肯定会见面，娘，你要有个心理准备才行。放心，我不会原谅他的。一行人在路上奔波了1个多月才到京城。大舅舅，让小舅舅带我们去林建德家，我要将他亲自送过去，他还差着我的银子呢。你们先回去，我一会儿跟小舅舅回来。云亮，带好小四，不能让他受委屈，要是有谁不长眼，就直接打回去。大哥放心，我一定严格照你的话做，保证不让小四受委屈。乔老四跟他们到了林建德家，快去告诉林建德，就说我给他送人来了。守门的见柳云亮这气势，赶忙去通知林建德。送什么人？他有没有说他是谁啊？没有，要小的去问一下吗？不用，你形容一下那个人的长相，我看看认识不？门房大概说了一下，林建德便猜到是柳云亮了，想想还是打算出去一趟。三哥，三哥，我终于见到你了。老四，你怎么在这儿？你跟他一起来的？你们怎么认识的？我们在路上碰到的，他说是认得你，便送我来了。老四，咱们先进屋再说。慢着，多谢柳将军将家弟给送来，在下在这里感谢了，改日请你喝酒。既然他是你的兄弟，那就将他欠我的500两银子给了吧。看大人这家大业大的，
想必不会赖我这小奴女的账吧？什么500两银子？怎么回事？三哥啊，这么多年你都没回去看过，家里的日子都快过不下去，吃了上顿没下顿的。爹娘听我们这位柳姑娘要跟进京，就向她借了500两，让你将银子还给她。怎么会这样？家里的银子呢？我不是拿了那么多银子回来吗？随便够用好几年了，怎么会又去借银子？唉，别说了，三哥啊，咱们家的银子都被贼人给偷了，你又很久没往家里递银子，我们实在没办法才来找你的。你可以问你岳父借点儿，先挺一段时间再说，过段时间我就将银子送回去了，何必颠颠的跑这一趟？这得花费多少冤枉银子呀！别磨磨唧唧的，赶紧将银子给我，我要回去了。三哥，你还是快给他吧，他身边那位一点也不好惹。说的轻巧，是500两，不是5两，他哪来那么多银子？姑娘，我刚与兄弟见面，有很多话要说，要不你先回去，改日我亲自将银子送上门。我跟你不熟，没办法相信你，你还是进屋拿银子吧，耽搁不了你们兄弟叙旧。小姑娘说得对，夫君你还是赶紧去账房取银子吧，不能让小姑娘久等了。方氏一出来，眼睛就落在柳云亮身上，毫不掩饰的眼神让柳云亮鸡皮疙瘩都快掉了一地。林大人，你夫人都发话了，怎么还不快取银子？是想赖账不成？林建德咬着后槽牙，将银子给了乔小四。多谢姑娘帮忙，不知可否留下姓名地址，改日定会登门道谢。呸！林建德，你什么意思啊？她一个乡下小姑娘，你登哪门子门，道哪门子谢啊？是不是想将这银子要回去啊？不过你实在想谢，那就准备好银子到老子府上，老子外孙女喜欢银子。柳将军说的是，夫君就按将军的意思来吧。乔老三差点呕出一口老血，暗骂贱人荡妇。柳云亮也是忍得辛苦，见乔小四拿到银子，拉着他就走。柳将军慢走，改日来府里喝茶。别看了，人都走没影了，再看也看不见。唉，柳将军那身肌肉啊，看着就好有力道呀。老四见过三嫂。四弟还是老样子，没什么变化。嫂嫂才是没变化，跟我刚见你的时候一样年轻漂亮。四弟可真会说话，快进屋吧，难得来一趟，说什么都得多住些日子才是啊。这边乔小四跟柳云亮回到柳云成家。小舅，那个方氏是不是对你有意思呀？我瞧他眼神都沾到你身上了。别瞎说，他那样的人送给我也不要。小舅舅放心，小舅娘还没有过来，不会听到你的真心话。啥真心话？那个方氏就不是啥好人，听说他最喜欢身强体壮的男子。当着孩子的面说的啥话？金圆圆一进来就听到柳云亮的话，赶紧出声打断。媳妇快来，我给你介绍，这是咱姐，这是春秋、夏夏、小四、小五，都是咱姐的孩子。他刚一介绍完，乔小四他们就齐齐喊：小舅娘好！哎呀，姐姐真是好福气，有这么几个可爱又乖巧的孩子，好让人羡慕呀。我是乡下来的，不懂规矩，说话也不知轻重，要是哪里让弟妹不高兴，你可得多担待。哈哈，姐姐这性子，妹妹喜欢。咱俩都是这样不拘小节的人，可苦了大嫂，她得包容咱俩人。哎，对了，怎么没看到大哥和大嫂？不是一起回来的吗？好像是铺子上出了什么事儿，大嫂在处理，大哥听说后也跟着去了。是不是有人找麻烦啊？相公，你赶紧去看看。不用去了，我们回来了。大家互相打完招呼，便坐在一起闲聊。整个院子嘻嘻哈哈，好不热闹。这边将军府，葛老爷子一回来，皇上就收到了消息，哪知却扑了个空。老爷子知道他来的目的后，笑得胡子都抖了起来，接着又将乔小四给夸了一顿，听得皇上直接打道去了柳云城府上。乔小四睡得正香，被大伯母给叫醒，迷迷糊糊的被带到了书房。
算了，还是让他回去睡觉吧，瞧着累的。毕竟还是小孩子，瞌睡就是好。应该是路上累着了，我就先回去了，记得将他们都带来赴宴。乔小四迷迷糊糊的来，迷迷糊糊的回去，再沉沉的睡去，直到日上三竿才起来。柳银亮进宫销假了，不多时，外院的丫鬟就来请人，说是大爷回来了，让姑奶奶将小表少爷带去前厅，有客来了。柳氏一下就猜到了，来人肯定是来找小五的。哎，走吧，我陪你们一起去。老者是当朝的太傅溥宗，他伸着手哄道：凡儿，怎么连外祖也不认得了？我没忘认得。既然认得，怎么不过来？乖孙儿，那我呢？我是谁？祖父。好好好，我的乖孙儿还认得我。凡儿，快到爹爹这儿来，爹爹带你回家。娘抱。小五乖，不怕不怕啊。四姐姐抱，四姐姐抱，我怕，小五怕。凡儿，我是爹爹呀，你不认得了吗？他怎么会不认得你？刚才他都叫你爹了。他为什么不要我抱啊？还很害怕的样子。因为你没有安全感。什么意思？我是他爹，难道还会害他不成？你是不会害他，别人呢？一直都觉得小五不是跟家人走散的，倒像是被人遗弃的。他娘呢？小五的娘怎么不来接他？是不是不喜欢他？在乔小四问起他娘时，小五将乔小四抱得更紧了。很显然，问题就出在他娘身上。他娘这些日子身子不好，我没有告诉他。是亲娘吗？他娘生下他不久之后就不在了，现在的是他继母。虽然是继母，可他一直都对凡儿很好。那他有孩子吗？有一个儿子，如今已有2岁多。男人都是大渣男，你夫人刚死1年就急着又娶，完全不将以往的夫妻情分放在眼里，何况人家还给你生了这么一个可爱的儿子，最终连儿子都差点没命，你这父亲当得真不称职。放肆，有你这么说话的吗？我的私事什么时候轮到你这乳臭未干的毛丫头来指手画脚了？放肆？怎么不放肆？咱们说说放不放五哦？这五呢就是小五，说好了我就将小五给你，说不好我还就不能给你。你的私事自然是跟我无关，我也不屑管你的事情，但是关系到小五，我就不得不站出来说话。说好听点，你夫人死了1年你就续娶，证明你行情好，想要嫁给你的人很多。说不好听点，像你这样薄情寡义之人，有哪个女子会对你付予真心？无非就是为了你的身份、地位、家产而已。牵扯到这些，你说他会容得下你前夫人的孩子？虽然嘛，我是有点小肚鸡肠，把人想得有些坏，也没有真凭实据，但是天底下有多少继母会真心对待威胁他儿子的人存在？最起码以我自己来说，我就做不到这一点儿。大人，你比我虚长几十岁，见识比我多，不知道我这猜测合不合理？小丫头，好口才呀！说完，又转头恶狠狠地瞪着尤江怀骂道：你个不孝子，不孝子啊！这是想让我们尤家绝后啊！等着，回去老子就跟你断绝关系。都是老夫的错呀，当初就不应该让你娘嫁给他，早早的没了命不说，差点连亲骨肉都没了。凡儿，都是外祖父的错，外祖父这就将你接回去，看以后谁还敢欺负你。各位，现在只是猜测，根本就没有真凭实据。也许这位继母大人是个好人，也许这并不是他做的呢。对，我相信香香不是那样的人，我都看到过好多回，她对凡儿可好了。凡儿是小性子不听话，她都是好言哄着的。你说的也很有可能，但是我们遇到小五的时候，他浑身遍布了新旧伤痕，除了衣服遮盖的地方是好的，其余的可以说是惨不忍睹。如果不是被人虐待，
这些伤又是怎么来的？只要一提到这位继母大人，小五就很害怕，整个身子都在发抖。要说与他没关系，这一点我还真不相信。哎呦，是哪个不长眼的东西这样对待我的乖孙儿啊？你们家这么不安全，还是让小五跟着我吧，我会把他带好的。那怎么行啊？小五是咱们尤家的孩子，他爹不靠谱，但我这个做爷爷的是真心的对他。要知道，我们尤家可就只有他这么一个孙子，以后还望他继承家业呢。老先生说笑了，你儿子不是说他还有一个2岁多的儿子吗？那也是你孙子呀，保不准你儿媳妇肚子里又有了呢，不在乎多这一个。那是他儿子，又不是我孙子，关我什么事儿啊？我只认凡儿这一个孙子。平时你也是这样对你新儿媳说的？对呀，当初这个不孝子娶她的时候，我就说过，我不会认他，哪怕他生10个8个孙子，我也只能认凡儿一个，将来的家产也都是给凡儿的，跟他的孩子无关。老大人，你这话可就把小五害惨了。现在之所以还有一条命在，也算是老天爷保佑。你这个逆子，不孝的东西，这是在引狼入室啊！以后别叫我爹，我没你这样的儿子。瞧把我大孙子害的，说不定都有心理阴影了。既然你家不安全，还是由我带回家吧，咱家也不缺凡儿的一口吃食。那怎么行啊？尤尚书跟普太傅争执了起来。二位大人，请听我一言。小五现在是我妹妹收养的孩子，在你们家里面的危险没有解除之前，我建议呢，还是让他跟着我妹妹吧，安全。柳云城的提议，两老头都同意，尤江淮也没有异议。云城的提议，两老头都同意，尤江淮也没有异议。小五一听自己可以留下来，高兴坏了。眼里只有你的4姐姐，就没有夏姐姐了？还有我呢！小五，来二哥哥抱，一会儿吃饭的时候挨着二哥哥坐，二哥哥给你夹菜。好，我坐二哥哥和娘中间。二表哥，我也要抱抱。走，咱们去院子里玩飞飞。小五，快上来。春秋，你慢点，别给摔着了。原来凡儿喜欢这样玩啊！大爷，夫人已经准备好了宴席，请大爷和姑奶奶他们过去。好，我们这就去。家里在满月楼设宴，为妹妹一家接风洗尘。几位要是不嫌弃，就一起吧。好，既然是这样，那咱们也去凑个热闹，礼物改日再补上。对，咱们就厚着脸皮去讨碗酒喝。于是一行人直接去了满月楼，说是给柳氏他们接风洗尘，来的人还真不少。师傅，我告诉你一个好消息。女孩子家的，这样蹦蹦跳跳成何体统，就不能好好走路？师傅，这是不是师娘？真是个聪明的丫头，一下就将我认出来了。人家都说夫妻相，师娘和师傅还真的有夫妻相，瞧瞧长得多像啊！光耀啊，快看看祖母是不是跟你祖父长得很像？还别说，真的有点像呢。说完还在心里忍不住的鄙视自己，这样骗人的话也说得出来。见到普太傅和尤尚书，葛老爷子挥手打着招呼：你们两个老家伙到这边来，咱们好好喝一坛。打过招呼后，葛老爷子老毛病又犯了，开始吹捧起自己的小徒儿。葛光耀还惦记着乔小四说的好事。你刚才说的好事是什么？哦，你不问我都忘了。你们猜我拿来的兰花卖了多少银子？多少？乔小四比了个3，3000两。再猜，你要是猜着了，我就送你一只小灰。30万两。怎么样，是不是天价？花这么值钱的吗？居然卖了30万两。是啊，兰花真的很值钱，你还不知道吗？我决定了，你们回去的时候我也跟着回去，我要上山找兰花，
要是能找到一株，我就发了。你这想法很正常，当初我也是这样想的，结果只差没将整个断崖岭翻过来，只找到一株，卖了25万两。当时还有很多花苞呢，这一株的花苞都掉了，居然还能卖出30万两。看来我大舅舅的本事是真的厉害，下次要是再有兰花，一定还让他帮忙卖。听到楼下有卖糖葫芦的，乔小四起身，要不要糖葫芦？我请客。要5串，要多少串都行，前提是吃光不浪费。楼下卖糖葫芦的小贩可高兴了。小四，乔小四，乔小四循声望去，嘿，小四，果真是你，我还以为我认错了呢。你是梁小巧？哎呀，没想到你还没有忘记我们。走，我做东，咱们进去大吃一顿。还是我请吧。哎，哪能让你请？到了京城，我就是东道主，理应我请。放心，姐不差钱。巧巧说什么都要自己请，把一旁的彭氏看得差点笑出声来。再说下去，好菜都没有了。小四，这些是你朋友，那我一起请了。柳云亮正出来找人呢，见到彭氏还一愣。伯母也是来用饭的，快，一起。彭飞快来，你娘来了。娘，你们怎么来了？兔崽子，你这是什么眼神？防贼呢？哎，小舅，你不会在干什么坏事吧？怎么有种怕被人抓包的感觉啊？啊，小巧，南叔是你小舅？对啊，你们认识？吃饭的时候是男女分开坐的，彭氏刚才已经悄悄向南鹏飞确认过了，这会儿的眼神时不时地落在柳氏身上，越看越满意，一边吃还一边点头，搞得一旁的葛老夫人好奇不已。一晃2天过去，乔小四他们也休息得差不多了，梁小巧就来找他们出去熟悉京城的大街小巷。这是干什么的？怎么会有那么多灯笼？我猜应该是卖灯笼的，多好啊，生意一定很好。我看不像，肯定卖什么吃食的。哪里来的孩子，别捣乱，一边玩去。姐有银子，不差钱。有银子也不行，这里不是你一个小姑娘能来的地方，快些离开吧。我都闻到里面有烤鸭的香味儿，你为啥不让我们进去吃？我们都说了有银子。小哥的鼻子还很灵敏嘛，不过我们这会儿还没有开业，回去吧。二哥，走啦，人家都说了没有开业，咱们去满月楼吃吧。对，咱们去满月楼吃，我还想吃那里的水晶饺子。走出去老远，乔小四还回头看了看，这难道就是古代的青楼满月楼？今天的人特别多，可以说是座无虚席。你是个什么东西啊，也敢叫我们主子等？我看你是不想在这里干了。乔小四看向柳一亮的大女儿柳娇，你认得她不？不认识，看样子应该是哪个大户人家的丫鬟。她好嚣张。我就嚣张了，怎么？你想为她说话？这位小哥也只是个跑堂的，你有什么不满可以去找掌柜，没必要在这里为难他。我就为难他了，怎么样？你这个黑不溜秋，一看就是乡下来的土包子，难不成你看上他了？看你倒是人模狗样的，却是个满嘴吐不出象牙的肮脏货。你主子就是这样教你的，教你这样满嘴喷大粪。你敢打我？你知道我是谁吗？你可真够蠢的，连自己是谁都不知道，还出来丢人现眼干嘛？你是哪里来的狗东西，敢欺负本郡主的丫鬟？这是索王爷家的小郡主，嚣张得很，我们还是离开吧。我就是想走也走不了了，他也不会放我们离开的。那怎么办？要不我叫人把我爹叫来。你爹很厉害，跟他爹比怎么样？他爹厉害。那谁比他爹厉害？皇上。你还不如不说。你们交头接耳的干什么呢？还不过来给我丫鬟跪下赔礼道歉。小郡主见谅啊，这几个是我东家的孩子，有什么惹郡主不开心的，老夫在这里赔个不是。
望你大人不计小人过，就别跟他们一般见识。你东家又算个什么东西？他的东西更不是东西。今天我就要他们给我丫鬟跪下赔礼道歉，要不然本郡主要你们这酒楼在京城开不下去。唉，都被索王爷宠坏了，再这样下去迟早会惹祸。这几个孩子怕是麻烦喽。小郡主，俗话说得饶人处且饶人，咱们低头不见抬头见，就看在我们东家的份上，不追究了吧。以后你来咱们满月楼用餐一律免费。哼，你一个狗奴才，有什么资格跟本郡主说话？本郡主又凭啥要看在你们东家的份上？他又算个什么东西？一个低贱的商人罢了，也配本郡主高看他？那你又算个什么东西？不一样的两只眼睛一个嘴巴，我不相信你还能长出三头六臂来了。好你个下贱坯子，你知道我爹是谁吗？你这人好生奇怪，你爹是谁？那你得问你娘啊，你跑来问我干什么？我又不是你爹。你大胆！你知不知道我爹是王爷？不知道啊，我是乡下来的，只知道最厉害的是皇上。你把你爹说的那么厉害，难道他是皇上？来人，给我将那小子抓住，狠狠的揍，揍死了算我的。我看谁敢！光天化日之下，你们如此目无法纪，还有没有将皇上放在眼里？我看目无法纪，没将皇上放在眼里的是你们。父王，这小子居然敢冒充你，快将他拿下，狠狠教训一顿。不对，应该将他的脑袋砍了。哪儿来的野小子？本王爷是你敢冒充的。来人，给我拿下！谁敢？怎么，你是王爷，你了不起？有本事咱们去皇上跟前讲理去。索王爷见谅，这小子他脑子有毛病，你就不要跟他计较了。你骗人！你这是想袒护他？他哪里脑子有问题？我看他聪明得很。小郡主有所不知，这小子小时候被他奶奶撞成了傻子，前些日子真神医还给他施过针，要比以前好了一些，但依旧傻不愣登的。他说的话一般没人当真，如若不信，真神医就在京城，你们可以找他来对质。刚才那个黑土妞打了我丫鬟，她得跪下来给我的丫鬟赔礼道歉。哎呦喂，这可不行，他不能跪，也不能道歉。葛老头，你居然敢包庇他！我说你还小郡主呢，你的家教呢？我师父不大你辈数，也大你岁数，你怎么如此指着他说话？小贱人，信不信姑奶奶撕了你？来呀，谁怕谁？不敢来的才是真正的贱人！住嘴！我女儿乃是皇上亲封的郡主，你是什么身份？居然敢如此辱骂她，还有没有将皇上放在眼里？没有将皇上放在眼里的应该是你家小郡主吧？恐怕连皇上也没有想到，他亲封的小郡主会如此嚣张跋扈，欺压百姓，哪有一丁点做郡主的样子？说不定他这会儿都在后悔呢。你大胆，连皇上也敢质疑？索王爷，看这事闹的，都是小孩子家不懂事儿。你看，老将军这是什么话？难道就这么算了不成？索王爷，今日请你看在老夫面上，就将这事结果吧。小郡主实在要陪你道歉，那老夫代替我这小徒弟如何？葛老头，你个老不休，少在这里威胁人！你要是不怕别人笑话，那你就跪下来给我的丫头道歉好了。好，既然小郡主这么说，那老夫只能照做了。老将军，你这是干什么？想折杀小辈不成啊？不，我是真心的。既然小郡主一定要我徒儿跪下赔礼道歉，那我这做师傅的教徒无方有很大责任。老将军，这事我做主，就此打住，就此打住啊！以后谁也不要提，可好？不行，必须得跪！这件事情不能就这么算了，要不然我多没面子。够了，今天的确是你的丫鬟不对，是她先辱骂人在先，人家打了她也是理所应当，你就不要再为着她说话了，赶紧叫她出来跟人赔礼道歉。你到底是他爹还是我爹呀？怎么净为着他说话？到底是他爹还是我爹呀？怎么净为着他说话？
郡主说笑了，你看索王爷护你护得皂白不分，一看就是亲生的。死丫头，我爹也不是你能高攀得起的，就你那上不得台面的身份，拿什么跟我比？我是没有什么可以跟你比的，我也没爹跟你比，咱们有本事比谁更厉害，自己有本事那才是王道，拼爹算什么？你现在有爹护着，你是千金大宝贝，你要是没有爹护着，还不知道是哪个犄角旮旯里的小麻雀呢。你就祈祷你爹活200岁吧，希望他能护你一辈子。你，咱们不拼爹，咱们拼本事。来，今天你要是能打败我，我就拜你为师，从此以后不找你麻烦，还将你当师傅一样尊敬。如果你要是败在我手上，不仅要给我的丫头跪下赔礼道歉，还得认我当主子。我也不要你当一辈子的丫鬟，咱们就定个期限，1年如何？你当满了1年的丫头就可以离开了。我是在想，有你这样的徒弟对我有什么好处？你瞧瞧你这个德行，喜欢的人恐怕少之又少吧。之所以还有几个朋友，那是人家看在你的身份上不得不巴结你，要不然以你的脾气还不得将人的家给抄了。要不咱们换一个条件吧？行，咱就换一个，你说想换什么？要不咱们换银子吧，要是你输了，你给我10万两银子，要是我输了，那就按照你说的，我跪下给这丫头赔礼道歉，然后当你1年的丫鬟。10万两太少了，咱就增加到50万两。那好吧，要怎么个比法？你先画出道道来。咱可先说好啊，我是乡下来的，对于诗词歌赋什么的不懂。你如果想比这个，那咱就甭比了。本郡主对那个也是一窍不通，咱们就来比武。我看你也是有武功的，本郡主从小训练，我就不信比不过你。我是害怕拳脚无眼伤了你，到时候你又找茬要砍我的脑袋，我可没爹跟你比。比武本就伤和气，刀剑也是无眼，我看还是点到为止吧。虽然是点到为止，也不一定就有万全把握，要不就立个字据。立什么字据？咱们不用刀枪棍棒，就赤手空拳。好，不立就不立，有这么多人作证，咱也不怕谁反悔。不过话我要先说在前头，打完架后咱们俩的恩怨一笔勾销，你不得找我们的麻烦，我也不找你的麻烦，怎么样？能不能做到？行，就依你，这么多人做见证，我们一局定胜负，如果定不了，那就再来。时间地点你来定。要不就明天吧，你我都穿的裙装不方便，再加上我们都没有吃饭，也不好饿着肚子比试。明天咱们吃得饱饱的，换一身干净利落的衣服，就在这里，也是这个时间比试如何？乔小四自然没异议。约好后，索米拉着索王爷便离开了。柳云城一脸凝重地看着乔小四，叹了口气：“哎呀，小四啊，你有没有把握赢过那小郡主？”“我不知道，我没跟他交过手。”“这小郡主虽然是嚣张跋扈，但是为人比较耿直，说话也算数。你如果能赢得了她，她肯定不会再找你麻烦的。至于银子，咱也不差她那点，就不要了。”“那不行，说好了那是赌注，必须得拿。我要是输了，还要给他当1年的丫鬟呢。”见乔小四不同意，便也没再说啥。哎，你说怎么就没人来找我比武呢？要是有人跟我比，我不要他多少银子，只要1000两就行。芸娘，你要银子哥哥这里有，要多少都成，千万不要有这种想法。大哥，我不要，我有。过几天呢，我便是把名下产业整理一下，重新分3份，咱们3兄妹1人1份。大哥，以后这样的话就不要再提了，你们有那是你们的，是你跟嫂子打拼出来的，我为你们高兴。至于云亮怎么想的我不管，反正我是不要的，你以后也别再提了，要不然嫂子知道了会不高兴的。话落，一道扑哧声在旁边响起，惊得柳氏立马扭头看去。大嫂，我云娘，你想多了，当初还没找到你的时候，家里的产业便是分成了3份，
云亮他们不善于经营，都交给你大哥在打理。你那一份，你大哥也在帮你打理。如今你回来，理应给你啊。放心，嫂嫂不是那种心胸狭隘不知足的人，该你的就是你的，我也绝不贪墨。再说了，我就2个儿子，他们自己也在挣银子，哪用得完？柳氏暗诽，哪有嫌弃自己银子多的？他大嫂真傻。小四，大舅娘，听小四说几句如何？你说。大舅忘了是怎么样找到我们家的啦？嗨，瞧我居然把这事忘得一干二净。你们在打什么哑谜？赶快说来听听。柳云成笑着将自己从陈世子那里听来的消息，然后想找乔小四合作的事情说了一遍。你说你现在的记性越来越不好了，哎，怎么就没带点来让我们尝尝？大舅娘没看到马车里的东西啊？里面的东西不都是你们的吗？我已经让人搬到你们院子里去了。大舅娘你好搞笑哦，那些东西本来就是带给你们的。薛氏有些不好意思，这乌龙闹的。我还以为你们不喜欢吃那些东西，所以没有做，原来大嫂并不知情啊。我这就去看看，今晚说什么也得尝尝味道。对了，你不是要跟小四谈合作吗？你们谈，我就去准备晚饭。说完，一阵风一样的就走了。乔小四跟柳云成商量起卖干鸡鸭、咸鸭蛋之类的事情。小四，我也有个想法。大舅，你说。你既然要开卤肉铺子和鱼火锅，我觉得在京城开最合适不过了。京城的富人多，人流量也很广，你有这2样新奇的吃食，那肯定是会赚得盆满钵满。要不你们就留在京城，别回去了吧？不，我还是喜欢回乔家村，那里才是我的家。不瞒大舅，我又买了一座山，正打算筹备种药材呢。要不，姐，你们留在京城。不，京城虽然繁华，我可不愿意待。你瞧瞧，这里的女孩子多不讲理，就我这粗枝大叶的，万一惹到她们，什么时候连小命没了都不知道。为了我的小命着想，我还是回乡下老家种地吧，这样安全。你们别看我也不在这儿，我要跟娘和妹妹们在一起。人家是想都想不来，你们却是有机会也不愿意留，真搞不懂。乡下就有那么好？你们在老乔家受的日子还没受够啊？我们早已经跟老乔家没关系了，而且老乔家现在可不敢来招惹我们，他们自己都夹着尾巴做人呢。要不夏夏你还是留下吧，女孩子家的，在京城舅舅给你找一门好的亲事，以后一辈子吃穿不愁。舅舅，你就放过我吧，我可不打算在京城找人家，一个人几个媳妇，整天斗来斗去的，我可斗不来。我还是想多挣些银子，然后自己养一个小白脸，让他事事都得听我的。很想说，夏夏，你是不是对小白脸有什么误解呀？这到底是什么人？给他们灌输的都是什么想法呀？乔小四不知道，绝对不是我。今天是乔小四和小郡主比武的日子，我还以为你害怕不敢来了。怎么会呢？这可是有50万两银子的赌注呢。我这人别的不爱好，就是喜欢银子。你就这么笃定你会赢？要是输了，可是要给我当1年的丫鬟，到时候谁来说情都没用。小郡主，是现在就比，还是再休息会儿？我倒是无所谓，看你。你要是太紧张，我就再等你一会儿。既然这样，那就开始吧。不过开始前，我还是要再声明一下，拳脚无眼，到时候伤了小郡主，可不能找我麻烦。毕竟我是乡下来的，没有权势。哪来那么多的废话？我索敏虽然嚣张，还是一个遵守承诺的人。好，废话不多说，开始吧。葛老爷子和索王爷也在，还请来了皇上当裁判。当然，要比武的2个人是并不知情的。比试不但要比拳脚，还要比耐性。很显然，小郡主耐性并不好。我认输，不打了。其实你还可以再坚持一会儿。再坚持还是输，我又何必？小四笑笑没说什么，拿眼睛去偷瞄索王爷，就怕这位宠女狂魔反悔。那这是银票，1两都不少。
这么多银子，我看你要怎么拿回去。你看看，好多人的眼睛都亮了，巴不得分一张呢。小郡主是不是忘了，像我这么厉害的人，谁敢来抢？哼，你是住在你大舅家吧？难道你想反悔？你的意思是不希望我来找你？你来找我干啥？咱们可是说好了，以后都不得以此来要挟我们。我这人说话算话，从不会反悔。说完，头也不回地拉着索王爷离开了。他找自己干什么？既然不是反悔，难道还想再比一场？小四，是不是他威胁你了？真不要脸，打不过还要威胁。不是的，你们误会了，他是想到家里找我玩。走了，有什么还是回去再说吧。人群中，乔老三看到柳氏的侧面，不禁微眯眼睛，这人好面熟。你回去后，就将自己泡在水里，洗了个舒服的热水澡。伺候他洗澡的就是挑起这场比试的罪魁祸首，一不留神就将一桶滚烫的热水全倒到浴桶里了。郡主饶命，郡主饶命！郡主还要洗吗？要不要奴婢重新准备热水？小郡主哪还有心情再洗，匆匆穿好衣服就出去了。还愣着干什么？赶紧收拾好出来伺候。等他收拾好出来的时候，早已不见了郡主的身影。其他丫鬟告诉他，郡主找王爷去了，这让他更加害怕。郡主肯定是去找王爷告状了。明明接下来要怎么做？怎么做？比试的时候说好了的，不能言而无信。广妃呀，咱们的明明可厉害了，简直让人刮目相看呐！明明不甘心，想要去找别人麻烦。谁说的？我索小郡主是那种输不起的人吗？索世子不屑地说：“那你还想干什么？我都看见你在人家耳边威胁人家了。”我就是想找他玩而已。索王爷他们都恍然，原来想跟人家玩，搞得好像是要找人家麻烦一样。我猜测他只是想让你紧张一下，不会对你怎么样的。他这人虽然不讨喜，但有一点就是说话算数。放心，兵来将挡，水来土掩，不能害怕他，我们就不出门了。你说我还是可以出门玩？那当然，光天化日之下，他难道还会做什么不成？这是京城，天子脚下，他们还没那么大胆。小四啊，来我书房一趟，我有一些生意上的话要说。那我也回去了。小四，我明天来找你，咱们还去逛街。好。跟随柳云城到了他的书房，里面还坐着一个人。乔小四挑眉看向柳云城：“怎么，前几天我们还见过，你就忘记了？小小年纪忘性太大可不好，小师妹。”小师妹，这人是皇上！妈呀，这尊大神怎么下到凡间了？不是说见到皇上是要下跪的？乔小四不情不愿地想要跪下，心里还在腹诽：“哈哈哈哈，这是在外面，不用下跪。”谢皇上。你对朕很不满啊？乔小四有些蒙圈，难道自己的表情让他误会了？皇上肯定是误会了，初次见面，我哪敢对你有什么不满？哦，不对，是民女不敢有什么不满。你的意思是现在没有，以后就会有了？皇上觉得这小师妹有些好玩，忍不住想要逗弄她一下。皇上，我只是这么大一点的小农女，没有那么多机会见到你。我就是内力看不见的尘埃，小的感受不到存在。哈哈哈哈，不用妄自菲薄，你这小师妹朕认下了。以后谁要是敢欺负你，你也不用害怕，有朕给你撑腰呢。当然，犯法的事情你还是不要做，那个朕是不会包庇的。乔小四忍不住又想翻白眼，合着就是让他听听就好，不要当真呗。乔小四猜测着皇上见他的企图，不由得想到今天刚到手的银票，在现代那些中了奖的不都是要交税吗？我最多交20万两，再多就没有了。这可是我冒着生命危险赢来的，你总得给我留点吧。皇上和柳云城都是一愣，啥意思啊？
皇上，你不能这样！要不是我技高一筹，就去得给人家当丫鬟了。虽然只有1年，可是这1年就得有365天，万一我一个不察就嗝屁了，那岂不是太不划算了？所以您老就发好心，20万已经很不错了。像我这样主动消失的好公民去哪儿找？你应该夸奖我才是，不应该还不知足。不过后面的他没敢说出来，怕皇上治他个大不敬之罪。行了，起来吧，我不是来要银子的，我就是路过来看看。我信你才有鬼！师父说你这个小老头坏得很。算了，还是25万两吧，咱们1人1半。皇上扭头看向吕云城，这是有多大的误会？皇上您别误会，我这25万两就当是扶贫啊，对，就是扶贫。年年都有一些受到天灾人祸的地方，我作为天圣国的子民，理应尽我最大的努力，伸出援助之手。皇上您别误会，我这25万两就当是扶贫啊，对，就是扶贫。年年都有一些受到天灾人祸的地方，我作为天圣国的子民，理应尽我最大的努力，伸出援助之手。说完还偷瞄皇上，他想出来的这个理由应该可以了吧？好，朕就代替那些需要帮助的百姓谢谢你，难得你小小年纪还为他们着想，这种精神值得夸奖。起身掏出银票数了数，很不情愿地递了出去。他很想说，皇上，其实我也是穷人，也需要被救助。乔姑娘大意。不就是一点银票吗？给就给了，以后再挣回来就是了。过2天宫里有宴会，叫上你娘几个一起来。不，那种大场面，其实我们这种没见过世面的乡下泥腿子能参加的，还是不要了，我害怕惹到一些不该惹的人。皇上只丢下一句，朕希望那天能看到你们，就走了。大舅舅，皇上是什么意思啊？怎么非得要我们去参加宫宴？我这好不容易得到的银子都给了1半出去，他还不甘心，难道还惦记着我手里的这1半？还皇上呢，格局这么小，真贪心。别瞎说，小心隔墙有耳。其实啊，皇上今天真的就是路过，进来看看而已，没有想要你银子的意思。那你？真的如此。我说大舅舅，你怎么就不提醒我一下？害得我以为他是来要银子的，居然给了1半出去。哎呦喂，我的肉啊，我的心呐，怎么那么痛啊！完了，这给出去的也要不回来了。哎呀，我怎么那么笨呢？怎么就没察觉到他的意图？哎呦，真是蠢死了！给了就给了吧，你放心，你给出这些银子不会打水漂的。大舅舅，你这是什么意思啊？难道皇上还会给我1官半职不成？想什么呢？咱们这朝代可没有女子当官的先例。我的意思呢，他会从其他地方找补你。其他地方找补我？难道是打赏我一些金银珠宝？哎，我这25万两呢，有什么不能自己买？这自己花钱买东西，还得给别人道谢，不划算呀！哎，行了，别可惜了。你如果实在想不开，舅舅这里补偿你如何？我才不要呢！你别管我，我就是可惜一下，给了这么多银子出去，还不让人家可惜了。好了，快回去准备吧，过几天去参加宫宴。舅舅，我有点害怕，怎么办？要不还是不过去了吧？皇上都邀请过2回了，你难道敢拒绝？2回？什么时候还有1回？我咋不知道？不说这个了，这宫宴还是要去的，不为别的，就以你是阁老爷子徒弟之身份，这个资格。这宫宴上请来的都是高官贵人，万一我一不小心得罪了人怎么办？这不是送上门去让人家羞辱吗？还有我娘他们
他们会害怕的。你也回去吧，明天我让你大舅娘给你讲讲宫里的规矩。啊，对了，还是让你小舅娘讲吧，她去的次数比较多。乔小四点点头，一回去就跟乔夏他们说起了别的事情，将银子的事都抛到脑后。小乔果然说话算话，一大早就来了，连晚饭都没吃。又是一大群原班人马外出炸街，走出去好远，乔小四发现有人跟踪他们，一扭头正对上一个还没有来得及躲藏的身影。你一直跟着我们干什么？是想跟我们一起逛街？可以吗？我们又不认识你，你为什么要跟我们一起逛街？难道就不怕我们是人贩子？现在谁不知道你们身份？怎么可能是人贩子呢？对啊，我们现在的身份都暴露了，好多人都认得我们。你难道不嫌弃我们是乡下来的，一身的泥巴味儿？不嫌弃，不嫌弃。既然这样，那就跟我们一起吧。伸手拉过一旁的梁小巧，悄声地问道：这姑娘是谁？你知不知道？她跟着我们想要干嘛？她叫秦素娥，是工部尚书的小女儿。至于她跟着我们干啥，我还真不知道。我告诉你啊，他们家有5个哥哥呢，最宠爱她了。我怎么看她唯唯诺诺，就像是经常受人欺负的样子。不会吧？他在他们家真的很受宠，难道这都是表面，做给别人看的？实际上他经常受虐待？不是的，我没有受人虐待，家里人真的很宠我的。那你跟着我们干嘛呀？还这副小心翼翼的模样，不知道的人还以为我们欺负你呢。我很欣赏你们的性格。我家虽然有5个哥哥，他们都是读书人，太斯文了，不管做什么都放不下面子。他们也知道自己的短处，可就是改不了，都希望我能找一个比较厉害的人，要不然老被人挤兑，也不知道怎么还回去。你爹不是工部尚书吗？对了，这工部尚书是干啥的？是不是大官啊？的确是一个大官，专门管先修水利和其他方面的，具体我也不是很清楚。有没有丞相的？别问那么多，小心被人乱做文章。姑娘，我们可不可以单独说说话？有话你就说吧，看你这样子，是不是跟我二哥有关？秦素娥脸红的滴血，嗫嚅了好一会儿都没有丢出一句完整的话来。小姑娘，是这样的，我们家公子小姐都是特别文雅的那种人，说白了就是不善言辞，人家拿话刺他们也找不到话来回怼，常常被人家挤兑得面红耳赤。他们觉得都是自家遗传基因不好，便想找一个特别能说会道又很厉害的姑爷。前天见到你哥哥把京城有名的小魔女都对得跳脚，所以他们便想结亲。小丫鬟点点头，这下把乔小四整不会了。这天底下嘴巴厉害的人多了去了，你们怎么会看上我二哥的？这不是亲眼见证了你家二哥的厉害吗？再加上你们一家子都很厉害，所以我家夫人说了，要是你家二哥不愿意娶，上门也可以，我家几位公子都没意见。不是，这什么脑回路，把他给整不会了。秦姑娘是吧？我是个乡下人，不懂得拐弯抹角，也就直说了，万一哪一句不对，你可得海涵。你说就是吧，就是你不是我二哥的菜。乔姑娘，我们不卖菜。不是，你们误会了，我的意思是说，我二哥这人比较特别，喜欢那种小辣椒，就是胆子大的，敢说敢做的人。你就不能问问你二哥，万一他愿意呢？不用问，我们每天在一个屋檐下生活，他是什么样的人，我难道还不知道？要不你们再看看其他人吧，天下比我二哥会对人的可多了。再不急，你们也可以找几个厉害的嫂子，也是一样的效果。可我觉得你们一家人都很厉害。我这里还有一个大哥，不过他人不在这里。那他在哪儿？是不是跟你二哥一样厉害？
他可比我二哥厉害多了。以前在家的时候，嘴巴就特能说，尤其是他长得牛高马大，一身的腱子肉，冷着一张脸的时候，特别让人害怕。我就担心你不敢嫁给他。乔春生，你可真是我的亲妹妹，我谢谢你的夸奖了。要不这样吧，结亲这件事情，咱们先不谈。这几天你要是有空，就跟我们一起出来逛街吧。乔姑娘，你们喜欢什么，我可以买来送给你们。哦，不，我不是这个意思。我们有银子，看中什么自己会买，你不用送我们。我就是想要你跟我们一起接触接触，到时候你不要嫌弃我们粗鲁才好。不会，我不会嫌弃的。要是嫌弃，我就不会来找你们想要接亲了。其实我还是想嫁到你们家。乔小四感觉她真的是被征服了，这姑娘怎么就非要嫁到他们家来呢？我说你们有完没完？都说了这么半天，还没有说完吗？不是要逛街吗？怎么还不走？我说小郡主，你不会是在跟我们说话吧？这里除了你们还有别人吗？不是，我说昨天我们才比过武，你这不是来找麻烦的吧？你也太小看本郡主了，我是那么小气的人吗？不就是比武，输了就输了呗，区区50万两银子，我还不放在眼里。那你这是什么意思啊？我说你那是什么眼神？我索敏做事光明磊落，虽然有些嚣张跋扈，不讲道理，但从来不在背后阴人。哦，那你能说说你来找我们有什么目的吗？什么目的？你非要让我说清楚啊？我就是想跟你们一起玩，不行吗？我们又不是朋友，干嘛要一起玩？我带你们去一个地方，可好玩了。你以为我们是傻子？信你才有鬼。索敏不想理他，看向乔小四。走啊，你愣着干啥？我看你有脸色不好，是不是哪里不舒服啊？不会那个来了吧？谁来了？说着还很配合的四处张望。有15岁了吧？啥意思啊？我有这么显老吗？我才刚满13岁，还不到1个月呢。你是从哪里看出来我有15岁的？我哪儿看你都不像才13岁，我没说你18岁都不错了，还急个什么劲儿？瞧瞧你，又黑又瘦，一副严重的营养不良的样子，是不是家里没银钱吃饭？昨儿可不是才输给你50万两吗？拿回去买些好吃的，好好的将身体养一养，要不然以后会嫁不出去的，即便嫁出去了，都没有办法生养。我说你就不能别提银子这茬儿，再提我跟你急。啥意思？你的银子不会被你娘没收了吧？哎呀，没事，你要是没有，我再给你，我家有的是银子。不是说有好地方吗？还不走？这里耍杂耍的人多，看杂耍的人也多，整条街都围满了各式各样的人。直到人家开始收摊了，他们才恋恋不舍地离开。吃糖葫芦不？我请客。不吃，那东西上次吃的我牙酸了好几天，我再也不吃了。走，我带你们去那边，有一个卖煎饼的，他的煎饼可好吃了。一群人呼啦啦地跑到卖煎饼的地方。哎，我的银子呢？怎么没有了？呀，我的也没了。我也没了。卖煎饼的大叔手一顿，有些犹豫。大叔，你继续摊吧，我的银子没掉。啊，你们刚才去看杂耍，那里鱼龙混杂，小偷很多，应该是被人给偷了。绝对是这样，那些该死的小偷真可恨。你们丢的银子多不多？要不咱们去报官吧？也不是很多，就5两。我身上有10两呢，昨晚上问我娘要的。春信，你快摸摸，你身上的银子掉了没有？小姐，咱们的没掉，都在这儿呢。啊，没掉就好。走，咱们去满月楼吃好的，我请客。不去，这不有煎饼吗？吃完就各回各家吧。今天是没心情逛了。那行，要不明天我去找你们玩吧。你还是别来找我们了，跟你在一起准没好事儿。要不是你带我们来看杂耍，我们的银子也不会丢。合着你是将丢银子的事怪到我身上来了。要不这样，春信一人给他们10两银子，就当成是补偿。我才不要呢，
我就是心情不好，说说而已，并不是想要你赔我银子。分道扬镳各自回去后，柳氏告诉乔小四说于子涛今天来找过他。谁是于子涛？刚一说名字，我也没想起来，还是见到人我才想起来的。他来过咱家，还吃了饭的。我记得，就是那个被你救过的贵公子，他说他的命很值钱的那个小胖子。他现在已经不胖了，反而还瘦了很多。我先去睡会儿，一会儿吃饭别叫我。你们在外面吃了什么？晚饭都不吃了吗？我要吃，我肚子还饿着呢。那夏夏她是怎么了？怎么蔫儿哒哒的？是不是不舒服啊？娘，夏夏姐的银子被小偷偷了，她这会儿心情不好呢。被偷了多少？5两银子。才5两？怎么就心疼成这个样子？我还以为全被偷了呢。索敏来找他们玩，听说他们也要去宫宴，高兴坏了，拍着胸脯保证，只要跟着他，没人敢欺负他们。我们才不跟着你呢，跟着你肯定不少挨别人的白眼。我告诉你们，皇上寿辰，龙威将军也会回来。他真的要回来？到时候你们可不可以帮我引荐一下？我很崇拜他的。讲起自己的偶像，索敏的话就更多了，滔滔不绝，大有抢人家讲述人饭碗的架势。索敏在这里待了1天，快天黑才离开。快就到了皇上生辰这一天，皇宫的宴会场很大，用现代的体育馆来比喻也不为过。那些人好像很怕你，你是不是对他们做了什么？我跟他们说不到一块儿。什么说不到一块儿？分明就是人家不愿意跟你玩。不是他们不跟我玩，是我不跟他们玩。你们不知道，这些人一点也不好玩，凑到一起就说一期乱七八糟的，我都不爱听，就不想跟他们在一起玩了。乔夏很喜欢跟索敏斗嘴，觉得很好玩。小四、春秋、夏夏，你怎么瘦了这么多？好像是变了一个人似的。能不瘦吗？每天都要读书，还吃不饱饭，老受罪了。你不是说你家很有钱吗？怎么会吃不饱饭呢？别提了，说起这个就来气。我们家的厨子太笨了，我想吃在你家吃过的几道菜，他们怎么也做不出来，害得我越是吃不到，就越是对其他菜没胃口，这不就饿成现在这个样子了。我告诉你们啊，我还跟我大哥说好，等他到你家去拉木炭的时候，就跟着一起去，前提就是好好上学。好呀好呀，到时候我送你一只好看的小乌龟，可好玩了。乔老三今天也早早的来了，带着方氏和他的2个女儿。最奇怪的是，乔老四居然也在，还跟方氏有说有笑，看上去2人的关系不像是叔嫂。咦，柳姑娘，你小叔也来了吗？我去，这是对他小舅真上心了。俗话说，得不到的永远在骚动，果真不假，乔方氏就能证明。抱歉，我姓乔不姓柳，柳云亮也不是我小叔，是我小舅。不好意思啊，是我搞混了。猛地听到柳云亮3个字，乔老三打了个激灵，赶紧将目光看过来，下意识的就喊道：云娘。乔老三这会儿早就忘了这是哪里，他心里想的是柳氏怎么会在这里。我说你谁呀？大庭广众的想公然耍流氓不成？夏夏，我是你爹呀。我说你收敛点儿啊，占便宜也不是这样占的。我爹早已作古多年，坟头上的草都长了3尺高，割了一茬又一茬，这青天白日的你就出来冒充，会吓坏人的。说什么傻话呢？我就是你爹，我没有死。居然你没有死，不回家找我们，在外面瞎晃什么？哦，我忘了，你为了攀高枝，抛妻弃子，找不到回家的路了。春秋，你怎么说话呢？我是你爹。刚才夏夏不是说了吗？我爹早就作古多年，你要是非要这么说，我们也就给你个机会。要不你去我爹坟里躺一躺，看合适不？那可是专门量身打造的，要是不合适，就证明你不是。乔老三，乔振海，你自己做了什么不知道？是不是想让我一一给你抖露出来？你要是觉得无所谓，我倒是没什么，大不了就是费点口水的事情。你好，乔老三，乔振海，
林建德大人，我的前渣爹，我是你以前的四女儿乔东，友情提示一下，现在已经不是了，因为我娘早就跟你和离了。这一点乔家村的父老乡亲都可以作证，四方镇的县太爷亲自盖的章，没有半点作假哦。还有一点，我们兄妹几人都判给了我娘，跟你也没有关系，在乔家村人的见证下已经断了亲，以后见到请你要记得不要乱认亲戚。老四眼看已经瞒不住，只得在乔老三吓人的目光下点头，证明他们说的都是真的。原来你们是他的孩子。大婶儿，你的记忆性好像不好，刚才已经说了，以前是，现在已经没有关系了，是陌生人。不用撇得那么干净，以前我可没少给你们银子用，见了面也不叫声二娘，果真是乡下来的，真没礼貌。方莹一脸的不屑，养不熟的白眼狼。你爸爸抢过去的也是乡下人，你们生下来的孩子也有一半乡下人的血统，所以你们也高贵不到哪里去。还有，你们的银子我们娘儿几个是一文都没有用到，要是不信可以问这位，他比谁都清楚我们在老乔家过的是什么日子。你们就是不想承认，要是没用，你们哪来的银子到京城来，居然还混进了皇宫，就等着被当成刺客抓吧。你就少往自己脸上贴金了，谁不知道那天我家小四跟郡主比武，赢了50万两银子，咱们家不缺钱，那是进京后的事情，我说的是前几年。唰的一下，不知道从哪里掏出2个硕大的金元宝。你看我像是用你银子的人。见方氏不说话，刘氏得意道：这下心服口服了吧？老乔家那倒霉地方真的不能待，害得我们全家都差点丧命。自从搬出来后，我们的日子就好过了。你娘还骂我们是丧门星，我看她才是。还有，他们都骂过我家小四是搅屎棒，不管他怎么搅，只要能将日子搅好就行。还有一件事要告诉你，我已经找到我的家人，最爱揍你的柳云亮就是我弟弟，他这是在给我报仇呢。你们早就知道了，对不对？对呀，早就知道你在外面攀上高枝不要我们了，为此你娘还将我的小五摔死了，将我的春秋脑袋打坏了，也将我的小四脑袋开了瓢，差点逼死我的夏夏。对了，还有，本来该你大侄子去服兵役的，他们软硬兼施，拿我们来威胁春生，让刚满15岁的春生顶替他去服了兵役。不过我的春生还活着，我被你们逼疯了10来年，现在也全好了。三哥，你别老看我，这些你不都知道吗？你说什么？没有，我没说什么。要不我现在将他还给你？就他这样的，我还能看得上？给我端洗脚水我都不要。姐姐，我知道是我不对，没想到会把你们害成这样。刚才不是说了吗？别乱认亲戚。再说，我们柳家就只有我一个女儿，哪来的冒牌货？哼，我高看你一眼，叫你一声姐姐，不领情就算了，就你这样的，我还不屑呢。我这样的怎么了？我这样的很差劲吗？我能种出粮食饿不死，你能吗？我能上山打野猪，你敢吗？我有几个乖巧孝顺的好孩子，你有吗？我敢休掉不要脸的渣男，你敢吗？哼，虽然在村长和族老的劝说下改成和离了，但还是我提出来的。我还有对我好的哥哥嫂子、弟弟弟妹，你有吗？你啥都没有，拿什么看不起我？对了，你有一个没人要的渣男。就连乔小四都被柳氏的好口才惊艳到了，他娘啥时候这么能说会道的，简直让他们刮目相看。南鹏飞跟柳云亮一起过来。云娘，你也来了，我娘还失望看不到你呢。我一会儿就去找他玩。柳氏，你跟他是怎么回事？很熟吗？对呀，很熟，不过这跟你有关吗？你别忘了，我是你男人。以后要在男人前面加一个钱字，这才是正确的。
我说林建德，你这把老骨头是不是在发痒啊？要不要我给你治治啊？方氏在柳云亮出现的时候，眼睛就粘上去了。方月如，你个不要脸的骚货，你自己没有男人吗？干嘛盯着我男人看？再看将你眼珠子挖了！大家正在看好戏的时候，听到太监高亢的声音：皇上驾到！朕现在宣布，宴会正式开始。今日是朕的寿辰，朕有一件好消息要跟大家分享，是一件值得夸赞的好事。大家有所不知啊，朕这小师妹可不输一般的男儿。前几天她跟小郡主比武的事情大家都还记得吧？她将赢来的银子拿了一半作为每年救灾的资金，让那些受灾的百姓有一口饭吃。在这里，朕要替天下的百姓感谢她，真不愧是咱们天生国的好子民啊！乔小四见到众人千奇百怪的目光，心都还在一抽一抽的疼。他可是为了自己愚蠢的冲动买了一回大单。小师妹，你有什么想要说的，给大家讲讲吧。大家好，我是四方镇乔家村一名被渣爹抛弃，又差点被黑心爷奶打死的可怜小农女。在好心相邻的帮助下，跟吃人不吐骨头的老乔家脱离了关系。承蒙老天爷开眼，又沾了一点皇上的龙气，我们家九死一生，不负众望的活了下来。大家，这都什么乱七八糟的？为了回馈社会，于是我就忍痛割爱，将银子拿出来了。大家要是还想关注我们，记得多买满月楼的腌鸡鸭鱼鹅蛋。这些新奇的吃食都是我为同样喜爱美食的同道中人准备的，保证物美价廉，超划算。鉴于乔东一家人的付出，朕决定了，将四方镇的断魂山脉和断崖岭都赏赐给他们。以后上山砍树就不用交银子了，别人也不敢去砍树，毕竟都是你家的，你有权利不让任何人砍。那就多谢皇上师兄啦！老爷子，你可真是给我收了一个好师妹呀！我就说过，你一定会喜欢上这个师妹的，看来果真如此。报，龙威将军前来给皇上贺寿。人呢？怎么还没到？奴才刚一得知就跑来给皇上禀报了，他们还在后面，应该快到了。就在众人感觉到脖子酸胀时，一抹高大的身影出现在大家眼前，一撩衣袖就要跪下，被皇上紧紧地抓住。康儿，快请起，这一路快马加鞭，一定累坏了吧？要不要先回府休息休息？不急在这一时。我操！是不是楚伯康那小子吗？什么时候成了龙威将军？还有他后面那个人怎么那么面熟，好像有些像是他大哥乔春生。他俩不是不在一个军营吗？什么时候搞到一块儿去了？小四，你在看啥呢？楚大哥，那个他是不是？楚伯康见他眉眼弯弯，点点头。乔小四哇一下就跳到后面乔春生怀里去了。娘，这是乔春生，我大哥。听到乔小四的话，乔春生下意识地看向皇上，就怕他发怒。皇上诧异地挥挥手，示意他随意。娘，哎呀，我又梦到了我的春生啊！虽然是在梦里，怎么感觉跟真的一样啊？乔姑娘，皇上有话要说。康儿，你跟小四是怎么认识的？我在调查一件事的时候，到了断魂山脉，我当时受了一些伤，还是乔姑娘帮我医治的。在养伤期间，知道了土豆这种农作物，便跟她要了一些种子。如今土豆已经实验出来，事实证明呢，这是一种可以果腹的高产农作物，适合于大量推广。这次回来，一是给皇上贺寿，二也是为着土豆而来。你的意思是，你给朕带回来的土豆是从乔姑娘那里得来的？正是。那乔姑娘，你说说，这土豆你又是从哪里得来的？这土豆是我在山上发现的，经过我们一家人的亲自实验，确定它的产量高，周期短，
而且很有饱腹感。想到如果大家都种这个，就不会有人饿肚子了。但是我人微言轻，楚大哥就说将这件事情交给他，到时候他不会占我的功劳。你肯定是在骗人，你小小年纪又是个女孩子，如何能有这么大的发现？是不是你爷奶他们发现的？你抢占了他们的功劳，趁现在皇上还没有追究，你赶紧实话实说，别到时候谁也保不了你。敢问林建德林大人，你们老乔家人谁有本事敢往断崖岭内围跑？你说说谁敢？你敢不敢？不说其他，你要敢在断崖岭发现土豆的地方待1天1夜，我就将这土豆的功劳让给你。你这丫头从小就满口谎言，你的话又怎么能当真？林大人，你离开的时候，我妹妹还不到2岁，话都不会说，你是怎么断定满口谎言的？你四叔说的。我去，我什么时候说的？我怎么不记得？这话不是你说的吗？你怎么就给忘了？是不是生了一场大病，把很多事情都忘了？乔老四也有自己的考量，根本就不配合乔老三。三哥，我没有生过病呀，更没有说过小四谎话连篇。我一直在镇上读书，很少见到他的，对他也不了解。可以作证，证明这土豆就是乔小四发现的。我不但可以给他作证，我要跟他一起去挖了土豆。林大人要不要跟我们一起进去看一看？我只是觉得他这么小，怎么敢进断崖岭？不相信罢了。要知道断崖岭可是有老虎、熊瞎子、狼这些猛兽的，很多大人进去都不能活着出来，何况她一个小女孩呢？孬种，你不能办到的事情，别人也办不到吗？我在12岁的时候也进去过，同样安全无恙的出来了。乔春生，再怎么说我也是你爹，当着皇上的面，你居然敢如此大不敬，就不怕皇上治你不孝之罪？你以为皇上是不分青红皂白的昏君？今天就让我来告诉你，为啥你这曾经小女儿敢进深山？乔家村都知道，她小小年纪为了一口吃的，跟在老猎户后面跑。老猎户可怜她，教了一些保命的本事，让她寻些吃回去，养活娘几个。后来被我收为徒弟，往山上跑得更勤了。当初打下来2头熊，就是他一个人的功劳，为此还受了很重的伤，在家里养了很久。皇上也吃过一只熊掌，你问问他，那是不是面粉做的？还有鹏飞、陈老，你们几个说说，你们吃的牛肉和牛肉干是假的吗？这些可都是我小徒弟带人上山抓的。是真的。野牛的时候我们也在，一起去了很多人，我被吓得趴在树上，还是乔夏用绳子将我绑在上面，说是怕我吓得掉下来。你们不知道，我回到家里腿都软了好几天呢。你这算什么？我们刚净身出户的时候，饿得都快啃土了。要不是村里一些好心人给口吃的，我们全都饿死了。为了活下去，我们一家人都去了断崖岭，遇到了野猪群。经过一番血战，我们虽然受了伤，但是都活了下来，还打了4头大野猪，将野猪全部都卖了，还不够还账的。后来做好准备，又去了一次。因为有了经验，我们可是猎到了几10头呢。我可是没有说大话，不信你们问楚大哥。当时我的伤刚恢复，准备离开，身上没有带银钱，便跟着他们一起去猎野猪。结果那些野猪还是便宜了我，都被我拉回去犒劳我的兄弟了，到现在还没有给银子呢。龙卫将军，你这包庇的也太明显了吧？你们离得那么远，等将野猪拉回去都变成骨头架子了，根本就不可能啊！真少见多怪。皇上，我不是给了你个治病的方子吗？当初我就是用那种方法将野猪给运回去的，路上一点没坏，拉回去的时候跟新鲜的一样。见乔老三还想说，方奎瞪了他一眼。行啊，今天是皇上的寿辰，不是让你话多的时候。宴会落下帷幕时，刚到宫门口，还没有上马车，就见到立在一旁的乔老三。林大人，找我们有事？我有话跟你娘说。我没话跟你说，也不想跟你说。芸娘，我真有话跟你说。可我不想跟你说，看见你就恶心。乔振海，以前我还敬你是条汉子，自从你干出抛妻弃子的时候，
你在我眼里连一条蚯蚓也不是，滚！别再来打扰他们，小心我拳头不认人。乔春生，你个不孝子，老子是你爹，现在不是了。呸，真不要脸！自以为自己很聪明，失算了吧？林建德，回去好好洗干净，伸着脖子等着老子来给你按摩。看着离开的人影，乔老三牙都快要咬断了。柳氏，好样的，你们给我等着，我倒是要瞧瞧，除了我乔振海，谁还敢娶你？柳宅，我们今天是不是太过分了？将乔老三他们家的恶行暴露的一根布条都不剩，怎么感觉解气的同时又有点不地道？有什么不地道？他们家做出来的还不允许别人说了？嘿，现在全天下的人都知道老乔家人不是个好东西，尤其是乔老三，看他以后还怎么混。要不你们就住在京城吧，那乔家村不回去也罢。对，回去干嘛？回去看到那一家子还恶心。妹妹，你们真是受苦了，都怪我们没有早点找到你们。这些都已经过去了，我们现在过得很好，村里人大多数都很照顾我们的，你们也别自责了。凡事上天都有定数，也不是人为能改变来的。小四，你们为什么当着那么多人的面将这些事情都摆到明面上来？不会只是率性而为，应该有什么打算吗？我们找到了土豆和红薯2样高产农作物，皇上肯定是要嘉奖我的。虽然我娘跟乔老三已经和离，以他们家不要脸的情形来看，肯定不可能放弃得到好处。再加上乔老三在京城不大不小也是一个官儿，他还有一个随时都能替他铺路的老丈人，我担心属于我们的好处被他们得去，才想到这样一个法子。今天你们也听到了吧，他居然恬不知耻地说这土豆是乔老头他们发现的，其目的好明显。以前我还觉得他是个负责任的好父亲，没想到嘴脸这么难看。以前他只不过没有机会翻身，等有了机会，连妻儿都能舍下，还算什么好父亲？那是连畜生也不如。妹妹怎么想的？我看林建德不像是会善罢甘休的人。对，他那人只要能让他升官发财，没有什么事情干不出来的。当初我第一眼见到他的时候就特别的讨厌他，总想揍他，没想到是有原因的。哼，你还说呢，我还没问你那个方式是什么意思啊？看你的眼神都想把你给吃了。别提那个荡妇，一提我就浑身起鸡皮疙瘩。当着孩子们的面瞎说什么呢？你们别怕，下次我要是再见到那鳖孙子，我见一次揍一次，保证他见到我们就得绕道走。收起你那军营里的糙汉子样，春生咋不像你？那是春生还没有娶媳妇儿，要是娶了媳妇儿也跟我一样糙，外甥像舅舅也很正常啊。好了，大家都累了，先回去休息，明天再说吧。皇宫御书房，康儿，你老实告诉我，你跟乔小四是怎么认识的？果然什么事情都瞒不过黄舅舅，这件事情说起来有点匪夷所思。好，你快说说，怎么个匪夷所思法？黄舅舅可还记得你曾经对我说过，有一次你进到一个很奇怪的地方，里面空空如也，什么都没有。皇上点点头。我也进到过一个这样的地方，但是里面有东西。哦，快说说里面都有什么？然后楚不康红着脸将他因为粮草的原因怎么将里面的东西挪用的事情说了一遍，其中一半真一半假，说的皇上一愣一愣的。哈哈哈哈哈哈！伯康啊，乔四说的没错，你就是那只偷他粮食的大耗子。当时我觉得他是在骗我，他气愤将那些老者的画像画了下来。你瞧，就是这个，画的有点奇怪。这上面的不是你曾曾外祖父吗？怎么可能？曾曾外祖父早已经不在世间了，怎么可能认识小四呢？里面还有些什么东西？有一大块地，还有一个池塘，一只小肥猪。小肥猪是小四的宠物，专门养在里面的，其余的都是一些放杂物的货架子。你能不能将我带进去看看？这个我还真做不到。
除了我跟他以外，谁都进不去。这土豆的事情真的是乔小四发现的？的确是他发现的，他还带着去发现土豆地方看过，那里面还生长着一些小的，没有吧？他是怎么知道这东西能吃的？黄舅舅，你可别小瞧他，这丫头机灵着呢。说着又说了好多乔小四做过的事，也趁机将他夸了一番。不康，我发现一件很重要的事情。什么事情？说起你师姑时，你满脸都是笑意。我师姑？谁？乔小四啊，她是朕小师妹，你得叫她师姑。她什么时候成你师妹了？她是葛老爷子的小徒弟，朕是葛老的大徒弟。你说我们是不是师兄妹啊？朕看你对小四很好啊，是不是把她当成自己的妹妹了？以后得懂点礼数，不能没大没小的。楚伯康就像是被噎着了一般，半天说不出话来。你这是什么表情？难道朕说错了？我没有将她当成妹妹。哦，你没有将她当成妹妹，那你将她当成什么了？难道你早就知道她是你师姑，所以对她好的？对了，她今年才12岁吧？皇上不动声色地套着楚伯康的话，已经13岁了，上个月刚满呢。你对人家小姑娘还蛮了解，不会有什么企图吧？黄舅舅，你就不要再打趣我了，这次回来我也想说这件事。可她现在才刚满13，你不会就想让朕给你们指婚吧？还有啊，你要是娶了她，就要做好后院里只有她一个人。朕看那丫头是个眼里容不得沙子的，也不会同意你有其他女人的，要不然你这后院就要不安宁了。我知道，我有她一个就够了，至于其他，我怕是没有精力去应付。那你有没有问过她的意思呀？黄舅舅，我的婚事不急，过2年再说吧。这次回来呢，我也顺便把先前的事情给说清楚。给你的方子和土豆这些都是小四给我的，他现在正在试种红薯，红薯比土豆还要高产，果腹，口感也是比较好。我们天生有这2样农作物，百姓再也不会饿肚子了。